自古人类与妖族相互受苦，战争而亡。500年前，西方诸国在佛门的带领下，向南疆的万妖国宣战，史称甲子荡妖。自此，妖族气运受损，渐渐衰微。大凤从此一飞冲天，繁荣昌盛。这是在哪儿？我昨天不是在酒吧跟警队同时抢？队长，喝！几日前，玉刀侍卫许平志护送一批税银到户部，途中15万两税银全数流失。已经不在了，穿越了。圣上勃然大怒，亲自下令，许平志5日后斩首，女眷送入教理司。许七安字宁燕，自幼便被二叔许平志抚养长大，靠许平志的关系，成为了长乐县县衙的捕快，一并京兆府大牢发配边陲。尼玛，开局就是地狱模式啊！西藤爸爸，你出来呀！竟然没有系统，这是什么狗屁剧情啊！越狱？不行，区就凭五福祥，越狱就是痴人说梦。靠宗族？不对，如果宗族有用的话，至少不会连累我这个侄儿。等等，根据大风律法，将功补过可免除死罪。也就是说，现在唯一的机会便是找回银子。吵什么吵？安静点儿！一炷香时间啊！劳烦大人。你怎么来了？还不是我爹让我来送你最后一程。都打点好了，安心上路吧。那你呢？我可是云麓书院的新晋举人，我有书院师长护着，不需要发配，管好你自己就行。真的是来送我最后一程的吗？难道他……对了，你有税银案的卷宗吗？你要这个干嘛？我想知道案发经过，死也要死得明白。就你屁事！去了边陲，你还是收敛脾气吧。保重。恐怕他已经被革除功名，还得入贱籍，子子孙孙不得科举，不得翻身。且许家女眷2日后送入教坊司，受尽凌辱。许新年是读书人，他还如何有脸在京城活下去？好好活下去。难道人想自尽？活下去，咱们还有一线生机。圣上命我等在许平志斩首前追回税银，只剩2天。许平志那边人际交往和财政状况等都摸了一遍，并没有什么疑点。哼，一介武夫，只一个劲儿的嚷嚷着冤枉，他连税银是怎么丢的都不知道。我用望气术看过他，他没有说谎。但税银丢失，许平志渎职，死罪难逃。舒服了。大人，
大人，司天监的弟子给您的信件，还有包子。啊，我的人说，沿途20里没有在河内观测的妖气，岸边也没有妖气。15万两白银能飞到哪里去？这都3天了，我们连对方的踪迹都没找到，找不回来税银，这锅谁来背？3日前，御刀尉许平志负责押送一批税银进京。辰时1刻，队伍行至广南街时，刚过桥，突然掀起一阵怪风，马匹受惊，冲入街边的河里，河起震耳欲聋的爆炸声传来，河水炸起6丈高，逐浪滔天。士卒跃入河中寻找白银，却只找回了1250两白银，其余的白银一而飞。恐是妖物作案。那我就毫无办法了呀。真的是妖物所为吗？不是妖物，那妖风怎么来？银子怎么就凭空消失？怎么会炸起数丈高的水？但是，妖物劫走税银的原因是什么？说到妖物，明明是人肉更好吃，没有银子做什么？肉。等会儿，我先吃完包子。银子在妖类眼里未必有活生生的人肉人，哪怕想要银子，偷窃或抢劫都比劫走税银稳妥。言之有理，不排除是受人指使。那谁会指使妖类窃取税银？理由是什么？也许幕后主使需要一笔巨款，但又不能肆无忌惮的敛财。但税银押运路线是随机决定的。而妖物却能提前在河中埋伏，押运队伍中极有可能有内应。去云麓书院找吴家圣人来问心。你是看不起我们司天监的望气术吗？我都说了，在场押运税银的士卒都是毫不知情的。武夫真是粗鄙。日落前我得甩开这破差事，进宫找长公主。我厨子的手艺当世一流。李大人，不如去请教魏公。你们文官有京察，我们打更人亦有，这便是魏公给我的考核。可现在朝野上下都在看着我们呢。我曾想过穿越回古代，抄诗耍酷，把酒言欢，还可以趁机撩妹。听说妖女个个千姿百媚，身段玲珑，不知道有没有猫娘狗娘？重新推理，妖物为什么要窃取税银？人肉不香吗？就算缺银子，也没必要盯着税银。税银有2个最明显的线索，一是妖风，除了武夫之外，各大修炼体系都拥有刮风的能力，因此武夫出身的二叔嫌疑就减轻了，但不排除他与别人合谋。2是爆炸，高段位的修行者战斗引发爆炸很正常，但在这个案件中不存在武力拼斗，因此爆炸的出现不合理，除非……不对，我跟京兆府犯了同样的错误。换个思路，假设这是一场精心策划的人为事件，也许破绽不在最显眼的2个线索里，而是在这些形形色色的痕迹上。来人呐！来人呐！快来人呐！吵吵嚷嚷的，嫌命长是吧？
告诉你们府尹，我有税银案的重要线索。我亲自去求魏公。李大人，把卷宗给我，我与你一起去。有我们大奉的大国手出马，你俩就不用被陛下问责了。但是，在魏公心里减分，可比被陛下问责要严重多了呀。府尹大人，据狱卒禀报，许平志侄儿许七安说有税银案的重要线索。什么？把人提过来！飞袍应该是府尹，4品官员。这位胸口绣银罗的大叔，塔庚人族似的。哎呦我去！这姑娘好颜值，不知道嫁人没？哦，自古豪杰爱高山，未闻骏马踏平川。这一马平川的身材，真是板上钉钉啊！见过大人。许七安，3日前下狱的时候，你可没说自己有重要线索，你可知隐瞒不报的后果？大人，刚刚许家二郎来找我，我问他要了卷宗，草民便从卷宗推理出了案件的真相。哼，凭卷宗就能推理出真相？你这个毛头小子，简直是在胡说八道！来人，把他拖下去，杖折200。且慢，你说说看。据城门守卫的口供，我二叔在卯时2刻进城，辰时1刻，队伍就抵达了案发地点广南街。哼，定是妖物藏于河中，伺机抢走税银是吧？不，妖风和爆炸都只是障眼法。税银案并不是妖物所为，而是人为。你怎么证明？我二叔押送税银15万两，敢问3位大人，15万两白银重几斤？有话你就说。是9375斤。你们这群人速算能力有点 low 啊！1两、2两、3两。哼，这能说明什么？从城门口到广南街，路程多少？30里。途中经过几个闹市？4个。驽马绞城入伙。驽马？时间对不上。广南街距离南城门有30里，以驽马的脚力，沿途要经过4个闹市，卯时2刻进城，不可能在辰时1刻抵达广南街。可当时目睹案件的百姓都说是辰时，不可能有假。没错，这是何解？因为押送根本不是银子。荒谬！马匹冲入河中，肉眼可见白花花的银子滚入水中，这能有假？眼见不一定为实，请给草民一次机会，为大人解惑，请大人借纸笔一用。可恶，毛鼻子可真麻烦啊！好了，大人，请按照草民的要求准备纸上之物。虽然不知道他要这些东西做什么，但这字儿写的是真的丑。我看看，还以为是什么啊，不过是粗鄙的武夫写的寻常东西罢了。给我看看。你要的东西都在这里了，务必给本官满意的答复。若是草民祝大人破了此案，可否替草民上书陛下，免去我许家的罪责？替父代罪立功，自然免去罪责。我现在要做的事情很简单，那就是高中化学知识，提取金属钠，用水融化粗盐，生宣覆盖在杯口，徐徐倒入盐水，过滤后将瓷杯架在蜡烛上炙烤，用竹签不停搅拌，直至盐水蒸干。
但接下来才是最难的，电、氯化钠的熔点。搁在古代，这两个根本不可能完成。但在这个世界，有一个职业可以做到——炼金术师。大人是司天剑的弟子吧？没错，家师便是司天剑剑正。家师可是……麻烦姐姐帮我融化这些结晶。你个臭小子，你可真会使唤人，让你见识见识我师父法器的厉害。停！通电，不，雷法，控制好电压，这个步骤很难。臭小子，要是没有东西出现，我非宰了你不可！停！我这是欧皇附体了吧？竟然一次就成功了！几位大人，银子制备成功了。这东西比银子轻很多，但外观却极其相似。案发那天，正是有人用这个东西以假乱真冒充了银子。果然轻了很多。你是炼金术师？不，我不是，我只是化学的搬运工。就算银子被替换成这样，那爆炸又是怎么回事？莫非河里藏着妖物？假银子入水怎么会爆炸？大人请看，若是把它扔水里，这假银子遇水会爆炸。正如卷宗所述，这么说，从一开始就是幕后主使利用爆炸和妖风误导我们的调查方向。难怪司天剑的望气术也观测不到妖物。废话，谁也别想逃过我们司天剑的望气术。税银落水后，士族只寻回1000多两白银。如果没猜错的话，这些银子都是铺在最上层掩人耳目的。这个叫许七安的，居然把所有疑点都对上了。许七安，这次你做得很。衣服皱了。好，你做得很好。舒服了。这位大人竟如此赏识我。既然如此，那真银子去哪儿了？税银出库入京，层层转手。要问罪的话，大批官员得入狱。可是税银一路押送入京，重重关卡，若是假的，早该发现了。唯一的可能是最近才调包的。最近？来人，备轿！府尹大人，可不要忘了您对草民的承诺。希望税银能在我流放前追回来，否则许家的结局神仙难救。喂，喏，这个给你吃。等等，从哪儿偷出来的？这是在收买我？为什么盐能变成银子啊？草民曾在古籍中见过将盐变成银子的炼金术。那本古籍在哪儿？著作者是谁？人民教育出版社。古籍已毁，在下虽记得其中的内容，但草民危在旦夕，实在没有心情为人师。你这人倒是滑头。我们司天监不干涉朝政，怎么处置你，还得陛下说了算。你们收我为徒不就行了？以鉴政大人的地位，要一个连坐人犯，想来是没问题的。你明明是个武夫，为何要当术士？因为仰慕鉴政大人的风采。你骗人！那你先把古籍的内容告诉我。内容有些深奥，恐怕你无法理解，需要细致入微的讲解，方能根深蒂固。哼，放眼九州之下，论炼金术，我司天监术士当为魁首。我1价青绿钾钠银，2价氧钙钡镁锌，3铝4硅5价磷，铜汞2价最常见，2三铁2四碳2四6价硫泉铀，3、5价氮战醛。我什么东西啊？哼，你耍我！大人，还有，我们司天监
只收童子。我也是童子啊！跟我回地牢吧。人说的是年龄。期限到了吗？明智，老爷，我便是死，也不会进教坊司那种鬼地方的。夫人，是我对不住你和孩子，还有我侄儿。下辈子我许平志给夫人你做牛做马。只是想不到，我许平志一生爱国忠君，却落得满门忠烈。哎，签字画押后就可以离开了。大人，你说什么？许大人，这是您的官服，收好了。老爷，是新年，我们的儿子，定是他这几日在外奔走，帮我们打点关系，朝廷才网开一面。啊，不对呀，按道理，就算免了死罪，也不该是官复原职啊。这位大人，可知朝廷为何免了本官的罪过？案子破了，税银已追回，子嗣已为父戴罪立功。年儿，真的是年儿。老爷，年儿助朝廷追回了税银。是你侄子许七安，他助府尹大人破了税银案。宁燕，娘亲，你很冷吗？居然是那个兔崽子！娘，我快掉下去了！行了，快签字吧，人还在后门等着呢。娘亲，我们什么时候去归院楼吃饭呀？这个嘛，二叔，宁燕，二叔，一巴掌差点没让我当场去世。我去！我竟然有这么个清丽脱俗的妹妹。大哥，对了，你记得还有一个。今天没糖给你，我自己也才从牢房里出来。牢房是什么呀？就是你这几天睡觉的地方。这个幺妹怎么不太聪明的样子？肯定是遗传了她娘。宁烨，这次做的不错。例如，原主的婶婶，好像和原主非常不对付。练武每年吃掉我100多两银子，你这兔崽子还有脸皮对我唧唧歪歪，给我滚出去！好，今天就搬出去！我死前出人头地了，你可别后悔！也太尴尬了吧！这是婶婶版的默契少年球。婶婶别急着道歉，等回家吃了饭再说一次。你说什么？再给我说一遍！不能招来官府的注意。3岁识字，5岁背诗，10岁熟读圣人经典，14岁进入云麓书院，18岁的举人，我简直就是天纵奇才，当7尺男儿，情愿轰轰烈烈的死，虚度的活。大凤京城被誉为天下首善之城。包子，新鲜的包子。老板，成贵2两银子。哇，真不便宜。要不这样说？
爷，不知道年儿怎么样了？年儿此时想必还在为我们奔走吧？等他回来，给他一个惊喜。糟糕，你想自尽！新年，生是逍遥人，死是桀骜鬼。这不是年儿的声音吗？许新年，才华横溢，可天造不公。天不生我许新年，大凤万古如长夜。年儿，想不到年儿，年儿，臭的竟是我自己。年儿！ 600年前，大凤立国，初代司天监鉴证为各大体系划分了品级，原主就是5服体系的9品炼精境，二叔是8品巅峰炼气境。司天监是独属于大凤王朝的修行体系，且异常高调，因此司天监的术士体系倒是更清楚一些。其中，6品炼金术师的发明与创造融入了千家万户。 至于这个世界的其他修炼体系，穿越过来却只了解到这个世界的9牛1毛。不过也不能怪原主，从小生活在京城，知道的有限。不像我是个四处奔走的刑警。要不是我在酒吧的时候喝嗨了，酒精中毒，快叫救护车！可恶啊！ 好不容易升职，眼瞅着就要飞黄腾达了，也不知道父母怎么样了。糟糕，电脑硬盘里120G 的资料没有删掉，这也太社死了！我许新年，生是逍遥人，死是桀骜鬼。天不生我许新年，大凤万古如长夜。怎么了？大哥，娘亲骗人！娘亲说，如果能回家，就带我去桂月楼。爹爹刚才也说了桂月楼。老许，你可以啊，是祸水东引了。桂月楼是京城顶级的酒楼，出入皆是达官显贵，不招待平民和富商。桂月楼的消费嘛，小豆丁就是婶婶的命。只是一句戏言，就志同都骗，婶婶言而无信的。好了好了，别吵了，快吃饭吧。去。这么丢脸的事我问不出口啊，没准年儿呢？年儿啊。灵月啊，你老偷看伟兄干嘛？我想知道大哥是怎么从卷宗里看破案子的。问出来了。世上没有完美的犯罪，除了巧合，任何人为的案件都能找出蛛丝马迹。首先，我通过押送税银的路程和银子的重量，察觉出了税银的问题。之后，原来如此，做的还不错。大哥，好厉害！原来是这样，我竟然没发现。你能发现才怪呀！你个粗皮，连称量都不会。他们清点银子的时候，是不是带了守护？似乎是有啊。供词里怎么没说？哎呀，无关紧要的小事，有何可说？
都怪姓陆的当时递了我一壶桂花蜜，我的酒量深不可测，于是贪杯喝了点，你不说我都忘记了呀。猪队友！如果卷宗上有这条，何苦死那么多脑细胞？如此看来，陷害爹的十有八九是那个姓陆的。是我糊涂，差点害了全家。20年前也是。20年前，大凤联手西域各国与北方的草蛮子、西南方的南蛮子决战于山海关，各方投入的战卒达100万之多。从开战到结束，仅用了半年，100万生灵烟灭，乃有史以来最惨烈的战争之一，史称山海战。大哥，当年我与你爹在山海战役中抵背而战，你说过要一起活下来的。平之你就白土。若没大哥替我挡道，死的就是我呀。所以我让年儿去读书，让你练武，其实是存了私心的。二叔，娘亲，我饿了。好。娘亲，我们前几天为什么要住黑房子呀？每天都吃不饱。他把大牢叫成黑房子，是爹做错了事。哦，我昨天饿醒了，抓了只虫子，头上有这个。我们让一个稚童受这种苦，实在是太失败了。你吃了，林英啊，都怪娘无能，娘不能好好保护你。我后来听见娘的肚子咕咕叫，然后我塞娘嘴里啦，娘吃的可快了，嘿嘿，塞娘嘴里啦，娘嘴里啦，娘嘴里啦，娘嘴里啦。我吃饱了。我也是。饱了。为什么又失败了呀？万师兄，再用点力啊！肯定是盐的剂量不对，太难了呀3位师妹怎么还不来啊？这群人竟然还在练假银子。自从睡银案告破后，殿下觉得假银子危害极大，责令司天监炼制假银子。于是炼金术师们开始了没日没夜的工作。才为师妹，才为师妹！完了！师妹，帮我看看，有哪里出问题？师兄们炼制的过程没有问题啊。虽然我在徐府炼出来一次，但事后我私底下尝试了很多次，都失败了。各位师兄稍安勿躁，我给诸位师兄传授一句口诀，望师兄们牢记。1加青绿甲南银，2加掩盖贝米烯，3铝四硅，5加连铜锰，2加费城加2三铁2四碳2四6加硫氰铀235加氮全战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一位高人告诉我的秘诀，你们自己慢慢悟吧。才为师妹，走啊，师妹！我也不懂啊，赶紧跑去找师尊。师妹。师尊又在喝酒呢，真是个糟老头子。采薇来啦！师傅，嘿呀，师傅，假银子到底是什么东西啊？为师也不知啊。世上还有师傅不知道的东西？
为师不知道的太多太多了。那您知道假银子是谁炼制的吗？啊，师傅，司天剑是术士体系的发源地，天底下的炼金术师，即使不是出身司天剑，也必定和司天剑有渊源。这和19年前的小贼有关系吗？这个，为师自然是知道的。许清安，你是人还是鬼？说不定是行尸走肉。这是怎么回事？原来是将功赎罪啊！是啊，虚惊一场啊！宁燕，这你可得请客喝酒啊！是啊，大难不死，必有后福。请客，请客，没问题。听说临水街那家勾栏新进了一批清官，要不今晚一起？喝酒就算了，勾栏睡觉还要我请，过分了啊！哎呀，真是抱歉，最近家境贫寒，我就不……银子，算了，还有案子没办完呢。头儿的脸色不太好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哎呀，这几天康平街出了一起命案，一个颇有前世的商贾死了，据说那位商贾和某位大人有关系，所以县令老爷大发雷霆，每天都逮着王捕头痛骂。今天必须给我把凶手抓到！哎，头儿，喝杯茶冷静冷静。最近太倒霉了，今天还掉了1钱银子。原来那钱是你掉的。哎，头儿，我这倒是有个招，咱们要不摸个鱼？没办法了，去挑几个作奸犯科的老混子回来吧。哎，好。等等，头儿，不能白白便宜了凶手。宁燕，你别多事，头天天被县老爷骂，也是没办法的事儿。桃儿，宁燕家里刚遭遇大难，难免有些敏感，您别往心里去啊。那你告诉我怎么查？卷宗给我。死者张有瑞，今年51岁，是住在康平街的狗大货，发妻早亡。去县令为比自己小20岁的良家妇女。张有瑞除了亡妻留下的一个独子，此外再无子嗣。差了20岁，这就是所谓的只要努力赚钱，你未来的妻子还得上幼儿园。4天前，张有瑞下乡出租，银饰所有赶回家中，屋中沉睡的妻子突然听到外面一声惨叫，妻子开窗一看，张有瑞已死在院内，妻子只看到一道黑影翻墙而去。巡夜的士卒问了吗？当晚巡夜的士卒在各个城墙都没有发现可疑人物。丢了多少银子？没丢，死者身上的碎银铜钱以及米粮一点没丢。果然不对劲。请问徐捕快查出凶手了吗？嘿嘿嘿，别急呀，头儿，等我问完3个问题。1，卷宗中说张宅外墙上留了脚印，为什么会留下脚印？这不废话吗？因为墙边就是花圃。那卷宗上为什么没有进入院子的脚印，亦或是抹去脚印的痕迹？许是那贼人轻功过人，并不会留下脚印，但杀人后太过匆忙，才留下了脚印。是有这个可能，但如果贼人有这份轻功的话，那他逃走时根本没有必要一脚踏在墙上借力。第2个问题，卷宗说死者是被钝器重创后脑当场死亡，那凶手为什么选择钝器，而不是杀人更干脆利索的刀剑？或许贼人最初并不想杀人。不对，钝器击中后脑，一击毙命，是起了杀心的。凶手当时没有趁手的武器，没有趁手的武器。最后一点，
也是我比较在意的。大夫诊断出张氏怀有身孕。唉，真是可怜啊！孩子没出生就没了父亲。是啊，只管群众能不能不要插嘴呀？张杨氏与死者差了20岁，嫁给死者有小10年了，怎么独独在这个时候怀孕？也许孩子根本就不是死者的。到底怎么回事？快说清楚！也许这不是入宅盗窃，而是偷情杀人案。张杨氏背着丈夫偷情，奸夫要么是外面的汉子，要么是死者的儿子。两人趁着死者外出收租，双方秘密幽会。谁料到死者竟然提前归来，当场捉奸。双方血出，奸夫一怒之下抓起钝器，打死了死者。张杨氏和奸夫匆忙处理了现场，并将死者拖到院中，伪装成贼人入宅偷盗。如果贼人真的是求财，就绝对不会在那天晚上动手，而是会等着死者把收租的银子兑换成银票再下手。你为什么觉得奸夫有可能是死者的儿子？我怀疑他的理有2点。第一点，死者的儿子张宪说，当晚他在书房看账目，张杨是被惨叫惊醒，而他一个醒着的人却没有听见半点动静。第二点，如果找不到贼人潜入时在花圃留下的痕迹，那么这个所谓的贼人很可能是不存在的。以此推测，凶手就是死者的儿子。呈堂为家人是如何杀死张有瑞的？同时招来。大人何出此言？草民怎么会杀害生父？王捕快已经推理出真相来了，还想狡辩？那我问你，事发时你在何处？草民在书房看账目。可有人证？深更半夜，哪来的人证？那你为何没听到那院子内的动静？大人，我离院子有些距离，并没有听见任何声音。你这是在狡辩！草民不敢欺骗大人。切，不行，换一个。张杨氏，本官问你，你与张有瑞成亲10年，无所出，为何如今又有了身孕？是不是你与继子苟且，谋杀亲夫？大人，民妇冤枉啊！民妇身子不好，是近些年日日调理，才患上的丈夫骨肉。大人怎么凭此断定凶手？朱县令啊，像你这么审案子肯定翻了呀！你说看到黑影杀人后翻墙离去，为何捕快至今没有发现任何花草践踏的痕迹？这……大人，贼人如何潜入宅里？母亲如何知道？你们查不出来，也不能把罪责强加给我母子2人啊！好一个母子啊！你连“母”这2个字好吗？巧舌如簧，来人，给我上刑！大人，这是要屈打成招。家书任知礼部给事中，大人就不怕弹劾吗？你敢威胁本官？来人，杖责20！就算张宪招供了，案件上交刑部，他依旧有可能依靠亲戚翻案，到时候反而可能给朱县令扣一个屈打成招的帽子，这样不行。喂，许家，你怎么来了？告诉朱老爷，暂时休堂，我有个好主意。别紧张，只是随便聊聊。请喝茶。其实我觉得吧，以你的年纪，这么多年怀不上崽，多半是张有瑞的问题。
是民妇的错，是民妇肚子不争气。话说张有瑞平时去青楼吗？自是常去。你可慎言呐！50多岁常去青楼，金库空虚，我几乎可以确认你肚子里的孩子是隔壁老王的了。唉，皇上很理解你了。张有瑞年过半百，流连青楼冷落你，红杏出墙也是情理之中。但杀人就不对了。民妇不知道差爷在说什么。我看过卷宗，张宪比你小了足足7岁。差爷，这话是什么意思啊？你这是老鹰吃小鸡呀！民妇不懂。那就说一些你懂的。张杨氏，你独守空闺，难耐寂寞，于是勾引继子，做出了无耻背德之事。你趁张有瑞下乡收租，与继子偷情，谁知张有瑞提前归来，撞破你俩奸情，于是你失手杀死了张有瑞。为了掩盖罪行，甚至伪装成贼人盗窃杀人。我没有，我是冤枉的。他心慌了。哼，你难道不好奇我为什么知道的这么清楚吗？难道这不可能？是不是觉得你的奸夫不可能认罪？你们自以为处理的天衣无缝，其实破绽百出。其一，张宪只在墙上留了出去的脚印，却没有入宅留下的脚印。贼人若有不错的身法，那逃离时更会激发潜能，根本不会留下脚印。其二，张有瑞死于钝器打击，而非利器。试问，哪个入宅偷窃的贼人会不带武器？其三，为什么县衙会一口咬定是你们杀了张有瑞，而不是贼人？因为你们犯了个错误。张有瑞的尸体双脚朝着屋子，头朝外，致命伤在后脑，这说明凶手是从他身后动手，用钝器袭击了他。一回来就袭击杀人，然后双手空空回去。这怎么可能呢？没想到竟然有这么多的破绽。对了，张宪还说了，是你寡廉鲜耻勾引他本不欲与你继续纠缠，可你拿肚子里的孩子威胁那天晚上是杨真真趁乱打死了张有瑞，不是我。张宪知道破绽这么多在劫难逃，便向县令老爷认罪，愿意献上500两银子疏通关系，把罪责推到你的头上，让你一人承担谋杀亲夫的罪过。张宪是什么人，你最清楚。张宪是什么样的人，你不知道。我只是不相信，这种无关爱情、只有欲望的关系会有多牢靠。而且张宪是个富二代，有家产又年轻，到处都是海的味道，何苦为了一个女子牺牲？但是县令老爷廉洁正义，他不偏信张宪的片面之词，命我过来问讯。如果你坦白从宽，县令老爷许诺免你死罪。当真？其实我骗了杨真真。依照大风律法，通奸、谋杀亲夫者，女子凌迟处死，奸夫则斩首示众，不可能免除死罪。见到杨真真供词的张宪措手不及，再也无法狡辩，绝望地招供我。宁燕，本官会记你一功，好本事。都是大人教导有方，小人只是学了些微末伎俩。没道理啊！当初这小子初来乍到，性格憨实倔强，只会闷头做事，是真正的愣头青。怎么转眼间就断案如神了呢？桃儿，你们出来了！宁燕，为了感谢你替我解决了大难题，今儿我就带你去勾栏耍耍，开个荤。哎，桃儿，自己要长大了。
我不是这样的人，我就不去了。破了身，我这辈子都到不了炼气境。说到勾栏，也就是所谓的妓馆，面向的是平民百姓。青楼更加高档，客户群体是富商和达官显贵。说到青楼文化，就绝对绕不开教坊司。教坊司的娘们是真的漂亮，都是宦官家眷，个个细皮嫩肉，能掐出水来。年初时，我随县城大人到里面耍过，侥幸见过福山姑娘，真是花容月貌。你们上次见到福香姑娘了吗？头儿，当晚要不是已经有了恩客，我就已经和他。睡一晚多少银子？30两。这么贵，都可以买几个小娘子在家里，一起打麻将啊！老子嗅到了才去教坊司睡花魁。穿越过来一段时间后，我决定开始写日记记录一下。12年阳月2日，没错，我得换个活法。在这里混得太好未必是好事，但是混得不好，日子也不好过。今天看着同僚拿着牌票去敲诈商人，心里不是很舒服。大人，您高抬贵手。但我知道，这是社会常态，我无法改变任何事物。阳月4日，二叔告诉我，贪官污吏横行无忌，这个世界比我想象的更糟糕。阳月5日，王捕头带我去勾栏里耍，这令我对勾栏的印象有所改变。它是一个听曲听戏兼连肉交融的场所。你真坏！我万分惆怅，因为我还在练精进，不能破身。但我在勾栏捡到了1钱银子。说起来，最近是不是走了狗屎运了？6日在衙门捡到1钱银子，勾栏听曲。7日在勾栏又捡到1钱银子，勾栏听曲。8日在集市上捡到1钱银子，勾栏听曲。9日今天没有捡到银子，我支付了1钱的嫖资。客官慢走。嘿，演账钱的地方再也不来了。今日找二叔借钱，二叔个穷鬼也没钱。许新年先表达了自己的不屑，随后嘲讽了我，最后给了我5钱银子。天不生我许新年，大凤万古如长夜。除了有些毒舌和傲娇，我这堂弟其实还是不错的，不能辜负堂弟的心意啊！勾栏听曲儿。14日与李典史喝酒，他说镇北王的王妃是当朝第1美人，到底有多美丽，他形容不出来。问了二叔，他竭尽全力用他贫瘠的词汇量形容了王妃的美貌，有容乃大，这让我产生了一丢丢的兴趣和期待。已经连续几天没有捡到银子了，银子，这样下去，何时才能去教坊司睡花魁？所以我必须要有钱！所以我必须要有钱！这个世界有火药，也有火铳，皂角也有了，效果还出奇的很。对了，玻璃，我还可以烧玻璃，这群古代人肯定没见过。异象的玻璃也有了，今天又发现了一个赚钱计划，那就是改良纸张。只要改良纸张成功，日进斗金，吃最好的食物，是最美的花魁，这将不是梦。纸的制作流程，今日与同僚去茶馆偷懒，听说书先生讲故事。如果把后世的武侠小说4大名著网文写出来，我躺着也能赚钱呢。
我真是个小机灵鬼，但我太天真了。一部小说即使上百万字，我有毛病怎么写啊2月28日，天气雨，时至今日一事无成，我给祖国丢脸，给穿越者丢脸了。今日俸禄发下来了，幽兰听取。我打算先好好工作，经商的事慢慢来。就这样，加油！啊！我随手投了那么多次都能全中，运气实在太好了。啊！我这身体剧烈有问题，而且连续1个月，总共捡了1两2件银子。最古怪的是，每次都只捡1件银子。但有一点可以肯定，原主根本没有惊人的运气。他要有的话，婶婶就不会嫌弃他，而是会把他当祖宗养供。不错，全家都不奋斗，靠他捡钱过日子。你今天捡钱了吗？大伯，来糖糖。啊！这种来历不明的馈赠，真是让人心慌不踏实，只能走一步看一步。今天休沐，去二叔家吃个免费早餐，钱得花在该花的地方。例如，跟我们听曲看小姐姐。哎，好端端的一个早晨，这倒霉侄儿怎么跑过来了？我的这份早餐，林音，眼睛睛的武夫胃口比常人大，这种饭量只能半饱，分大哥一只肉包好不好啊？不要！果然，别急嘛，大哥不会让你吃亏的。我的肉包放在你这里，那这4个肉包是不是我们都有份？那我们是不是应该平分呢？我原本的，我的加大锅的，大锅成交！真棒！你2个包子，大哥2个包子，然后大哥再送你半根油条，那你是不是赚了？我怎么会生出你这么笨的闺女？灵儿，你终于出来了。宁儿，好端端的关房间里做什么诗啊？年儿，莫理会外人的风言风语，赶紧吃早饭。许熙年又在头疼作诗的事了吧？许熙年走的是儒家修行之道，他在读的云路书院是天下读书人梦寐以求的圣地。云路书院的开派祖师是圣人门徒，是仅存的可以修儒道的书院。许熙年的开窍镜属于儒家体系的第9品，能增长记忆力，学习能力加强，但悟性依旧是障障。辞旧，你什么时候才能突破到第8境修身境啊？暂无头绪，师长说要自悟，可以参考开窍镜吗？你开窍镜是怎么修成的？将圣人经典倒背如流，化为己用。那不就是背书吗？那修身境的话，是不是得锤炼体魄？这人好烦！我正在试着从修身境体现出来的能力反推行之法。那有没有成功呢？母亲，书院里一位长辈出事了，我们学子明日要为他送行赠诗。不这样啊！就是假装听不见。我还没写出来送行诗。唉，二哥没有诗才。别胡说，你二哥才华横溢，诗词之道没放心里罢了。嗨，随便写几句呗。
你那天脱口而出的诗也很有气魄呀。那位长辈是名满天下的大儒，极善诗词。除了对长者的敬仰，其实我也存了结交人脉的想法。若能让那位前辈赏识，益处多多。可以呀。心高气傲的许新年终于意识到 PY 交易的好处了。我当初若能结交这位文坛前辈，或许就能救你们逃脱大牢，不至于求救无门。你外祖父也如你这般，只会写文章，毫无诗才。哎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是我父亲的错喽。今年能考上举人，全是我李家的功劳，因为他随我。是。娘亲，我还要吃包子。你看看林莹，就是随了你，至今都没启蒙。珊珊，照你这意思，是说我许家基因笨喽？你当初要是读书的料，也不会去学武，连字都写得歪歪扭扭，更别提写诗了。没话说了吧？写诗是吗？今日就让婶婶知道，我许家个个都是人才。宁燕啊，读书人的事儿我们就别掺和了。别学你大哥啊，一天就知道千里黄云白日曛，北风吹雁雪纷纷。这首诗，莫愁前路无知己，天下谁人不识君。不错，身手又进步了。二叔过奖，但是要想再进一步，只有找炼神境的高手帮你开天门，晋升8品炼气境才行。我在山海之役中积累了战功，才换来军中高手为我开天门，踏入炼气境。回家第2年便有了新年。如今世道还算太平，你连积累战功的机会都没有。二叔，你想说什么？还说了一堆。二叔想看你成家，娶妻生子。从古至今，长辈对我们说的话总是如此相似。除了靠积攒功勋，还有另一种办法：砸钱。侠以武犯禁，因此朝廷对武夫数量严格管控，明文规定，炼神境的高手不得私下为任何人开天门。然而，如今大奉官僚风气极差，贪官污吏横行，因此仍有不少炼神境高手会在黑市上交易。我想办法赚钱，便是为了用银子代替功勋。操！我有这铁棒有何用？老爷，你今天休沐，带林莹和林月出去逛逛吧。爹爹，逛街街，逛街街。我约了同僚吃饭，待会儿就要走了。宁燕，你带他们出去玩吧。跟大哥出去。好啊，正好闲来无事。话说回来，不知道小老弟那边怎样？子阳先生终于出山了，若能得他赏识，将来我们必定官运亨通。一定要好好抓住这次机会。是啊，一点没错。这首诗我准备了好久。哎，子舅，你准备好诗了吗？潦草准备了半首，剩下半首。哎呀，你叫我啦！永叔，你太过于功利了。这不是功利，学海与宦海一样，苦作舟，钻营为桨。永叔说的没错。而今官场腐败，虚实配合贪官鱼肉百姓，连逆停贷。若想改变局面，心思就得活络些。一群只会媚上欺下、玩弄权谋的小人。是啊，200年不到，就把天下祸害成这般模样。终究还是被人挤出官场了。云麓书院作为儒家圣人大弟子开创的学院，一直都是儒家正统。200年前，因为争国本事件，被当时的皇帝所厌弃。云麓书院的一位先生，趁机自立门户，成立国子监，取代云麓书院成为了朝廷官员的主要输送机构。儒家正统之争也因此延续了200年。
我此去是为云麓书院开疆扩土，奠定官场根基。但想重振书院往日风采，需要我等齐心协力，更需要优秀的年轻人。诸位学生，有没有人愿意赋诗送一送子阳居士啊？博得头筹者，可得我随身玉佩。学生朱退之，愿赋诗一首，为子阳居士送行。天哪，子阳居士的玉佩，随身玉佩。学生愿赋诗一首，为先生送行。学生愿赋诗一首，学生也是，学生也有诗一首。王爷。当初的儒家在各大体系中立于不败之地，然而到了现在，怎么回事啊，小老弟？这写的都是什么东西呀？先生，我有一诗。喂，回来！你出来做什么？你小子！学生辞旧，有一诗为子阳居士送行。这是许辞旧，我的学生，兵法策论出类拔萃，是个可造之才，但是个不会作诗的。千里黄云白日曛，北风吹雁雪纷纷。莫愁前路无知己，天下谁人不识君？天下谁人绝世之诗，君？好诗，绝了！后半阙呢？此诗只有半阙。哪有写诗写了一半的？你还是人吗？无妨无妨，半阙已是惊为天人。张兄，你这学生不错。虽是半阙的七言诗，但大放如今诗词衰弱，这首诗定会名声大噪。许辞旧，这诗可有名字？别问了，这诗是我有感而发，名字你就将就着想吧。没有。莫急莫急，这首诗既然是为我送行的，那老夫替你想一个。真羡慕。那就叫聂阳亭送杨公之轻舟。学生赠诗，诗名当以字或号代称，只有同辈好友才能写明。全凭先生做主。不成老贼，为了杨明已经不要脸了。你个臭老头！此诗并非我所作，乃另有他人。什么？如此？是谁？是我们学院的吗？是家兄。怎么没听说过这号人物啊？不光是你，我也没听过。你听说过吗？不好，我被粗皮老爹影响了，我不该把粗皮老哥说出来的。读书人是骄傲的，大家若知道大哥不过是一衙役，一等差役也能写出绝品西律，我们算什么？家兄在家苦读经典，不在云麓书院和国子监。性格寡淡，不喜名，不喜功，只愿好守穷经。竟如此气节，简直是我辈楷模。哦，这就是紫玉佩吗？如此大才，不能明珠蒙尘啊！陈静、景言，你们觉得呢？快走，赶紧走。这徒弟我收定了。辞旧啊，老夫忽然起了收徒之心，今日索性无事，带我去见见你的兄长。辞旧，看在咱俩师徒之情，想必你哥将来再做一首，比如无师张慎之类，甚好。兵法不是主流，别祸害人家了。棋道就是主流了，还不是输不起？
在魏渊手里无疑胜绩。老贼，你闭嘴！老夫向来爱惜人才，这学生老夫收定了。老匹夫，你那是爱惜人才，你那是铲他尸残。无耻老贼，信不信老夫浩然正气震死你？来呀，好像老夫没有似的。这是我第一次和大哥一起出去逛街。自从顺银案后，大哥和我们关系突然改善了，不像以前那般冷漠了。我忽然想到一条生财之道，我可以改良衣服，让爷爷的衣服更加勾人。估计我会被虎门斩首吧。家里刚遭逢大难，钱财耗尽，姐姐身上没钱了。大哥也没带银子，不过很快就有了。来了，捡到银子了，吃糖葫芦啦！这不科学啊！恰好是勾栏听曲的钱，难道我天天跑勾栏是天意？不管了，先用了再说。3串糖葫芦。好嘞！大哥，我要内转大。找回您的铜板。大哥，谢谢。大妹妹长得真养眼呢。大哥，你的糖葫芦甜吗？这可不是才给你吃吗？你想吃啊？大哥怎么知道？糖葫芦吃多了，嘴里可是会长虫儿的。会长什么虫啊？白白胖胖、浑身油腻的虫儿。那一定是很好吃。拿走。谢谢大哥。老爷，在下说，上来小酌一杯呀，上来听曲儿啊。大哥，楼上的娘子们好漂亮呀。上来玩快来，老爷人家都想吃酒呀。进去也得支付2钱银子的酒钱，便宜的大概5、6钱，贵的要1、2两。大哥，娘子们是做生意的，当然要穿得漂亮体面些了。他们做什么生意呀？哎呀，那边的鱼丸店好像不错，我过去给你们买吃的。等我，我要2。再见，大哥真好。啦，今日无事，勾栏听曲儿。来了，大哥给你们买了鱼丸。你们干嘛？大姐，小娘子要去哪儿呢？别走啊，小美人儿！你走不掉的。走开啊！来陪我们公子玩玩呗。大坏蛋，不准欺负我姐姐！吵死了，没见奶的小屁孩！看我把你踩扁！混账东西！公子，没事吧？公子怎么样了？公子没事吧？都散开！啊，这是血！别怕，大哥在这里，没事了。大哥，林一，我的妈呀！这可是我最心爱的宝马呀！林月，带林一去长乐县衙门敲鼓，就说是我让你去的，然后让王捕头派人去遇到魏朱百户家请二叔，在皇陵街。快，就是他！大哥小心！怎么了这是？这怕是惹到公子哥了。赶紧走，小心引火上身。是你杀我的马？是我，我还想杀你。血提乌龙标，军中副将级以上地位才能骑，相当于现代的兰博基尼。
在古代能开得起兰博基尼的，那绝对是顶级的官二代。能打败官二代的，只有官二代。在下许仙安，御刀卫百户许平志的侄儿。方才两位是我妹妹，不知道他们哪里得罪了公子，我为救幼妹才误杀了公子的爱驹，许某定会赔偿。许平志，是丢了睡银那个？正是。废了他，留口气便成。我炼精初期，道义奈何不了我。走，司命加急。这撒会，和机器。哼，姓许的，下跪磕头喊我2声爷爷，本公子可饶你一命。虽然他们会合击技，但我可是炼精巅峰。爷爷，太奶奶的滋味很不错。杀了他，一口气也别留。该我了。主人。我可是我管你是谁！我欺负我妹子，都不可饶恕！主人，都别动，不然我杀！你们都别动！好，很好，我也教公子一个道理。匹夫一怒，血溅五步。让开，让开，让开！衙门办事，监大人等统统离开！混账东西，竟敢在长乐县当街斗殴，给我统统带走！是。别动，都别动！你们抓我做什么？还不快放开我！你们可知本公子是谁？给我安静点！那王八犊子身份不简单，你想好怎么解决没？我没有选择。哎呦，嘿嘿，这不是周公子吗？周侍郎可好啊？此人当街行凶，还想杀我，速速将他拿下！周公子，严重了，严重了！混账东西，连户部侍郎周大人的公子也敢打，你有几个脑子啊你？许启安，你这次糊涂了呀！周公子，这是大水冲了龙王庙，都是自家人啊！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别跟他一个小人物计较啊！他居然是户部侍郎的儿子，在大凤王朝官场，一位官员的能耐有多大，看的不是品级，而是背景和权力。1、2品官员很多，但真正站在权力巅峰的，其实就一小撮人。6部的尚书和侍郎就在此列，就算是二叔。一个御刀卫的百户，在户部侍郎面前，我不配，什么都不是。打了户部侍郎的儿子，这事闹大了。少给我来这套！你不抓他是吧？我自己来。别，周公子，把这小子给我抓了！是。走了。谁敢在县衙内施暴，格杀勿论。姓朱的。你敢斗我的人？周公子不要误会，本官只是还有程序没有走完。本官这里收到一份送书，许灵月状告公子您纵马行凶，霸凌良家女子。哼，我当什么是？纵马行凶？我伤到谁了？霸凌良家女子？我有动那女人一根手指头？那也许是他认错人了。许宁燕，我尽力了。老朱，你别怂啊！头儿，兄弟，我今天再见难逃了。有件事想拜托你。你说。你先借我1两银子。你要来做什么？头儿，你现在骑马速去我家，到我床边的柜子里取一本书，一本蓝皮书，千万别拿错了。
你拿了书之后，立刻去司天监帮我找一位叫采薇的姑娘，帮我捎一句话：许七安有难，速救。等等，司天监那地方当是我这种人能去？不行不行，我就知道，猴，我要是出了事，这些银子可就没人还你了。你，许七安，老王，靠你了，我的勾栏知己。你谁啊？滚出去！周公子，我刚从灵月那里了解了，此事能了吗？匹夫一怒，血溅不。徐百户好大的官威呀！谁？完了，居然来了位！怎么，我家公子要是不罢休，你还想血溅五部？练神境的高手，7品练神境，比我高了2个品级。您是？不敢，老夫只是州府的一个老奴罢了。老前辈客气了，这事儿都是误会。经查在即，大家以和为贵啊！老前辈，您觉得呢？谁不知道宰相门前7品官呢？只是几个微不足道的小人物，还影响不到老爷的经查。况且，州府向来以德服人，一切以朝廷规章制度办事。刑部缉拿人犯，闲杂人等退避，如若干涉，同罪处置。哎呀，这位公子，本官问你，人犯在何处呀？把这狗东西给我锁了！拿下！大人，我侄儿何罪之有？本官身为刑部郎中，向来秉公执法，有没有罪，本官自有定夺。带走！你们别说了，陈叔，我要你小子死！老奴会办妥的。我要告御状！可恶啊！这世道还有没有王法了？没用的，你一个御刀卫百户，既见不到圣上，也没上奏的权利。你现在唯一能做的，就是赶紧去找辞旧。他是云麓书院的举子，说不定会有办法。云麓书院虽然在官场备受打压，但在那里头的可不是无缚鸡之力的读书人，那是一群圣人门徒。许新年之所以能在税银案中免于流放，靠的就是云麓书院的那群人。毕竟，他们不但擅长以理服人，更擅长以理服人呐。司天监的监正大人关心象定立法，是可以与天上的仙人沟通的谪仙人物。而且，司天监的炼金术师为百姓造福，在我们的心目中就是敬仰的神仙。神仙住的地方，没人敢来，除了我。杀千道的许宁燕。再找找看，有没有顶替的？上面记载的材料，现在可不易寻得了。哦，你是何人？来这儿干嘛？我是长乐县衙门的捕头。又失败了，宋师兄，连你也不行吗？瞎说，宋师兄怎么可能失败？宋师兄这是在为无数次的失败做总结。只要宋师兄能吃透其中奥妙，咱们司天监就又多掌握了一项本事。宋师兄加油！还是失败了。若能与创造炼金术的天才结交就好了。宋师兄，宋师兄，这里啊！刚才有个捕头来找采薇师姐，有一位朋友让我把这本书捎给采薇姑娘，他说许七安有难，速救。许七安，这个名字有些熟悉啊，这字儿简直丑出天际了。等价交换，爱德华·艾尔利克是暗号。
还是某种炼金术领域的暗语？这是在教人踏入炼金术的领域？哼，狂妄至极！炼金术一直都是言传身教，口口相传。天资愚钝者30-50年都一事无成，司天剑至今都没有一套正经的教科书，我就不信！这是什么东西？宋师兄这是怎么了？化学是什么？他在看什么？物理是什么？怎么看得浑身发抖啊？师兄又在思考什么令人无法接受的炼金术了吧？是啊，去年他试图把猫的血肉炼化成术，这样的话，砍掉猫的头也能重新长回来。但被监正老师关禁闭了1个月。宋清是不会放弃的。啊，银子的炼制方法，炼制水银关键的一步，真相就在后面了。没有啦！徐吉安有难，速救！我知道了，这是一个交换。诸位师弟，听我说，这是一个让司天剑飞速崛起的机会，是千载难逢的机遇。炼金术或许会迎来前所未有的辉煌。那次可真惊险！死救！死救！爹，事态紧急，你听我说，你大哥他现在被关入衙门，这刑部前2天。大哥被押去了刑部。老师，慕白先生，家兄有难，请老师和慕白先生出手相救。是那位写出“莫愁前路无知己，天下识人不识君”的才子。岂有此理！啊，辞旧，你兄长的事就交给我吧。你与你老师先回学院。哼，闲杂人等不要多事，我学生的事我会处理。这个时候就不要斗嘴了呀！老师，慕白先生，家兄已经被带去刑部了，请速去，事后生变啊！哼，先不跟你吵，关窗救我弟子要紧。此乃千里良驹，能日行千里。这弟子老夫收定了。接下去！我这马又大又壮，不但是千里驹，它还有6条腿。先走一步了。无耻老贼，哪有6蹄的马？嘿嘿，我说有就有。好，那我这匹马有8蹄。哇！无耻老贼，非要跟我抢弟子是吗？我这马车轻如薄纸，随风而飞。喂，老贼，你过来呀！世上竟有如此无耻之人！我的马车会驾云。读书人可真能吹牛啊！这不是吹牛，这是儒家五品德行。他还有另一个名字，来自监正大人酒后的嘲讽，如以文乱法。根据京城衙门的案牍库资料发现，权贵欺男霸女的案子数不胜数，但这些事还没传到皇帝老儿的耳里，便被压下来了。他们只是想速战速决地解决我，再以全家的性命逼二叔忍辱负重。这样就算在京察期间，他们也不怕被政敌攻坚了。我现在才发现，我一直以来都想错了。中产阶级固然过得滋润，但一旦惹到那些大人物，便万劫不复。想要活出人样，我得拥有权力和力量。喂喂，死出来！该吃断头饭了。
发生了什么？孙尚书可在？陈继兄、景言兄，你们到我刑部何事？刑部今天抓了我一名弟子，叫许其安，劳烦孙尚书放人。抓了云麓书院的学生。在官场上，国子监将云麓书院打压得抬不起头，因为国子监是朝廷公办学院。大人，您心力道如何？但云麓书院掌握着儒家修行体系，并不是让人随意揉捏的软柿子。云麓书院的这群老东西是出了名的护短，除非他们口中的弟子真的作奸犯科，不然我们刑部的人谁敢主动去找茬？尚书大人，外面来了一群4天界的白衣，硬闯衙门，我们拦不住。尚书大人，我们来刑部是要一个人。谁？今日刚被刑部无故捉拿的许其安。又是许其安，这人到底何方神圣？迎来云麓书院的大儒就算了，怎么连监正的弟子也来了？毕竟在大奉，没人愿意得罪监正。即使是自诩儒家正统的云麓书院，被喝醉酒的监正嘲讽以文乱法，也得捏着鼻子认。奇怪，缉拿文书里没有许其安这个人啊！怎么回事？许其安是谁啊？对了，税银破案呢，就是许其安。他一介武夫，怎么和儒家还有司天监扯上关系了？没有，谁去抓的人？我好像记得是黄郎中。大人，事出突然，卑职没来得及取缉拿文书。周公子派人递交送书，说有贼人当街殴打他，还说要让他血溅5步。忘记，卑职就决定先将人拿下，免得潜逃。竟敢在术士面前说谎！圣人曰：“君子当诚。”我说谎的我真是卑鄙无耻！周公子要整死许其安，要让他死在刑部大牢，以泄心头之恨。我想卖周公子一个人情，说出来舒服了。卑鄙无耻！本官定血折子弹劾你！传我命令。当街行凶，对方还是户部侍郎的公子。我如果签字画押了，刑罚最轻的都是流放。但这姓周的随便运作一下，判我个菜市场斩首都有可能。姓许的，我给你2个选择：先画押，再受刑，还是先受刑，再画押？整死我！哎呦，这表情真是吓死我了！陈叔，万一他又要血溅5步怎么办啊？少爷放心，一只蝼蚁而已。这下可不妙，司天监的彩姑娘怎么还没赶来救我？那本书我明明写的非常有诱惑力，不可能啊！再不来救我，我真就要废了。对了，听说你自幼被二叔许平志养大，那你们感情一定很好啊！我有理由怀疑，这件事是你们一手策划的。在认罪书里加上这一条。好嘞，现在重写。他查过我。这里是刑部，不是户部。周公子想审犯人，回户部审吧。你谁啊？敢打扰本公子？如果户部也想管刑狱的话，你什么口气？你以为你在跟谁说话？刑部孙尚书传令，即刻放人。
终于来了。你该庆幸没有对我用刑，看来有必要给你们重新自我介绍一下。我是剑正新收的弟子。剑正的弟子？怎么可能？许七安见过几位师兄？师兄，这人在说啥子？啊，奇怪，那个对 A 小美人怎么不在？书是你写的？正是，但这里不是谈事的地方。等离开了刑部，师兄想问什么，宁愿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。孙大人，司天监的人怎么？他们是直接来问我要人的。不是吧？他真的是监正的弟子？尚书大人，那两位大儒，那两位也是来要人的。你就是许七安？莫招前无知己，天下谁人不识君？可是你写的。晚辈拙作，让前辈见笑了。晚辈许七安，字宁燕。事情既然结束了，我们先离开刑部，跟我回司天监！快！好，这次学生真不错，必须拿下。终于走了。等一下，我还有一件事要处理。你想干什么？你敢在刑部动手？孙大人，快拿下这贼人呐！书，救我！拍死我！当着我师兄们和刑部诸位大人的面，当着两位大儒的面，赶紧拍死我这只蝼蚁！果然，在这里，只有官二代才能对付官二代。这，千万有没事啊！这，不知老师他们救出大哥没？二叔，宁燕，你没事吧？可吓死老子了！让二叔担心了。哼，谁担心你了？多谢老师和慕白先生相救。慈九啊，你大哥如此识才，怎么就做了衙役呢？大哥觉得呢？这个，无妨。宁燕啊，有没有兴趣来云麓书院修儒道啊？好家伙，认识不到2刻钟，宁燕都叫上了。那恰好可以败在老夫门下。这俩演的是哪一出啊？慈舅啊，这是什么情况啊？哼，不说是吧？承蒙两位前辈厚爱，宁燕虽修武道，但学海无涯，前晚辈读书确实有天赋。我若去了书院，必定后来者居上，超过慈舅。别自恋了，老师与慕白先生看中的是你的诗词《绵阳亭颂杨公之轻舟》。踩雷了。没想到他们收徒看中的不是我一表人才和人品坚挺，而是斩我的诗。这两个糟老头子坏得很呐！多谢两位先生抬爱，宁燕一心向学，就却之不恭了。恰好近日突发灵感，酝酿了几首好诗，等了却眼下这桩事，宁燕定到云麓书院拜访两位老师。
既然如此，那我二人就在云麓书院等你了，你一定要来啊！好。对了，辞旧啊，你1年来迟迟无法突破到修神境，回去把圣人语录抄300遍，选后给我。300遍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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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300遍。为师就先回去了。300遍，哇，前辈好厉害的样子。这老贼故意在我徒弟面前炫技。老夫3寸之内不属于此地，属于城门口。师兄，这2位大儒是什么境界？听年儿说是儒家5品德行。德行境，只要我牛皮吹得够大，世上就没有我做不到的事。德行境能规范人的行为举止，用言语操纵他人。此境最核心的能力是初步掌握了言出法随的真谛，能一定程度上篡改事物的规律。因此，它还有一个名字——以文乱法。真令人羡慕啊！各大体系都有神意，只有武夫好勇斗狠。所以说武夫都是粗坯。二郎，大哥有一事相求。说。他日，二郎到了德行境，我需要你对我说，大哥的貂蝉在哪里？哦，大哥的貂蝉在腰上。武夫都是粗坯。宁愿说的是什么意思？似乎有点厉害。我们站旁边很久了。好的。观星楼作为京城最高的建筑，其建造所耗费的人力、物力、财力，是大凤王朝1年税收的1/3。它由司天监的炼金术师与工部联手设计建造，耗时12年，天底下独一份。凡是第一次见到观星楼的人，都会觉得这是一个雄伟壮丽的奇迹。可是，你明明是第一次来观星楼，怎么你的样子并不惊讶？因为我见惯了高楼大厦呀。哼，难怪我二叔常说，我自幼心有静气，常常山崩于前而面不改色。这也许就是天赋吧。哼，很好，只有这份静气，才配与我宋清谋士。这人说的什么意思？许谦，你怎么又惹事了？你之前不在观星楼？我到长公主那儿打秋风了。你好像还没吃饭。宋师兄，你带他回去吧，等他吃饱了再送回来。我仿佛看到了许灵英长大以后的样子。话说税银案已经结案了，你知道是谁调包了你二叔的税银吗？我只是一个小捕快。换掉税银的是御刀卫的千户陆昌之，还有户部的主事郑欣。所以，户部侍郎周显平是他们的靠山。原来如此，难怪姓周的听到我的名字后，他心里要置我于死地。因为我破了税银案，坏了他老子的大事，所以他要报复我。也许今天发生的事，本来就是他蓄谋已久的。户部周侍郎的府邸在内城，徐府在外城，两地相隔遥远。姓周的偏偏溜弯溜到徐府附近。姓周的既然调查我，那他肯定认得林月的长相，调戏良家女子是演戏，真正的目的是找茬。并借由这个理由整死我。虽然经查临近，但整死一个微不足道的虚礼，难不成还能撼动堂堂正3品的户部侍郎？看来，自从我破了税银案的那天起，我就已经得罪了户部侍郎。亏得我还想着远离皇权，当一个妻妾成群的富家翁，过着枯燥朴实无华的生活。要不是二郎正好要送诗给学院长辈，要不是我前几天忽然心血来潮，凭着记忆写了一点化学知识，我现在可能已经凉了，甚至连自己被弄死的真正原因都不知道，只当是惹到了纨绔二代。
但这接二连三的巧合太奇怪了，是运气。采薇姑娘，你会忘气？我会。八品术士叫忘气师，忘气术是我们术士最基础的能力，后续的种种神意都建立在忘气的基础上。但是你知道为什么术士的9品不是忘气师，而是医者吗？总不会是你们术士都有一颗救死扶伤的心吧？世间万物都有气数，其中以人为最，人生8苦、7情6欲都是气数。医者救死扶伤，不可避免的会沾染人的生老病死，久而久之，便会诞生出一双可以看穿气数的青瞳。我就喜欢这种知无不言、言无不尽的姑娘。那你能看看我的气数吗？小意思。被忘气术盯着的感觉很不舒服呀。气数淡红中夹杂着黑气。什么意思？红色代表你是吃官家饭的，但色泽偏淡，说明你是底层蓄力。黑气则是厄运的象征，这点你应该深有体会。难道就没有其他颜色，比如象征天命之子的颜色？你这话在我面前说便好，若被有心人听了，就是大不敬之罪。除了皇帝，没人敢自称天命之子。大不敬也就算了，这人哪来的底气？或许我的欧皇铁这与气数无关，他看不出来，也有可能是段位问题。就是这样。又想偷吃，我吃饱了再给你吃。吃饱？这一桌子都被你干掉一半了，你的肚子是黑洞吗？对了，户部侍郎如今处境如何？前些日子弹劾周侍郎，但折子被陛下压下来了。至于调换税银的那2人，他们畏罪自杀了。所以是你证据了。趁现在再打听点大凤朝堂的事。采薇姑娘，我还想问一下。你好烦呀！我们司天监不过问朝堂之事的。好像打击到他当老师的自尊心了。那换一个问题，那你这一桌花了多少银子？我给了店家4两银子，他找回我1两3钱60个铜板。那我到底花了多少钱啊？我也不知道呢。原来你跟我一样，也不会算数呀。嘿嘿，给你吃。你这菜的味道一般哎。瞎说，这家醉心居是南城那边最好的酒楼了。我吃过更好吃的。你有空来我家，我做好吃的给你。接下来的是过去无数次都卡住的环节。最后一步，飞机，屏住呼吸，屏住呼吸，要屏住呼吸。成功了！道心师兄，你怎么做到的？这次终于成功了！成了！师兄，教教我们！许宁烨，你知道原因？出所了！那天采薇姑娘一次就离开家里，就是走了狗屎运。因为有我在身边，并且涉及到了我。你们这个问题不该问我。作为一个成熟的炼金术师，我想你应该能意识到问题的关键在哪里。问题的关键？前面的步骤明明都没有变，真正改变的应该是……我懂了！许宁烨，你真是个了不起的炼金术天才。你虽然没见过我们之前的失败，但你早就知道我们失败的真正原因了，对吧？不，我只知道你思想渐渐敌化了。关键是什么？你懂了什么？
是雷击的强度。原来如此，没错，我把它命名为电压。电压？电压是什么东西？电压又叫电势差或电位差，是衡量单位电荷在静电场中由于电势不同所产生的能量差的物理量。那便换个说法，电与水流是一样的，它会向着低点流动。这杯子里的水倒在谁身上都没事，但如果是一挂瀑布，人置身其中，就会被水的冲击力击断骨骼，甚至失去生命。电也是如此，因此我把这种现象叫做电压。原来如此，这也是写在那本炼金秘籍上的。问得好，没错，那本炼金秘籍只有我看过研究过。我让人送来司天剑的笔记上的内容不过是沧海一粟。那本炼金秘籍不但记载着知识，还有许多闻所未闻的炼金术。而我决定将炼金秘籍分享给司天剑。但是永远不要忘记，炼金术的原则是等价交换。没错。那你想要多少银子？粗俗，炼金术岂是银子可以衡量的？不要钱才是最贵的。真是个娇滴滴的小娘子啊！许小姐莫急，徐百户大人会救出宁燕的。姓周的简直是仗势欺人，我看他简直不是人。宁燕定会平安回来的。对，宁燕是个值得让人尊敬的人。啊，尊敬？万不腾，能与我说说关于我大哥的事吗？像我们这种当差的人，手底下哪有干净的？不对普通百姓出手就算有良心了。至于那些富商，向他们捞油水不是天经地义的事儿吗？可他不会，平民也好，富商也好，他从不去敲诈勒索。前阵子考虑到许家遭逢大难，我决定带他捞一笔，他笑嘻嘻的答应了。事后我分了5000银子给他，收好了，谢谢头。可他后来悄悄还给人家了。门口有银子。奇怪，刚刚谁敲的门？要说他懂事儿吧，水至清则无鱼；要说他不懂事，又很会来事儿，和大家关系都处得很好，所以他出了事儿，大家都难受。万般皆下品，唯有读书高。我从小就崇拜二哥。无亦乐乎？你二哥是许家唯一的读书种子，是将来的顶梁柱。二哥还在今年修为，考中了举人，我更崇拜二哥了。直到水银案全家入狱，大哥在绝境中为全家开辟出了一条生路。以及最近发生的种种，我才知道这个大哥是何等的可靠，并超越了二哥。陈月，爹，二哥，爹，二哥。宁燕没事了吗？我请了老师，还有慕白先生，以及司天剑的白衣。什么？难怪司天剑的白衣也在那里。啊，二哥认识司天剑的白衣？虎父无犬子，虎父无犬子啊！令郎天资聪颖，不但得到云麓书院的重视，还与司天剑的白衣们有交情往来，前途无量啊！嗨，毕竟是我许平志的儿子。你们似乎误会了，前途无量倒是没错。慕白先生不是我请的，是大哥自己的关系。司天监的白衣我也不认识，同样是大哥自己找来的。哦，是大哥。大哥他真的越来越神秘了。
这里奇怪的玩意儿挺多呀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一项伟大的实验，它的本体是猫，我试图把它和树木融合在一起，让它获得断肢重生的能力。本来都马上成功了，但还有个致命的弱点，是心脏无法重生。它也彻底变成了树木，不会动，不会思考，只能养在水里。你觉得我这个想法怎么样？你是魔鬼吗？你也觉得有问题？我只是觉得你走错了方向，因为我也思考过这方面的炼金术，但我把它命名为杂交技术。杂交技术？我们可以先从小事做起，杂交同类的物种，比如把2个不同品种的猫杂交，让它们生下全新的物种，也许会产生全新的优良的品种，也许会是反向的。但这正是炼金术的魅力，你说呢？你刚才说炼金术了？你刚才说炼金术？我认为炼金术不仅限于没有生命的物体，生灵也是炼金术领域内的，所以我改变了这只猫。但老师不同意。生命不在炼金术的领域之内，滚！为此，他还把我关禁闭了很久。老师，我不服！见证大人干得漂亮啊！如果你想反驳见证大人，又不想关禁闭的话，你可以从植物方面入手。植物也是生命，但性质又减轻了许多。我在炼金古籍上看过一种与你想法不谋而合的炼金术。哎呀，你继续说呀，宋师兄，这里的玩意儿挺不错呀。我记得炼金术不变的原则是什么来着？我送你3件礼物。宋师兄是个爽快人。以你现在的炼金境水平，我觉得这件物品适合你。在偷袭的情况下，它能击破炼气境武夫的附体真气，但不包括炼气境巅峰。这把军弩最珍贵的地方是，它刻了阵法。阵法？阵法会增幅箭矢的威力，对炼神境高手造成威胁，但只能使用3次，之后阵法就会消散。这是法器？法器是大凤王朝独有的武器，也是大凤王朝敢自居天下正统的底气。这么看来，法器与司天剑有着千丝万缕的关系。也不算什么秘密了。你知道4品术士叫什么吗？我连自己武夫体系的第7品是什么都还不知道。是阵师。炼金术师炼制出的东西都是凡物，阵师在其上刻制阵法，它变成了法器。哦，我懂了。术士9品药师是在为8品旺气师打基础，8品旺气师为7品风水师打基础，但7品风水师却与6品炼金术师毫无关系。其实6品炼金术师是与4品阵师是相辅相成的。炼金术师炼制出强力武力，阵师加工成法器。术士这个体系有点东西啊。难怪见证大人在大凤的地位如此崇高，这酒不错。我一定要把楚采薇泡到手，没有什么特别的目的，就是想在这冰冷的社会里收获一份真挚的爱情。第2件护心镜，它可以抵挡武夫炼气境高手的攻击。最后一件蚀骨灼心，把毒药涂抹在剑矢上，能要了炼神境高手的命。这3件东西我都很喜欢。那这种炼金术叫嫁接，和我日记里的发财实验一样，理论知识比较丰富，但实践能力，不过无所谓，反正实践的人不是我。假如宋清失败了，那也是他自己能力弱；假如成功了，这就是嫁接，功劳全是我的。世上竟然还有这么一本炼金古籍，神书啊，简直是神书啊！今天收获不错，我可以用其中一件法器到黑石上换取开天门的报酬。果然，白嫖才是人类永恒不变的快乐源泉。明天给我来听曲儿去。
我站在烈烈风中，恨不能荡尽绵绵心痛。望苍天，四方云动，剑在手，问天下谁是英雄？凶啊！下次还是不要唱歌词这么狂的歌了。道理是这么个道理。我要这天再遮不住我的眼，我要这地埋不了我的心，我要那众生都明白我的意，我要那诸佛烟消云散，及时行乐。魏公，魏公，老师喝多了酒，正在午睡，还得请您在茶室等待片刻。方才登楼时，偶遇一个有趣的年轻人，似乎不是司天监的弟子。哦，他啊，一个微不足道的小人物罢了，不过挺有趣。打更人这个组织从事刑侦、逮捕、审问等活动，同时参与收集军情、策反敌将等工作。它不属于六部，也不属于军事系统，它是皇室的情报组织。打更人凶名赫赫，在文武百官眼中宛如虎狼，整人不需要理由。大封的所有官员都听说过一句话：白天不做亏心事，晚上不怕打更人。万一许明夜无意中惹了他，有趣？怎么个有趣法？天才，一个炼金术的天才。如果他没有走错修行之路，如果他拜入司天界，史书上会有他的名字。哼，天才。夫人，昨天我去找大郎，发现他没有冬衣，穿的还是秋衣呢。你想说什么？也给大郎做一件冬衣吧。休想！那小兔崽子逮着机会就气我，想让我给他做衣服，门儿都没有。连天来家里吃饭，也不知道补贴点家用。大郎的俸米不是给府里了吗？就他那饭量，也就看看自己够。狼行千里吃肉，狗行千里吃屎。老话说的真是半点没错。夫人，干嘛？出事儿了！林一，娘，放心吧，没事。凌音只是睡着了，你送她回房睡觉吧。怎么出去一趟就这样了？还有宁夜，他没事，他已经从刑部出来了，这件事暂时算是解决了。这回要不是大哥，我们就危险了。他脾气是倔了些，可对待家人也没差过。要换成一般人，能为咱们这么拼命？你老是瞅他不顺眼，觉得他习武花的银子多，还觉得他说话不中听，老是和你作对。可你曾想过，他寄人篱下20年，就真的那么好过了？他心里就不敏感吗？啊！大哥，要是宁燕真的回不来了，你就真的不心疼？
母亲虽然总是一口一个吞金兽、倒霉货的称呼大哥，但其实母亲终归还是把大哥放心上的。啊！毕竟养了大哥近20年，也养出感情来了。换成是你儿子陪着，这次说不定连他也一起被掳走欺负了，绝对会。爹，你在说什么？鸡腿，好多的鸡腿。绿娥，把老爷和二郎的冬衣各缩减1件。等大郎回来后，量一量他的尺寸。嘿，夫人改变主意了。在你眼里，我是那种刻薄的婶婶吗？你是啊。你说啥？救命啊！我又要开始写日记了。冬月16日，这是个值得铭记的一天，因为我终于决定放弃有钱人朴实无华又枯燥的生活。生活如此艰辛，我需要权力，需要武力。为此，我有3个想法：一，改变修行路线走儒道，只要把2位大儒舔舒服了，相信他们会鼎力支持我。比我自己在五福道路摸爬滚打要好很多。唉，别人穿越用诗装叉，而我是用诗词做浆，不可能，这就是欧皇的与众不同。但缺点是，又要回忆起被高3生活所支配的恐惧，而我未必是读书的料。2，努力一把，把司天监的采薇姑娘勾搭到手。有了鉴政大人撑腰，我就算不努力，也能过得有滋有润。缺点是，我可能会告别3妻4妾，告别勾栏听曲的惬意生活。这牺牲有点大呀。3，把司天监得到的法器卖出去1件，换取开天门的机会。缺点是，炼气境依旧斗不过护国使郎。目前还是先抱紧司天监和云麓书院的大腿，再谋划后续吧。我有预感，睡眼案的风波不会就此结束。你说什么风啊？我在练武呀，大姑，你是在挑衅我吗？练武，可能是早上经历的事，在他幼小的心灵产生了阴影。这个5岁的孩子，觉得自己应该学武了。哼，我是啊，挑衅你怎么了？爹爹说人争一口气，武夫也是，这叫做尊严。对，我要跟你决斗。吵死了！给你一根鸡腿，算你输了。好的呀。你的尊严呢？大姑，尊严是什么呀？有前途。尊严啊，就是好吃的鸡腿。对于今天下午的事，你们怎么看？啊，事情不是已经过去了吗？你想说，那个周公子可能还会报复？不会，若是平常也就罢了，但今天有云麓书院的大儒以及司天监的白衣出面，我料那个姓周的不敢再搅风搅雨。但我今天在司天监得到一个消息，睡银案的幕后黑手是周侍郎。这么看来，今天发生的事并非偶然，而是周立刻意报复。可以，不愧是能考中举人的读书人，脑子很好用。如果今天这里只有二叔，是兄弟就跟我去砍人。二郎有什么看法呢？哼，考我，当然是先下手为强，后下手遭殃。哼，小样。可以呀，没想到许辞就会说出这种杀伐果断的话。收起你无知又狂妄的想法，
别说你区一个举人，你就算中了状元，也惹不起户部侍郎。爹，我真是你儿子吗？我觉得二郎的想法是对的。我们得罪的不是周丽，而是户部侍郎周显平。周丽也许不敢再打击报复，但是户部侍郎呢？我们不但坏了他的好事，还打伤了他的嫡子这笔账。只要是个有烟火气的人，就绝对没道理忍。况且，徐府在周侍郎眼里，与蝼蚁何异？不妥，我们斗不过周侍郎的。宁愿你结识了司天监的白衣，新年是云麓书院的学生，靠这2层关系，只要我们安分守己，便没人敢招惹。二叔，你可能不知道，司天监的白衣不插手朝堂政事。睡银案时，我不也是云麓书院的学生？今天大哥能回来，是因为周丽不占理，手段太低级。但如果是那周侍郎出手，再来一次银税案，合理合法的让许家满门抄斩。司天监和云麓书院，难不成还能为我们节狱，为了我们对抗大奉律法？可是。我们要怎么做才能对付户部侍郎？堂堂正三品呢？我也不知道，我只是个淳朴的穿越者。怎么办呀？二郎觉得呢？我刚才一直在想一件事：税银被劫，皇上雷霆震怒，显然是对银子很重视，理当会严惩一番。那2个瘪犊子不是畏罪自杀了吗？闭上你的嘴！我能想到的是2种可能：一，户部侍郎背后还有靠山；二，皇上有所顾虑，维持某种微妙的平衡。大哥说过，户部给侍中弹劾周侍郎贪墨国库钱粮，那他为什么没有弹劾另一位侍郎，没有弹劾户部尚书？难道周侍郎的政敌在对付他？老师说过，从古至今，帝王术的核心永远是平衡。皇上没有动周侍郎，说明这事。帝王心术放在平时或许管用，但眼下京察在即，要是能抓住周侍郎的把柄，就有极大的可能把他干掉。京察是组织，就算是皇上也不能不行。儒家的屠龙术，核心就是理智2字，所以周侍郎的政敌不会就此罢休。屠龙术，这还是那个粗皮的快手堂哥？别乱想，我只是古装剧看得多。那大哥觉得应该怎么做？你还是不肯服输啊！周侍郎为什么要制造税银案？肯定不是贪污，因为贪污随时都可以，何必顶着京察的风口浪尖？除非他急需一笔银子，需要这笔钱来填补窟窿，而填补窟窿的原因，正是为了应付京察。所以我们要找出周侍郎贪污税银的真正原因。所以我们要破案。我明白了，所以我们要揭露这件事，让姓周的无所遁形。嘿，我许平志也不笨。父亲是觉得以你御刀卫百户的身份，可以接触户部的卷宗，可以堂而皇之的查户部侍郎。哼，当然不可能，多谢二叔疼嘞。那大哥觉得该怎么办？驱虎吞狼，对付周侍郎的主力不是我们要做的是压死骆驼最后一根稻草。至于怎么做，我还没想好。大哥说的还算不错。再退一步，我们不用去对付周氏了。堂堂3品大员，心机手腕都有，不是现在的我们能对付，但是人就有弱点嘛。只要我们好好想想，一定能找出弱点。周丽，那我们就制造罪名，给周显平的政敌递刀子，
让他们助我等斩杀周显平。大佬，刀已备好，请慢用。经查在即，如果周侍郎的公子做出什么天怒人怨的事，作为父亲，周显平难辞其咎。哎嘿嘿，爹，你怎么掉我挖的坑里了？逆子！皇帝愿意保一次，未必愿意保第二次。我儿辞就有首辅之资。自然。难道你侄儿我就没有首辅之资？二郎啊，所以说书生空谈误国，你也难逃窠臼。好，那请大哥赐教了，我倒要看看。咱们要思考的不是怎么算计周历，而是去观察周历，收集信息，然后汇总起来，大胆的制定计划，再小心翼翼的推敲过程，来判断计划的可行性。辞旧，你有举人功名，能接触到适龄学子，了解一些官场的信息。你去搜集周历的情报，事无巨细，不要错漏。二叔，周府在内城，遇到魏平时要负责内外城的夜巡，你负责监视周府的动静，不要你自己来做，找值得信任的心腹去盯着。周历一天里去了什么地方，做了什么事，接触了什么人，我都要知道。好，原来宁燕也是个足智多谋、办事靠谱的孩子。那你呢？我要为徐府谋一条后路。辞旧，晚点我们再商量细节，顺便向你打听一些事。于是，大哥，你睡了吗？没有。哦，今晚我在辞旧屋里留宿了。大哥，你睡了吗？没有。哦，大哥，你顶到我了。收一收你的肘子。肘子。咱们多久没有同他而睡了？睡着了吗？10岁之后，自从你每年习武花费100两，和我娘关系闹僵之后，咱们也就跟着生疏了。大哥，咱们现在还能睡在一起，林叶妹子就永远没可能了。其实也不怪婶婶，一刀未的差事捞不到什么油水，二叔费尽心力加上俸禄，1年也才200多两银子，一半都喂给了我，另一半才是你们的开销。婶婶心里有怨气是难免的。这次危机如果渡不过去，许家可能就真的完了。周侍郎如果倒不了，清查过后，就是徐府灾难降临之时。我会安排好后路的，大不了经查之后，我们全家离开京城。我和二叔身手好，到哪儿都不愁没生路。只是二郎你苦读10年才考中举人的。哼，功名利禄，过眼云烟。我是读书人，读的是圣贤书，修的是圣贤道，岂会在乎区区功名？二郎啊，你竟有这般觉悟！天不生我许昔年，大风万古如长夜。哎，我的被子呢？哎，辞旧，把被子分我一些。寒冬腊月的，就算大哥是炼精精，也很难受的。嗨。妹妹长大了呀！往日里，二哥不走这边，爹娘的主屋也不在这边，大哥怎么会在内院？都被大哥看到了。结账。差爷，您这就客气了。您能来我这儿用早食，是我的福气。真不要，吃了这么多，这差爷吃了4、5个人的量啊！
不用不用，哪能收您的钱呢？我坐着消食一会儿，你走开吧，别打扰我。好嘞。今天都白做了。大凤王朝的制度积弊已久，虚吏一日不整治，老百姓的生活就好不起来。从古至今，对老百姓加害最深的，永远是大人物们看不见的苍蝇。终于走了，真是倒霉呀！这么多年，第一次遇到吃饭给钱的虚吏，还多给了。二郎，你把衣服脱下来。你要干嘛？咱们换换，你的比较好看。穿好了就出发。你在想屁吃？我们此行的目的地是京郊60里外的青云山。辞教，大哥一直很好奇，你说圣人是一品吗？哼，你觉得我会知道？你不知道就不知道，摆这么骄傲的表情干嘛？那圣人活了多久？你可知道？享年82岁。82岁，堂堂圣人，儒道的开创者，就算没有一品也不会差，只活了82岁。虽然对这个时代的普通人而言算是高寿，但这个世界武力值不同寻常啊，连圣人都不能长生久视。云麓书院不收留外人，这是规矩，即使是我，也无法让老师同意。大哥真有把握？事在人为。这一步我走错了，我要重来，我不管。落子无悔，这是规矩。圣人曰：“知错就改，善莫大焉。”圣人是这个意思吗？难道不是？老贼，你想与我论道，那可以。咱们今天只有一个人能活着离开。老夫也不是吃素长大的。敢不敢再来一局？来就来，谁怕谁？两个臭棋篓子，别吵了。院长呢？长公主来了，院长陪着呢。再过3个月便是春闱，学院的学子们读书的兴致却不高。昨夜我去宿舍转了一圈，挑灯苦读者寥寥无几，仅有的几盏灯火，照的也是棋盘，真是玩物丧志！无耻老贼，输了就是玩物丧志，赢了就耀武扬威，都与李慕白一样，玩不起，与我何干？云麓书院的学子仕途艰难，即使考中举人进士，也很难在官场平步青云，往往是被打发到穷乡僻壤为官，或丢到某个犄角旮旯里发霉，这极大地打击了学院学子的科举热情。此风不可长，得把学子们的科举热情提起来，就算苦苦支撑，也得撑下去。云麓书院不能绝了官场这条路。开堂劝学吧，让院长出面。院长年年劝学，一鼓作气再而衰，不会有太大效果了。得换个新颖的方式，让学子自发苦读，重视春闱。写文章如何？吃力不讨好。那就只有诗词了。自古诗词动人心，做一首震耳发聩的诗词，比开堂劝学效果好多了。但大凤如林，诗词衰弱已久。杨子谦若是没赴任青州，这个活儿倒是可以推给他。景言兄比我更适合在朝为官。老匹夫，你在嘲讽我踢皮球？你行你来。先生，您的学生许辞旧来了。许辞旧，他来干嘛？圣人语录300遍抄完了，请他进来。是。说起来，老夫近来新收了一个学生，是这许辞旧的堂兄，实才惊世骇俗。那也是我的学生。那首“莫愁前路无知己，天下谁人不识君”的诗人，你们为名利遮了眼。哦，还有妒忌。哈哈哈，杨子谦之名必定因为这首诗流传后世，确实让人艳羡。
可家具难得，多少读书人一生也就寥寥几首好诗，能载入史册的更是没有。除了一句莫愁前路无知己，天下谁人不识君，已经是神来之笔。闻之欣然，还指望再来一首？过于在意名利，久而久之，你们肚子里的浩然正气怎么存续？幼嫔所言极是，读书人三不朽，纵使要名垂青史，也该堂堂正正的走大道，而非捷径。是我二人偏了。知错能改，善莫大焉。学生见过老师。坐吧。宁燕，你来学院是因为有家具要给为师鉴赏？学生来此是有一事相求。我们决定在展开行动前，把家中女眷送到云露书院来，这样哪怕真被户部侍郎报复，云露书院也能庇护徐府女眷。当然，我们隐瞒了要报复户部侍郎的想法，只说税银案幕后主使极有可能是周侍郎，而对方如果挨过经查，必定报复徐府。书院禁止外人留宿，这是规矩。长公主不也时时住在书院？长公主何等身份？书院禁止外人留宿，除非皇亲国戚。二郎的毒舌还是那么犀利。景言兄啊，你这学生，我倒有点期待他将来踏入立命境。那可太恐怖了。你是许宁燕？正是学生。听说你颇有诗才，不如这样，如果你能现场做出一首让我们三人都满意的诗，老夫就做主，让徐府女眷暂住书院，并保他们周全。啊，写诗？你们这是逼我白嫖你们？率性作诗还是固定题材？劝学。果然不可能率性作诗，否则我分分钟再拿出一首千古绝唱。在劝学相关的领域理论知名度的话，书中自有黄金屋，书中自有颜如玉。不对，这首诗没记错的话，好像是宋朝皇帝写的。而云露书院毕业的学子向来仕途艰难，辞就考中举人时就感慨过，不知道将来会被外放到哪个穷乡僻壤。我若抄这首诗，不是戳云露书院的心窝子吗？只会适得其反。大哥，我就知道。学生献丑了。辞旧，替我磨墨。给。辞旧为我代笔。我那手书法写起来字像狗爬，认真写字像狗认真爬。三更灯火，五更鸡。正是男儿读书时。黑发不知勤学早，白首方悔读书迟。黑发不知勤学早，白首方悔读书迟。好诗，好诗啊！宁燕果然有绝世诗才，不愧是我的学生，文字朴素却意味深长。三更灯火五更鸡，正是男儿读书时。景言兄，还记得我们年轻时在学院求学的日子吗？我年少时家贫，每天只能吃2个馒头，时常半夜里饿得饥肠辘辘，强撑着挑灯苦读。这就是你3天2头偷我鸡卵的理由？读书人的事怎么能叫偷？那是借，我后来不是还你了？哼，贫苦时1枚鸡卵，不至于如今千斤万两。那是公鸡辞旧，分配之后，不管名次如何，公鸡怎么能下蛋？都有出仕的资格。有考虑过将来吗？我虽不为官，但在大奉官场也有几分脸面，倒是可以为你谋划流经，不必谢我。
如果真要报答，老夫确实有个想法。没人说报答呀。宁燕啊，你转投老夫门下吧。无耻老贼！历史总是惊人的相似啊！两位先生，宁燕确实有问题请教。晚辈卡在炼精境很长一段岁月，始终没有资源和机会踏入炼气境，请先生帮我开天门。我等修的是儒道，怎么帮你开天门？五夫气机如何体内循环，怎么走经脉，这是你们五夫才知道的事。既然开天门需要炼神境以上的高手帮忙，那最开始的人是怎么开的天门？没想到体系之间的差异比我想象的还大。你觉得武道之路是某个人开创的，是一蹴而就的？这是一代又一代的人开辟出来的。也许最开始炼精境就已经是巅峰，有人机缘巧合之下开了天门，于是炼气境变成了武道的巅峰。经年累月才形成完善的武道体系。机缘巧合，炼神境高手帮忙开天门是最安全、最便捷的方法，但这不是唯一。婴儿诞生时含着一股先天真气，随着年岁增长，天门闭合，先天真气藏于体内。要想重新掌握这股气机，就得把闭合的天门再度打开。方法有许多种，除了耳熟能详的开天门之外，还有2种方法：一、吐纳法。吐纳法需自幼修习，日日泡药浴，洗涤经脉，贯通天门。10几年下来，耗费金钱无数，这法子已经被淘汰。2、借外力打开天门，是最初的前辈们采用的笨法子，如吞妖丹。妖丹是妖族道行精华凝聚，内蕴磅礴能量。吞了妖丹，磅礴的力量会强行打通奇经八脉，但因为无法控制，所以是九死一生的法子。哦，原来如此。虽然没有白嫖到手，但也算自摸了一把，这波不亏。谢先生们授课。这学生又谦逊又礼貌，说话又好听。俺也会古代上装逼的妖媚，谁知楼里做呼啸的流放，水眼不见了的妖物来背锅，大风成千鸟，路道有分多少嘲笑，笑看九州时推理我最强，线下世界心照样能破案。射手确实是3更灯火5更鸡，正是男儿读书时。惭愧啊！秋闱之后，我便再也没有挑灯夜读了。这是乍一看朴素平常，却揭示着深刻的道理，发人深省啊！我以前沉迷手谈游山，看到这首诗，我才意识到将来绝对会后悔的。这首诗出自哪位大儒之手？都说诗词无用，殊不知诗词最动人心。许宁燕当真是绝世诗才，他只用1盏茶的功夫，这份水准，别说如今，便是纵观历史也能名列其宝。如此才华，竟然学了武，简直是暴殄天物啊！可惜呀，他已是及官之年，转修儒道为时晚矣。听辞旧说，2人年幼时，其父便定下辞旧读书，宁燕习武。真是个大聪明。哼，那许平志不当人子，白白荒废了一个读书种子，实在可恨可恶。啊去！一首天下谁人不识君，如今再出一首劝学诗，难道我大奉儒林的诗词之道要再次崛起了吗？哇，这首劝学诗必定流传更广，时时训诫读书人。怎么没有署名啊？是哪位大儒所作？此诗必定流传甚广，没有署名。没有署名？
纯净兄，哎，方才还在此处，在那里。庚子末，辛丑初，吾师慕白，劝学有感，作此诗。这也能凑？无耻老贼，快放下笔！半年未见，院长发间隐私又增添了许多。都是烦恼丝。今日上山，文殊院弟子吟诵一首诗：莫愁前路无知己，天下谁人不识君。如此佳作，本宫听了甚是欣喜，不知是哪位大儒新作？这位长公主与寻常女子不同，她从小跟着魏渊学下棋，跟着张慎学兵法，跟着陈泰学治国，圣人经典她倒背如流，文章策论不输国子监学子。博闻强识，学富五车。18岁时，皇帝特许她参与翰林院的编书工作。长公主试图重编前朝史书，惹来群臣抗议，最后不了了之。云麓书院人才济济，却不及人家率性而坐。不，整个大凤如林都以思想麻木古板，缺了灵气，而诗词最注重灵气。院长这话倒是让本宫困惑了。做出此诗者，非读书人，乃长乐县一名虚吏。啊！院长真不考虑出仕？儒家以人为本，寿元不长，院长莫要再荒废年华了。荒废年华，若是能为后世子孙开辟一条求学之路，老夫何乐不为？可惜竹林悟道10余载，呕心沥血，亦跨不过城市亚圣画下的天堑。院长执念太深了，何至于此？父皇邀您出仕，是打算重新重用云麓书院。您若真为了云麓书院的学子着想，就不该拒绝的。哼，是越来越驾驭不住魏渊了，还是那帮诸子贵胄的屠龙术越来越犀利？是为了大凤的百姓，为了天下苍生。百姓，苍生。山海战役之后，大凤的国力日渐衰弱，天灾连年不断，尸位素餐者不计其数，虚吏之祸愈发明显。朝堂诸公只知党争，袖手空谈者数之不尽，实干兴邦者寥寥无几。院长，大凤缺一位缝补匠。3年前，北方蛮子撕毁条约，屡犯边境，劫掠百姓；南方蛮夷毁坏驿路，偷袭军镇，妄图夺回失地，西域诸国冷眼旁观，佛门以此要挟，欲传教中原。院长，身为读书人，难道不应该一展抱负，重振国威吗？非我不愿，时机未到。长公主，请回吧。院长，大事不妙！啊！李慕白、张慎还有陈泰3人打起来了。你一句老匹夫，他一句无耻老贼，小冉是动真怒了。院长带我一同前往。无1丈之内，属圣人学宫。怎么回事？李慕白，你这个无耻之徒！当日与我抢学生就罢了，今日竟做出如此卑鄙之事，圣人的学问都读到狗肚子里去了。身为老师，帮弟子润色文章诗词有何问题？明明是你这个老匹夫嫉妒我的才华。你可闭嘴吧！老夫都看不下去了。姓张的和我急眼，尚有缘由，但关你陈泰什么事？一边凉过去。看来比拼浩然正气是难分高下了。
老夫前些年游历天下，也不是没有收获的。老夫还在呢。啊！这是什么？啊！六品儒生镜，能够学习其他体系的绝学，并将之付诸笔端，载入书籍之中。张胜施展的是古诗的手段，李慕白纸上的妙龄女郎应该是巫师体系。至于陈太施展的，如果我没看错，是道门的金丹。没想到有一天，居然能看见大儒们打架，真是千载难逢，太罕见了！哇！无耻老贼！既然如此，你裤子掉了，李慕白！所有人，裤子都掉！此地禁止同门相残，此地禁止浮空，都给我滚下来！院长，怎么回事？只是在治学上产生了意见分歧，谁都说服不了谁。一试就换了种方式。院长，我举报，他们骗你！这行小子原来都想成名啊！等等，他们刚才对我隐瞒是什么意思？我是那种人。好诗，这首诗是何人所作？他叫许其安，也是我的学生。是老夫的学生。绵阳亭送杨谦之轻舟也是他所作。许其安，这名字似乎听谁提起过。如此大才，却当一名快手，过于屈才了。即使只会作诗，也够本过养在府上，当一位幕僚。他人在何处？他呀，投山去了。据石碑记载，此人生于600年前，活跃于大凤开国之初。彼时，前朝君王昏聩，官令贪污腐败，豪伐鱼肉百姓，中原各地狼烟四起，叛军割据。当时的大周朝廷与各地叛军进行了长达10几年的拉锯战，生活在底层的百姓困苦不堪。2品大儒镜的钱钟在外游历3年，亲眼见证了民不聊生的景象。他满腔愤怒地携民怨至大周京城，以血肉之躯撞散了大周为数不多的国运，而后大凤立国，平定战乱，四海安康。携民怨撞碎一国气运，即使是王朝末年气运衰弱，依旧非人力可为。2品大儒竟这么厉害，我怎么没在3位大儒身上看到“牛逼”这2个字？谁告诉你老师他们是2品大儒镜的？他们只是4品君子镜。大儒有2种意思，一是指学问深厚且有名望的读书人，另一种专指儒道的2品镜。2品镜，例如我们属于前者。云麓书院可有2品大儒？听说200年来，最多只出过3品立命镜。我们学院的院长就是3品立命。哦，还不错嘛。还有，那3位老先生的性格似乎有些浮夸和不正经，缺乏一点沉稳。他们以前不是这样的。君子镜之后是3品立命镜，这或许和立命镜有关。子阳居士也是如此，突然转变性子，跟换了个人似的。我听老师说，子阳居士只差半步便是立命。大哥，我昨天想了很久，如果不是你，爹已经被问斩，女眷冲入教坊司。如果不是你，林月和林英昨天就危险了，很可能遭了信州的欺负。如果不是你，许家可能还沉浸在劫后余生的侥幸里，然后有一天忽然被灭门。谢谢。他就是云麓书院名字的由来。读书人就是雅致，白鹿为坐骑，不是坐骑，
是妻子。也没差。书院的云志里记载，这只白鹿是妖，时常在圣人座下聆听经典。后来化形成人，便陪伴在亚圣身边，一人一妖自幼相处，感情甚笃，最终结为夫妻。人妖之恋在当时不容于世，现在亦然。但是圣人知道后，没有棒打鸳鸯，反而赞同他们的婚事。可见只要有情，人与妖亦能长相厮守。自古人妖之恋皆有魂号，如天人合一，所以这位亚圣的魂号指鹿为马，马子的马，高。仗义死节报君恩，流芳百世万古名，成慧。这块碑是国子监那位亚圣留在这里的。此事要从200年前那一场争国本事件说起。太子者，国之根本。当时仁宗在位，太子之位空悬10余年。争太子之位的2位皇子中，一位是嫡长子，另一位是贵子所生的庶出皇子。那位贵人甚是妩媚妖艳，深得仁宗宠爱。仁宗打算立庶出的皇子为太子，却遭遇了满朝文武的反对。立长不立幼，立嫡不立庶，是自古以来的规矩，就算是皇帝也不能违背。大哥说得很对，礼制是读书人惯用的屠龙术。仁宗多次下旨，但都被内阁封驳回去。而当时带领满朝文武的，正是云麓书院的读书人。这场国本之争，双方拉锯了整整6年。期间，内阁首辅换了4人，朝堂上官员走了一批又一批。这时候，一位云麓书院的读书人接替了内阁首辅的位置，却毅然投入到了仁宗麾下。他顶着谩骂为仁宗解决了此事，闹得沸沸腾腾的国本之争终于结束。而云麓书院因为此事被仁宗厌恶。仁宗他意识到云麓书院的存在不利于皇权的统治。这时，陈慧提出组建国子监，由朝廷培养人才。儒家的衰弱也至此开始。这就是云麓书院和国子监关于儒家正统之争的由来。国子监是国立大学，云麓书院是私立，私立怎么可能干得过国立？大哥有什么感想？我指的是争国本这件事，与学术无关。是觉得涉及到学术的话，大哥这样的泥腿子答不上来。哼，表面是争国本，实际上是权力之争。读书人想施展抱负，必须手握大权，而一个国家的权力体量是固定的。当你手握更大的权力时，便有其他人失去权力。党争的最高境界是架空皇帝，成为无冕之王。怎么，我说的不对？你继续说。很对，但这话不能乱说。儒家的屠龙术再怎么厉害，终究还是皇权更强一些。把持朝政只是一时的，到最后都会被清理，因为臣子永远是臣子。有何破解之法？无解。朝堂如战场，党争一时爽，全家火葬场。不过大哥这里还有一个思路，钱大儒的事迹就是活生生的例子。当你能对一国气运造成影响，你就能从依附皇权的读书人，变成了能与皇权平起平坐的强者。二郎聪慧过人，孺子可教。明明是我在考他。云麓书院虽然断绝仕途，但仍旧是掌握着儒家修行体系的圣地。至于整个儒家体系开始衰弱，200年来最多只出过3品，是因为3品之后儒家体系必须入场为官，还是涉及到儒家气运之类的东西？这块碑是什么意思？为什么会立在这里？这是儒家正统之争的后续，或者说是一部分。那位陈亚圣经才绝艳，他建立国子监后，为了超越云麓书院，历时13年，创建了一套青出于蓝而胜于蓝的教育体系。存天理灭人欲。没错，陈亚圣认为世间万物都依循着某个规律，理是世间最本质的东西，也是最正确的。万物依存于理，才能蓬勃发展。但是人在世间万物的纠纷交错中，会迷失自己，
敌失礼。于是陈亚生的圣人集注制定了一套规矩，读书人遵循这套规矩，便不会出错，便是应合天地规律的。这套规矩将忠、孝、节、义上升到了天理的高度。君要臣死，臣不得不死；父要子亡，子不得不亡。为大义当舍生，为保洁当赴死。那辞旧觉得呢？这是对是错？对还是错？对还是错？我明白了，是思想禁锢，所以才有了这块碑。云麓书院和国子监之争是学术之争，是理念之争。这块碑屹立在亚圣学宫200年，它始终不倒。它一日不倒，云麓书院就一日胜不过国子监。院长枯坐学院10几年，好守穷经，试图反驳碑文上记载的东西，试图创立一套更成熟、更正确的理念。但他失败了，因为它代表着真理，代表着正确。是，不止院长，书院历代大儒先生都在和这块墓碑较劲。可亚圣的思想岂是等闲之人可以驳斥？那边上那块空白的碑是院长立在那里的，但10几年来，他从未上面落笔。不过桌上的笔和砚台倒是留了下来，或许是院长也抱着一丝期待吧。可惜院长期待的那个人始终没有出现。我曾经以为我可以也在石碑上题过字。辞旧，大哥问你，君王重还是天下苍生重？自然是天下苍生。那你读书是为什么？自当是忠君报国。名垂青史，真的是读书人的毕生追求吗？君要臣死，臣不得不死；父要子亡，子不得不亡。凭什么？辞旧，替我磨墨。这次我要自己写。本来就是混口饭吃的小本生，起早贪黑勉强糊口，明明肉疼的要死，却不敢要银子，可怜的像条狗。大凤王朝的蓄力问题积弊已久，满殿衣冠禽兽，一口一个忠君爱国，却从未对底层的百姓垂下怜悯的目光。超凡武力的存在，让封建王朝的弊病展现得愈发淋漓尽致，也让底层百姓连揭竿反抗的勇气都没有。为天地立心，为生民立命，为往圣继绝学，为万世开太平。辞旧，这才是读书人该做的事。自尽？怎么了？没了，是错觉，没什么。怎么回事？好像惹祸了。惹什么祸？惹什么祸呀？这跟我们有什么关系？我们从没有来过亚圣学宫。读书人，你等等我！关键时刻还是读书人应变能力强。我刚才算不算是为学院破开了一个千古难题？顶多是200年的难题，没什么大不了。我们现在怎么办？如果是初入学院的我，会建议你留在原地，等着接受学院师生的膜拜和感激。但现在的我，只想带你赶紧离开。不辞而别是此刻最佳的选择。云麓书院与国子监是道统之争，大哥接受云麓书院感恩戴德的同时，必定招来国子监出身的读书人的敌视。满朝诸子贵，都是国子监。一个税银案就疑惑无穷了，而这比100个税银案还危险、麻烦。辞旧与我的想法不谋而合，很好。二郎不是迂腐的读书人，
这或许是他精读兵法的缘故。哼，辞旧，你是真的高，粗鄙！只要我们离开，事后相信书院不会肆意宣扬，会替我们保密。快看，怎么回事？亲戚，是亚圣学宫的方向。啊，院长和3位先生呢？但城市亚圣的碑文，怎么可能平白无故的崩裂？院长，亚圣学宫清气冲天，究竟发生了什么事？石碑怎么裂了？好事啊！这意味着镇压云路书院气运的封印产生了动摇。在亚圣不出的年代，居然有人能撼动城市石碑。院长，天地立心，为生民立命，为往圣继绝学，为万世开太平。这才是一个读书人真正该做的事儿啊！为官当为民、为国、为天下苍生，不该为一姓之家、为少数几人醍醐灌顶。醍醐灌顶啊！这是谁写的？你们先出去，有什么话事后再议。君子缄默。朝闻道，夕死可矣。方才亚圣学宫精气冲天，10丈之内被隔绝内外。公主莫问了，此事我等暂时也摸不着头绪。长公主，云路书院清气冲天，亚圣学宫被封禁，将此事禀告给魏公，让他盯紧书院，查明此事。是。还有，替本宫查一个人，长乐县衙快手许继安。师傅，我什么时候能踏入6品，成为炼金术师呀？你什么时候不顾着吃，肯安心修行，时机就到了。哎呀，这辈子都不太可能了呀。对了，那假银很容易燃烧，且丢水里就爆炸，根本无法保存嘛。这样不好向皇帝交差啊。皇帝老儿吃饱了撑着，让他滚犊子就是。徒儿可不敢说这话，您自己去。哎，师傅，4师兄都快魔怔了，你也不管管，没事总往城外跑，说什么炼金术奥义的大门已经朝他敞开了。哎，师傅，我觉得许继安这个小快手挺不错，咱就不能把他收到4天剑？哦，您不知道他是谁？哎，就是破了摄影案的人。啊，对了，师傅，什么是嫁接啊？太尉啊，师傅你说，吃东西都堵不住你的嘴吗？哦，师傅，您怎么老是往那边看？太尉啊，师父有些遗憾。师傅您说，师父怎么就不会儒家的禁言术呢？师傅，我错了，你快变回来！师父就再教你一个道理，在炼金术的领域里，绝大部分转换都是不可逆的。我再也不来陪你这个脏老头子了。我问过了，当时并没有学生在亚圣学宫附近，也不知道有谁进去了。石碑上的字迹不属于书院任何一位学子，能写出这么丑的字，我不认为是我们学院教出来的。倘若不是学院的弟子，而今天又在学院内的，就只有恰好在游山的许辞旧和许凝言兄弟俩。难道？一想到那块碑文，真是惭愧呀！我这些年早已断了仕途的念头，一心只想流芳百世，在青史上留下自己的名字。纯净兄高风亮节，劝学师就交给我来指导吧。为国为民，与名垂青史也不矛盾啊。你快立命了！刹那顿悟，豁然开朗。
三品立命境是一个寻找人生目标的境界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道。院长赵守的道是为儒家开创新的流派，为天下千千万万的读书人打破思想禁锢，找出一条新的道路。所以，他一日达不成这个目标，便一日无法突破到2品境。自今日起，亚圣学宫禁止学子入内，这件事不准外传，君子当3缄其口。是。大哥，是否该解释一下？你明明只是启蒙，如何说出那般惊天地泣鬼神的话？哼，那是读书人才能说的话。例如我，瞧把你得意的！万般皆下品，唯有读书高是吧？好歹是9年义务教育，而且还是资深键盘侠，真比偏知识储量。你们这些读书人在我面前只能算弟弟。你们读书人也受着某种思想的熏陶，久而久之，即使意识到不对，也很难挣脱出来。这是思想禁锢。思想禁锢。云麓书院的院长同样被思想禁锢，被城市的学术影响着。他想要突破，想要找到新的流派，但他自己身在漩涡，又如何带领天下读书人脱离漩涡？真正能做到的，只有身在漩涡之外的人。可能正是因为大哥我没读过多少书，才能剑走偏锋，标新立异，不受城市理学的禁锢。大哥一番话让我豁然开朗。小老弟悟性很强大，可惜啊，你没有继承我许家的优良基因，你继承的是李家的。忽然不想跟大哥说话了，这要是娘听了，这小混球就是跟老娘八字相冲。这金步摇，我送公子了，求您以后别再来了。这多不好意思啊！终于走了。虽说解开字谜，首饰可以半折出首饰宝气轩的特色，但这公子这么一搞，在下可以为娘子们解字谜，但省下来的银子得分我一半哦。轮到我了！公子真厉害，猜什么都中。哎呀，那位公子怎么走了？啊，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再来呢。再不走，老夫血本无归了。有人在跟踪我，暗藏着敌意，是个高手。这个时候，如果对我抱有敌意，暗中监视的只有周府。拜访云麓书院的打算是正确的，即使我和二叔身手都不如，但家中女眷是累赘，对付周府的计划刻不容缓。哪儿来的鹅？娘让人买的，说自己家养，羊。应该是自家养比外面买要便宜。没有大鹅吗？大鹅在那边，我去赶出来。大哥，你等我一下。大哥救命！哎呀，此就和二叔在书房吗？我与大哥已经打点妥当，明日就可以送娘和妹妹去书院，正好可以请书院的先生教林英启蒙。林英听到这个好消息，一定高兴的哭出来。对了，有件事要告诉二叔，我刚回来时被人跟踪了。思秀，你呢？就算被人跟踪，我一个9品开窍境的书生又如何发现？宁燕，今晚你留宿府里，我们叔侄俩住得近些，这样好照应。我晚些时候再出门一趟，让于道尉晚上加强附近的巡逻。这倒霉侄儿又想做什么？宝气轩的金步摇，还算你有点良心，拿来吧。妹子，送你的。谢谢大哥。消消气，别跟这个臭小子一般见识。宁燕，
你有银子补贴家用多好，犯得着买这些华而不实的东西？家里又不缺一短食，爹爹吃的饭里还有大哥的凤米在里面呢。宁烨，你哪来的银子？我看妹妹头上的首饰过于廉价，便记在心里，所以节时攒了些银子，再加上宝器轩有猜字谜半价的游戏，总不好说首饰是白嫖来的吧？记在心里，这个家里只有大哥才把我放在心尖上。过了年，宁烨就20了吧？老爷得给宁烨配一门婚事。什么？绿娥就不错，打小就在府里养大，与宁烨也是青梅竹马。娘，你别擅作主张了，大哥的婚事就让他自己和爹爹商量吧。娘，你在大哥心里什么地位，自己没数吗？宁烨与绿娥郎才女貌，知根知底，轮得到你一个妹妹反对？没有，知根知底就过分，还没到那一步。娘是觉得绿娥嫁了大哥，既免了彩礼，又有了理由让大哥搬出去生活。你这孩子从小就不会说话，不愧是我耿直的小老弟。夫人，我就是你的工具人嘛。行了，这事儿你不用操心。不踏入炼气境，宁烨不会近女色的。你至于吗？气到现在。哼，你家那个小崽子一点良心都没有，就知道气我。当初我从你手里接过他时，他还是小猫一样大，是谁把他拉扯大的啊？宁烨让我给你的，你俩是谁都不肯低头认输，他也不好意思给你。这分量居然比闺女的更重，所以放在桌上没有拿出来。那小王八蛋还是有些良心的。小姐，你在窗边看什么呢？没看什么。小姐，你是在等什么吗？没等什么。小姐，快过来梳妆，准备出发了。迟等，你烦死了。娘亲，我们到了吗？我们是太草木皆兵了，从昨晚到现在都风平浪静。如果昨日跟踪大哥的真是周府的人，那么他们已经错过了2次最好下手的机会。但也有可能在周侍郎眼里，我们随时都可以对付，或者还有更大的麻烦缠身。但有件事我们必须要面对，周侍郎不出，我们必死无疑。大哥，这是哪里呀？这里呀，是二哥的书院。我们准备把你送去读书，以后都不准回家了。读书？娘，我不要去书院，我不要读书。你大哥他是王八蛋，是骗你的，吵死了！慕白先生，张胜老师呢？哦，他闭关了。我已经让人安排好了院子。谢先生。舍妹正处在启蒙阶段，先生可否允许她在书院读书一段时间？可以。那么，我们把这2天各自收集到的情报汇总一下，制定对付周府的计划。周丽这几天很安分，大概是被周侍郎警告过了，没有任何违法乱纪的举动，整天与一群衙内纵情声色，出入在赌坊、酒楼、教坊司等地。周丽频繁出入某个宅子，那宅子没有挂匾，应该是他在外面买的私宅，里头住着一个丫鬟、一个婆子、一个看门的老头，还有一个女人。那女人10有8九是他养在外面的。
你们有什么看法？我们学院的弟子虽然与国子监的学子不是一路人，但个人可以有交情。同期的举人偶尔会聚在一起。周丽这个人性格嚣张跋扈，与国子监的许多同窗都有嫌隙，发生过冲突。但他绝对不是无脑纨绔，与他有嫌隙的人背景都很一般。周丽虽然办事方法并不高明，但有一定的心机和城府。他的嚣张跋扈只针对背景和势力比自己低的人，这无疑增加了我们对付他的难度。周丽对教坊司的福香姑娘迷恋已久，逢着去教坊司一定要找福香姑娘，但屡屡在打茶围时落选。福香姑娘，那教坊司的花魁，王捕头说睡一晚这辈子就值了的美人。我原本觉得可以再玩一次驱虎吞狼，利用周丽与同窗的矛盾来制定计划，但那些同窗分量不够，而以周丽的谨慎，让他去惹层次更高的衙内，难度太大，几乎不可能实现。周丽去教坊司的次数极多，如果想套出更多情报，那位福香姑娘是个极好的突破口。辞旧，你别陷入思维误区。对付周丽，我们不可能有太复杂和精妙的计划，因为彼此间的差距太大。读书人最容易聪明反被聪明误，算计人的时候会给自己增加难度，去思考布局的精妙，手段的高超，尤其是自视甚高且熟读兵法的许辞旧。大哥有什么高见？简单，越简单越好。真正没有痕迹的犯罪是激情杀人，涉及的人不要多。第二，事情不要太复杂。如果周丽与某位衙内起了冲突，而那位衙内的父辈又恰好能与周侍郎扳手腕，辞旧，你会怎么做？美人计，借刀杀人，瞒天过海，激将法。好了，别算计了。我们可以乔装，然后逮着机会直接暴揍那衙内一顿，然后扬长而去。宁燕这主意深得我心。就这么简单？简单不代表无效，更多时候留白反而有好处。最近我得罪什么人了？周丽，你他娘的王八蛋！而这种事周丽肯定不会成，但这不重要，大家自由心证，反而矛盾激化了，如何？还不错。那大哥收到什么情报了？我打听到周侍郎的政敌是谁了。户部尚书。户部尚书，周侍郎的上级。难怪户部周侍郎要谋划税银，因为他知道自己即将被头头穿小鞋，急需一笔巨额的银子来填补亏空。而正是因为同在户部，所以户部尚书能逮住周侍郎的狐狸尾巴。宁燕，你是怎么知道这种事的？司天监的采薇姑娘告诉我的，而代价只是这小美人很好收买，这是优点。缺点就是她无心朝政，司天监也不插手朝政，因此知道的有限。这么看来，我们收集的信息还不足以制定出详细的计划。下一步怎么做？我建议去教坊司，从花魁福香那里打探消息。但这件事我肯定不行，我从不去烟花之地。我肯定也不能去，因为我还没踏入炼气境。看我干嘛？老子是会去教坊司的人吗？老子字都不认识，去了自讨没趣。大哥写的诗在教坊司极受欢迎。你大哥是个连勾栏都不去的老实人，让他去教坊司打探，别到时候陷在里面，事儿没办成，身子还被女人占了去。没错。徐二叔拒绝去教坊司，除了那里是文人地盘，不喜欢粗坯外，还有一个原因。徐辞旧拒绝去教坊司，除了学子要注意名声和风评外，还有一个原因。许七安拒绝去教坊司，除了从不去勾栏听曲外，还有一个原因。社会性死亡。内城和外城不同，外城没有宵禁，内城住的都是体面人。为了达官显贵们的安全，黄昏击鼓之后，街上就不能再有人了。众所周知，教坊司是夜里上班的，这意味着去教坊司可不仅仅是打探消息，你还得留宿在里头。而在座的3个男人都是有人设的，正人君子许辞旧，不去勾拦许七安，
顾家爱妻许平志。即使事出有因，做就是做了，改变不了这个事实。我在想什么？教坊司的事先搁置，我们继续打探消息。况且我们也不确定福香姑娘那里是否会有有利的消息。后天重新汇总消息，如果没有额外收获，我们再考虑去教坊司。好，还是我牺牲一下，明晚去一趟教坊司吧。这个时代能住在内城的，都是有身份有地位的人。去教坊司这种文人的地盘，当然得穿回小老弟的衣服。婶婶一心想变卖城外的房产，搬到内城来住，可惜有个吞金兽的侄儿，让婶婶无缘住在里头。老娘裂了！哦，永康街，京城主干道之一。二叔说过很大，没想到这么大，10架马车并排都毫无压力。主干道如此宽敞是有讲究的，皇帝或宗室贵胄出行会有侍卫提前清场。即使有刺客想藏在2侧的楼房里放冷箭，200米的宽度足以让大部分军奴火铳失去用武之地。啊，这马车，我估计奋斗一辈子买不起人家一个车轮子。啊，又没中，看该我了。头壶。老大，我家主人说了，黄金60两，买你摊上的所有东西。只是头壶没投中，直接氪金了吗？规矩就是规矩。这个老道，别的东西先不说，但是金锭银锭摆在摊上没被人抢走，这老道就绝不简单。哎呀，不投了，主人让我们走。老道，多少钱玩一次？1000银子，30步外蒙眼背身投。30步外投壶对于练精进的武夫而言难度不大，但背过身且蒙上眼的情况下，会让武者的手感降低，增加命中难度，几乎不可能投中。但我有绝对的自信，因为我已经连续好几天没有捡到银子了。金锭银锭全是我的了。啊，进了！进了！哇，好厉害啊！停车。老大，这金锭银锭都是我的了。公子3只皆中，2选1。我不要，我只要银子。规矩就是规矩。这2件是罕见的宝物，且是黄白俗物能媲美。公子莫要被金银蒙蔽了双眼。不，我就是想要这些俗物。你这宝物有什么作用啊？老道不知，只知他们是在等待有缘人。宝物不宝物的，谁说的准呢？银子多实惠啊！这位公子，我家主人请你帮个忙。你们主人想要什么？那串菩提珠，我家主人愿意出黄金60两。成交！主人说您可以多投几次，银子都由我们出，若是失败也无妨。一次见，这位看起来平平无奇的年轻人，一身书生打扮，但绝对是个高手啊！这2件宝物都是你的了。啊，你们要的手串，多谢公子。黄金60两到手。也不知道车里坐的是什么大人啊？老道人呢？神神秘秘的。算了，先去把金子兑成银票。在这里，黄金和白银的兑换比例是1比8，60两黄金就是480两白银。啊，这些银子在内城估计只能买个小院子，大宅的那个1万两白银别想拿下了。蛋，用来扇婶婶的俏脸蛋，绰绰有余。你敢？为什么每次赚钱都不由自主的想着要用银票扇婶婶？原主对婶婶的怨念也太强了。快黄昏了，教坊司应该准备开门营业了。除了扇婶婶，480两还可以赎一名档次低些的青楼花魁。
回家好吗？但这样不划算。480两，我可以轮流临幸多位花魁，促膝长谈数月。而为一位花魁赎身，耗尽家财不说，还得负责他的吃穿用度。以我目前的工资，只够养一个正妻。再说，我才不会给青楼女子赎身，公车私用，天打雷劈。哇，这就是著名的国企大宝教会所。教坊司，王捕头说过，正常的青楼是1座2层或3层的建筑，附带1、2个别院，便算是相当有规格的了。但教坊司不需要，因为这一片的院子都是教坊司的。国企就是这么财大气粗。教坊司是有门槛的，最低消费5两银子，勾栏只需要1000。但这不是与姑娘共度一宵的价格，而是开桌费。因此，教坊司的客人主要有3种：一，豪绅巨贾，这类客人最舍得花钱。嘿嘿嘿，王老板，你也来了，你家母虎知道吗？多谢关心。因为平日社会地位低下的他们，对宦官女眷有着狂热的执着。2，官员，教坊司对于他们来说就是下班喝茶聚会的地方，只要有应酬，就喜欢往教坊司走。哎呦，这不是礼部的张大人吗？张大人，一起。值得一提的是，礼部的官员可以白嫖，因为教坊司归礼部管。3，读书人，这类人比豪绅巨贾要斯文，喜欢吟诗作对，又没有当官的难伺候，所以最受教坊司姑娘的喜欢。教坊司的姑娘也分3种：一，宦官女眷，这类女子是最惨的，被迫沦落风尘，受人欺辱。2，战争中掳来的女子。3，教坊司招募的女子。身材不错，勉强可以。真是活到老学到老，王捕头乃无师也。在下长乐县秀才杨凌，久闻福香姑娘大名，特来拜访。美丽的夜生活开始啦！教坊司的花魁总共有12位，根据品韵才色分为4等，福香姑娘属于第1等，号称诗琴双绝。10两银子。因此，这里的开桌费比普通院子贵1倍。公子这边请，大茶尾已经开始了。哎呦，吴大人才子全有啊！对的好，喝！哎呀，喝呀！好，干，喝得好啊！下一位到谁了？这我尚未想出。把酒啊！下一个该谁了？对诗啊！好，有赏！干！在下长乐县秀才杨凌，各位兄台有礼。继续。第一次来，看着挺面生啊！久闻福香花魁大名，特来一睹芳华。这个女人很 nice 呀！到我了，冰冷酒1点、2点、3点。哎，这么快吗？杨公子，到你了。对对子我不太拿手啊，但是对的工整就很难了。有了，丁香花，百头、千头、万头，妙啊！这下联可以啊。脸上的笑容过于直要啊，坐姿有些僵硬，只有在劝酒时才饮酒。评价完立刻不再看了。这位花魁娘子对我们的水平看不上眼呢，一直在耐着性子陪伴。公子，您就坐这儿吧。啊，又有人来了。呀，这公子真俊。好巧，两位认识啊？何止是认识啊，
有过几面之缘，想来许兄还记得杨某，我们在长乐县见过。在下许平安，长乐县学子。幸会。又有人来了？难道？想多了。嘿。让个兔崽子不是说没时间吗？死咒也就罢了，毕竟他的内心真实想法我也算了解一二。宁愿可是从来不去勾拦的。不是说基本吃不饭吗？以前每次我和婶婶闹矛盾，他就说这辈子能娶到这么漂亮的媳妇是8辈子的福气，不愿意和吃婶婶。我呸，还不是来啊！大哥不是从不去勾拦吗？我说我的袍子怎么不见了？爹不是说深爱着娘，从不进烟花之地吗？这9岁大叔和弟弟，我的妈呀！我也生我已死亡了，我不应该在桌上，我应该在桌底。但反正射死的不止我一个人。妙呀，自愧不如。赵兄大才呀，不愧是国子监的读书人，竟然没一个人能对上，过奖了。这位赵公子还挺有才华的，而这3位，可恶！花九泉对对子轮番来了一遍，就是没有诗词。不然我可以吊打在场任何一位。大凤诗词衰弱，读书人不擅长作诗作词，大茶为食，自然就会避开不擅长。小女子有些乏了，先行告退，几位慢饮。这场打茶为结束，如果花魁娘子瞧中了某人，就会让婢子将其留下，引入屋中；如果没有瞧中，婢子就会送客，然后开启下一轮打茶会。我家娘子请赵公子进屋喝茶。怎么办？咱们仨打茶位30两银子没了，哪怕是找一个院子的丫鬟陪睡，3人也得好几两。你们快想想办法！这是钱的问题吗？这是什么消息都被掏出来的问题。等等，无香花魁的称号，诗琴双绝。是。崔舅，问婢女拿笔墨纸砚，你替我代写。啊？我要作诗。娘子，赵公子已经在隔壁茶室候着了。听外头的客人说，他是国子监的秀才。秀才有何稀奇的？不过以赵公子的才气，考起举人也不在话下。我就知道娘子喜欢这种有才华的公子。这么还原的周丽，还不是凭着父亲的官位，便耀武扬威。那赵公子才华横溢，若娘子好好招待，说不定将来能成为一段佳话，名留青史。哎呀，连我也取笑。女子想名垂青史，何其困难！多少读书人渴望不可求之事。娘子，外面那位姓杨的客人让奴婢送了首诗过来。没规矩的东西！娘子已经选了赵公子，岂可更改？是不是收了人家的好处？你即刻将此事交给福香娘子，说杨某在此地等候。放桌上吧。出去告诉客人，福香心领了。哎，你去请赵公子进来吧。是。慢着！谁送来的诗？哪位公子？你快说！好像姓杨。娘子，这是怎么了？哎，娘子，你这个母羊子可出门！你放开我！快放开我！莫要让那公子走了！快追回来！娘子上案子，奴婢立刻去请那位公子。疏影横斜，水清清，暗香浮动，月黄昏。赠福香，赠福香。都散场了，走这福香姑娘不买你的账啊！公子喝多了，区区一个女人，如何懂诗词精髓？不可能啊，他没道理会拒绝我呀。这首诗要是赠与云麓书院的2位大儒，他们能把我当亲儿子养。杨公子，是您做的诗。来了，是我。
我家娘子有请，公子请随我进屋。这不合规矩啊！怎么进去2人？刚才那丫鬟好像说到诗了，我恰好看见她与旁边那位俊俏小哥写了什么。2位，你们与方才那位兄台写了什么诗？随手一句打油诗而已。我听那位公子说自己书法生疏，写不出好字，才劳烦这位公子帮忙代笔。哼，切，不说就不说。此处不可留，让人瞧出我们3人有关系就不妙了。我懂。原本留宿在影梅小阁的话，那些婢子只要1两银子就够了，但现在只能去别院找其他女子，低价是5两银子，这里包括了打茶围的钱。咦，奇怪，二郎这次没有习惯性的独声反问我，为什么知道的这么清楚？但不问也好。二郎，银子你拿去。爹练精进的时候就不惧寒暑，就算在路边睡一宿也不碍事。你身子骨可经不起夜里的寒风。这银案是许家倾家荡产，生活依然拮据。我不要。你就拿着吧。爹，我说了不要。大茶围是文雅如大家闺秀，在踏边是妩媚勾人欲说还休。公子何故如此看着奴家？听闻福香姑娘天姿绝色，是世间难得一见的美人。以前我不信，现在我信了。杨公子莫要取笑奴家。我在茶室等了许久，为何福香姑娘还不见我？赵公子莫怪，娘子已经选了他人。福香姑娘分明是选了我，为何突然改变主意？消遣人是吗？你若不给我个说法，休怪本公子不客气。平儿，既然赵公子不服气，你就把诗带出去，让他看看。诗？什么诗？赵兄，你怎么出来了？赵兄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我输了，输得心服口服。赵兄，那人是写了首诗，对吧？到底什么诗能让福香姑娘破坏规矩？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书从何说起啊？你倒是快说呀，急死人了！众芳摇落读宣言，占尽风情向小园。树影横斜水清浅，暗香浮动月黄昏。好诗，好诗！此诗一出，休杀千古咏梅人。各位，小生要去别处打茶围了，将诗词传扬出去。在下也告退了，为大凤诗坛扬名，怎么能少得了我？还有我也去。走，下一场。奴家要谢过公子，倘若将来奴家能名垂青史，定是公子的功劳。哦，你要怎么谢我？公子，长夜漫漫，不妨先听奴家为你弹奏一曲，助助雅兴。得先打开话题。福香姑娘国色天香，难道没有人为你赎身吗？教坊司的姑娘，哪里是说赎身就能赎身的？即便是遇到个有情郎，礼部也不会同意的。教坊司当红花魁赎身很难，因为是官妓，要走一大堆流程，上下打点，耗费的银子远胜其他青楼花魁。寻常青楼的花魁大概500两至1000两，教坊司的花魁也许还要翻1倍，甚至更多。我现在这中等偏上的收入，也得不吃不喝攒10年。也是，以福香姑娘的美貌，在大凤京城也挑不出第2个。公子不要取笑人家了，人家不过是蒲柳之姿。这大凤京城第1美人是镇北王妃。镇北王妃，又是这个女人。那位王妃出身江南书香门第，9岁那年随父母到玉佛寺烧香，住持赠了她一首诗：出世惊魂压众芳，雍容清寂沐夕阳。万众推崇成国色，魂系人间惹帝王。从此名声大噪。13岁时被送入皇宫，但当今圣上潜心修道，早已不近女色。
19年前，山海关大捷，当今圣上的亲弟弟镇北王作为第2大功臣，圣上便将那位京城第1美人赠予他。第1大功臣是谁？魏公。当初魏公是3军统帅，若非他是宦官，王妃也就不是王妃了。原来是他，魏渊这个人太有名了。虽是宦官，但经才绝艳，文能治国，武能平乱。若非是宦官，考个状元当个首辅，轻而易举。周丽此人好色荒唐，胸无点墨。每次他参与打茶围，奴家就当他不存在，教坊司归礼部管。他一个户部侍郎的公子，奴家也不怵他。好色荒唐从何说起？寻花问柳不是常态吗？此事倒是涉及一些官场秘闻了，人家也是听其他官人说起。杨公子莫要外传。在去年的元宵灯会上，周丽看中了一位姑娘，趁人多眼杂，周丽便上前非礼，还让人打伤了女方身边的护从。谁想那姑娘是威武侯的庶女，那位庶女的生母与威武侯的发妻是亲姐妹，因此那庶女颇受主母喜欢，与嫡女待遇相差不大。主母不会放过那淫贼。威武侯告了御状，户部侍郎上书解释，双方扯皮多日，最后圣上裁定周侍郎教子不严，罚俸1年，赔偿威武侯5000两。周丽禁足3月，若有再犯，严惩不贷。如有再犯，严惩不贷。假设周丽垂涎威武侯庶女美色已久，因前阵子吃了亏，心情苦闷，脑子一热之下，又打起了威武侯庶女的主意，于是派人掳走了威武侯庶女藏在外面的私宅里，打算淫乐，事后杀人灭口。当然，目的是栽赃陷害，我没必要杀了一个无辜的姑娘。公子，难道要和人家做一整晚吗？我还不能破身啊！不做一整晚难不成还做一整晚？官人，公子莫非是未经人事？我前世也是经历过的。福香姑娘，你有没有听说过一种神技？什么神技？沾枕3秒就能酣睡。不信。那你离我远些，我表演给你看。好，1、2、3。杨公子。赶紧溜！等等，我的银票呢？难道是有没小阁里的丫鬟趁我睡着时偷走了银票？我的银票怎么跑镜子里了？你他妈给我吐出来，不然老子砸碎了你！银票从里面出来了，所以这镜子还真他妈是个宝贝。是我欧皇运气滔天，还是那道士刻意将镜子赠予我？他的目的是什么？难道他发现了我莫名其妙的气运？不对啊，司天监精通旺气术的采薇都没有发现我的特殊。道士，我对道门体系完全不熟悉啊，这莫名的馈赠让人心里难安。公子不等娘子醒来吗？我有急事。公子不洗漱再走吗？怎么去那么久？刚回来就洗澡，教坊司不能洗。有收获吗？这样，哦，再这样，然后这样。
大哥，这个计划的核心在于你如何绑走那位威武侯的庶女。先派人盯着，然后找机会下手。武侯的庶女出行不会有太多的护从跟随，然后制造混乱，趁机绑人。可是白天动手的话，很难在众目睽睽中把人绑走。一旦惹来巡城的御刀卫，我们反而自食其果。如果我能解决这个问题呢？醒醒！你怎么混在这里？啊！我刚刚明明在为大郎烧水，他在屋里沐浴。大郎忽然叫我进屋，来人！然后就记不起来了，就是头有点疼。屁股疼吗？不疼。还好还好。钟师兄，炼金术奇才许七安来了，想见您。来得正好。说实话，我有点怀疑你。这几天，我把你祖宗18代都查了个遍。当着人家的面说查他祖宗18代，真的合适吗？查的怎么样啊？太干净了。给你看看我最近的研究。我都编好游方高人的稿，你竟然不问了？上次我告诉他植物嫁接理论，这家伙还举一反三。但是人与马嫁接，大凤从此不用考虑战马资源，士兵们不用担心没有优秀战马，因为我们是成熟的士兵，自己可以当战马，捕捉禽类妖族与人类配种，制造可以充当空军的半妖。嘿嘿，这次来司天监是有事想求宋师兄帮忙，但说无妨。我得罪了周侍郎的事，你应该知道。啊，采薇与我说了，但我不能帮你。司天监不插手朝政，陛下不允许。再说，一位手握实权的侍郎已经超过我的能力上限。宋师兄别急，我需要你做的很简单。啊！这不可能！宋某堂堂正正、光明磊落，绝不做这种事。是我考虑不周。我们继续说说你的嫁接理论吧。恕我直言，这是不可能成功的。你听说过元素周期表吗？二小姐，轿子备好了。今日行程，先去城隍庙上香，吃斋饭。再去文远伯府与闺中密友喝茶聊天。怎么回事？啊！快让开！快都让开！这马疯了！发生了什么？马车撞人了！走了，走了！二小姐，二小姐，二小姐，你怎么样？二小姐不见了！我被劫持了！哎，我刚才偷偷验过货了，这娘们儿漂亮。你真贱，竟然不喊我一起！她还是个雏。废话，这位威武侯的二女儿还待字闺中。他们知道我爹是威武侯，竟然还敢绑架我。你说周公子会怎么处理这娘们儿？一直养着好像不太保险。哼，想多了。等周公子玩腻了，就一把勒死，在这院子里埋了，谁知道？但咱们还能跟着喝几口汤。这娘们儿细皮嫩肉，比高兰里的女子水灵多了。要不是周公子尝个鲜，现在咱们就把她办了。谁让人家是户部侍郎的公子？走走走，喝酒去。这不好吧？万一出了什么事儿？马上就黄昏了，咱们买了酒就回来。周公子，户部侍郎的公子。趁现在，
锁住了。荤话说的不错哦。他会不会出不来？为什么要把院门给锁？强大的求生欲会激发人的潜能，他出得来。不锁门，痕迹就太重了。这座小院就是周丽在外面买的私宅，而原本住在里面的女人和院子里的丫鬟婆子门房，现在都被我关在镜子里。那面玉石小镜可以容纳物品以及活物，我已经试过。哈，这不就出来了？好，得赶紧逃！我是威武侯的女儿，我被劫持了，你们快救我！瞧瞧那边，谁劫持了你？周丽，我不周侍郎的公子周丽。宵禁了，辞教，我们走吧，找个客栈休息，明天回家等消息。陛下，祖上为先皇披荆斩棘，出生入死，后人之举遭人欺凌，陛下不护，岂非寒了天下将士之心？我什么时候劫持的张嘉尔小姐啊？爹，我没有。不吼你血口喷人！先杖责30再说。周丽，关押威武侯庶女的院子可是你的私宅。是，但是既是你的院子，那就不必再说，签字画押。不是我做的呀！少爷，我们不会让你有事的。周丽无罪，是贼人栽赃陷害，就是有罪。证据呢？是啊，你拿出证据啊！我从中作梗。我奉陛下旨意，前来协助办案。周丽，你可有劫持威武侯庶女张玉英？我没有，不是我是被冤枉的。怎样？他说谎。什么？宗侍郎终于倒台了。有件事情想请教大哥。好奇为什么周丽会认下这个罪，或者说威武侯等朝堂大佬会看不穿这个不算高明的栽赃嫁祸？对于周侍郎的政敌而言，周丽不管是不是冤枉的，并不重要，他们会抓住这个筹码，咬死周侍郎。以前威武侯斗不过周侍郎，是因为没有帮手，眼下就是天赐的良机，所以他那天赴甲上殿，闹得满朝议论纷纷。但我想不通的是，这事并不是周丽做的，周侍郎和他同党，心知肚明，理当做出应对之策。你当我那天为什么要去司天监？还记得司天监8品叫什么？忘记师。当初税银案就有司天监的术士参与案件的追踪审理，这案子乍一看不合理，但如果细查又会发现没有留下什么蛛丝马迹。大哥我这方面是专业的，再加上党争的关系，案子注定又麻烦又难查，那么最简单有效的方法当然是找司天监的术士。所以大哥收买了司天监的术士。粗鄙，炼金术师的事怎么能叫收买啊？是等价交换。元素周期表，许其安，你真是个炼金术的天才。辞教，你记住，这天底下除血亲之外，任何的朋友和敌人都是因为利益2字，尤其在官场。将来你入朝为官，大哥希望你能做能臣，而不是清官啊！记住，和光同尘。和光同尘。倘若我将来迷失在权力的迷雾中，那是你自己的造化。当然，如果你成了祸乱朝纲的奸臣，大哥会清理门户的。好，他日大哥要是成了为祸一方的武夫，我也如此。二叔，你要为我们做见证。滚！张口闭口同是曹哥，当老子不存在！与你说过多少次，握笔姿势要端正。知道啦，先生。那你倒是改回来呀！改什么？还是不写字了，你随我念3字经吧。人之初，性本善，
人之初，性什么？人之初，性本善。人性本善。你中间停什么？我忘记了嘛。你，我就不信教不会你了。云麓书院何时多了稚童？长公主，稚童无礼，长公主莫怪。这2位是书院学子的家眷，因家中有事，便让女眷们暂住书院。避难？哪位学子？家兄许新年。许新年，许七安的堂弟。什么时候的事？快1旬了。1旬？恰好大概1旬前，许七安与周侍郎的公子在闹市发生冲突，把女眷送来书院，而家中男人依旧留在京城。这是打算谋划什么？1旬不见，院长气色天差地别。圣人说：“学无长幼，达者为先。”看来和那天亚圣殿亲戚冲销有关。那天到底发生了什么？院长可知周侍郎被罢官充军一事？对于大凤官场来说，这只是党争拉开序幕的第1步。书院里能与老夫手谈的人不多，长公主今日既然来了，就陪老夫下一局。与本宫下棋，院长何必自取其辱？没想到老夫闭关数日，京城就出了手惊世佳作。意境之深远，遣词之优美，神韵之卓然。宁燕那首“天下谁人不识君”也相差甚远。这杨凌是谁？有此才华，我竟从未耳闻。似乎是长乐县的一位秀才，于教坊司中写字赠予，花回福香。我觉得应该立刻通知院长，这样的人才绝对不能埋没了。有理。子修，看来为师让你抄写的圣人语录，对你裨益甚深啊！抄写圣人语录有助于踏入修身境，老夫怎么没有发现？我确实触摸到了修身境的门槛，但那是在见到大哥写在石碑上的4句之后。当然，这事不好当众说出来，哪怕大家对那4句话的出处心知肚明。你2人住在京城，可知最近京城出了首绝世佳作？宁燕，你虽有诗才，但也不要自傲。须知天下读书人，藏龙卧虎啊！老匹夫就是嫉妒我们收了个好学生。虽说现在的读书人缺了些灵气，但终归是有个例的。那杨凌未必能再做出第2首，但以宁燕的诗才，将来定有第3首、第4首。对，宁燕无需与他较真。这首诗也是我大哥做的。小老弟，你皮痒了，今儿直接把我卖了。什么？杨凌是我的化名。你去教坊司做什么？少年慕爱。千古绝唱，你用在一个风尘女子身上，她配吗？是，用在你身上就好了。咏梅便咏梅，应梅小阁赠福香，简直俗不可耐，生生糟蹋了一首好诗。如果改成云麓书院赠慕白先生，你应该就笑出猪叫声了吧？将来有好诗好词，一定先让2位老师修改润色。既然宁燕有2个老师了，那为什么不能有3个？怎么突然涌出一股凉意？妹妹在书院启蒙多日，不知可有成效？你那妹妹当真是心智坚定，坚不可摧呀！1旬之间，教她的先生换了4个，都发誓这辈子不为志同启蒙。林音啊，林音，不愧是你。爹爹，你终于来接我回家了。看来林音在书院启蒙受苦了，书院的先生一定非常严厉。
大哥身为长子，你终于来了，受父母喜爱。林一无所顾忌地投入到父亲的怀抱，而夹在中间的我，啊！一旬没见，妹妹清简了许多。大哥，回家吧。嗯。老爷，我不在府里这段时间，有没有出去鬼混？没有。又没问你们。大哥今天休沐，约我出去逛逛吧。好。不行，万一又遇到周丽那种流氓，我今日也休沐。明月，爹陪你出去吧。算了，不然觉得头有些晕。老爷，老爷！啊！门外，大更人来了。在大凤王朝，打更人这三个字，往往与问罪、入狱、抄家等血淋淋的字眼挂钩。哪个是许七安？跟我们走一趟。是我。两位大人，我侄儿犯了什么错？白天不做亏心事，晚上不怕打更人。好，我跟你们走。打更人找我做什么？为了周丽的案子吗？不可能。虽然我不保证能完美犯罪，但在没有监控设施的大凤王朝，不可能查出是我绑架的张家二小姐。即使有蛛丝马迹，也不会这么快就锁定。嘿嘿，小人是奉公守法的良民，仰慕大人为国为民，劳苦功高，奉上10两银子，请大人喝茶。大人能否告知小人发生了什么？打更人规矩森严，受贿超过10两，杖责50；超过50两，流放；超过100两，斩首。你觉得我会为了10两银子摆板子？得加钱。收了30两，你我各10两，剩下10两，今晚去教思坊打茶围。我只是奉命带你回去问话，具体内幕不太清楚。我的30两白银。到了衙门，你牢记一句话：该说的东西不要隐瞒，不该说的打死别说。我他妈，这道理难道我自己不知道？到了。不知道我会不会被送进打更人的大狱？那里可是吃人不吐骨头的地方，还是静观其变。进去。哦，对了，忘了跟你说，自求多福。又见面了。啊！我问你答，若是说谎，大刑伺候。回答问题之前，先整理衣冠，这是最基本的礼仪。你知道税银案的幕后主使是前周侍郎吗？听司天监的采薇姑娘说起过。那你知道周丽对付你，也是出于报复？想到了，那天司天监白衣们冲入刑部救我，众目睽睽，这个无法否认。你知道周丽想置你于死地吗？知道。所以，为了不被周家报复，你绑架了威武侯的庶女，嫁祸给周丽。果然是为了这件事。啊！大人说的话，小人听不懂。威武侯庶女被劫持那日，你未在长乐县衙门当值，去了何处？小人勾栏听曲去了。小人的确渎职，时常偷溜去勾栏听曲。这一点，王捕头等虚力可以作证，因为大伙都是这么摸鱼的。那你怎么解释评书的事？衙门发放评书的记录里，多次显示你去了内城。小人冤枉，小人从未去过内城，从未在衙门取过评书。他们在夸我进内城都是托人办的评书，手脚干净着，而委托人是杨凌，和我许七安有什么关系？论其审问技巧，我也是专业的。从他的这些回答里，我们居然没有抓住任何的蛛丝马迹。不错，如果不是我们提前掌握了证据，光凭刚才的对话，说不准已经相信你了。又是在诓我，语气还很有把握似的。10月初1壬戌日，许七安自原路书院返回，与宝气轩购金步摇2只，途中遭人跟踪，疑似州府的人。当晚，吴金退州府刺客
10月初2，癸亥日，以女眷至云麓书院庇护。10月初5，丙寅日，进内城，入教坊司，留素隐梅小阁一夜，赠福香，疑似许七安所作。10月初7，戊辰日，驾马车冲撞威武侯庶女，以未知手段接走威武侯庶女。哼，你还有什么想说的吗？大个人在跟踪我，在我去书院那天就跟踪我了。这些天所有的谋划都被大个人看在眼里。完了，不合理。既然大个人目睹了全过程，为什么不揭穿我，反而要等到周侍郎倒台之后才请我过来喝茶？小人认罪，一切都是小人干的。2位大人如何处置？悉听尊便。徐七安，你很聪明，非常敏锐。如果你在刚刚的试探中露出破绽，或者在铁证面前被摧垮心智，那么迎接你的是真正的制裁。而现在，迎接你的是打更人的邀请。打更人的邀请？我？当时在府衙后堂，我就认为你是个人才。只是打更人有规矩，练气境是底线。是因为我手段够脏，心思够缜密，所以破格录取。当然，最主要的原因是长公主推荐了你。长公主？好像在云麓书院里听说过的，但我们从未见过。她为何向打更人推举我？除了这些，2位大人不举报我的原因是……你应该知道打更人的职责。打更人的职责，监察百官。参谋国库钱粮的周侍郎与打更人不是一个阵营，甚至周侍郎的倒台也有打更人组织在推波助澜。周侍郎迟早要完，只是你的小小计谋帮我们加快了进度。孙大人，按之前约定好的，这个人我收下了。你跟他还是跟我？我们俩都是银罗，但他这个人死认理，不知变通，跟着他的铜锣过得一般，而跟着我的铜锣，最多3年就能在内城买一栋还算不错的小院。工作3年，首都一套房。当初税银案时，李大人给了我将功赎过的机会，这份恩情我一直记着。我想在他手底下做事。懂得知恩图报是好事儿。本官李玉春，你可以直接叫我头，喊李大人也可以。喊你春哥行不行？李大人，在我麾下做事要无愧于心，这一点你切记。在打更人里，最底层的是白毅，其次是铜锣，是正经的打更人，至少练气境，往上就是银锣，银锣之上是金锣。打更人最高层次的职位，大凤京城只有10位金锣，直接听令于魏公，而打更人的职责是监察百官，守护京城。你现在是炼精境巅峰，我有2个建议：一，慢慢积累功勋，等待机会；二，支付400两银子，我帮你开天门。我选第2个。哦，挺有钱的嘛。司天监的采薇姑娘借给我的。你可以呀，进来一趟成同僚了。我叫宋霆锋。周广孝，跟着李头做事啊，没那么多勾心斗角的破事儿。坏处就是捞钱的时候要谨慎，不要太过分。那你能把30两银子还我吗？我什么时候收过你的钱啊？办完入职手续后，还需进行最后一项流程——测试资质。测试资质？摸水晶石吗？资质测试是魏公定的规矩，设立的流程，分别是智、力以及问心。愿以身心奉尘煞，不为自身求利益。这是魏公写的，用来警醒告诫我们。很显然，这并没有什么用。你还没练气境，战力就不需要测了，先测试智力。假装没听见。1炷香时间内猜出哪个盒子里有东西，你可以挑选其中1人询问，但只能问1个问题，而他们之中只有1个人说真话。这个问题很难，
你仔细想，虽然魏公说这只是小游戏了，但能猜对的人很少。我虽然事后悟透了，但已经过了1炷香的时间。据说只有金罗大人们才能在20息之内悟透这题。哎，这种简单的逻辑题，我上辈子不知道啃过多少。测试开始。如果你是他，你会告诉我什么？没有东西。东西在这只锦盒里。啊，正确。多久？不算丽媛愣神的功夫，12息。他能破摄银案，看来不是瞎猫碰到死耗子。问心关在楼上，你从这里一直走到顶层就成。这一关没有要求，但你要记住随心而走。过于做作的话，评分会降低。评分？资质测试评分4等，甲乙丙丁，资质越好，自然越容易被栽培。我是乙，我是丙，我俩在外面等你。呵呵，我是个大壮丁。啊？怎么楼梯口有面铜镜在这儿？啊！这镜子有问题，会让人强行进入贤者时间。这座圣人雕塑与云露书院的差不多。我知道问心观的真正含义，测试道德品质。那面镜子的作用是让人无法做出违背心意的举动，故意上香礼拜。糟糕，我没有礼佛，没有拜道尊，没有拜圣人，这说明我是个不敬神、不礼佛、不屑四书五经的人。第5层的这位，我一定要拜，不拜我就完蛋了。一个无君无父、无视神佛的人，是不容于这个时代的。哪个人是隶属于皇帝的间谍、护卫机构？他可以不敬三教，但不能不忠于皇帝。我这种人间之血，不但会被踢出大个人衙门，宋典还会翻我陷害周丽的旧账。拜，君王，给我拜！啊！魏公设立问心观时，有过一个交代：倘若有人连续5楼不叩不拜，那定是十恶不赦之徒。可再给一次机会呗！于是魏公又给了一个机会，单独设立了第6关。只是那一关从未有人去过。你放松身体，别抽筋了，随我到后面来。大人，请。杀尽敌酋100万兵，腰间宝剑血犹星，归来手持黄金锏，满朝文武未敢言。魏渊放这首诗在这里干什么？斗诗？不可能！我知道了，魏渊这2首诗都有尽忠报国、威压百官的意思。这首诗摆在这里是为了共情。倘若那个无君无师的十恶不赦之徒真的秉性恶劣，在问心观里，他是无法对抗自己的本心，强行写出共情诗的。反之，说明他还有珍贵的品德在身。魏渊愿意给一次机会，笔墨伺候。好。我虽然心中无君，亦不屑敬神礼佛，是个地道的唯物主义者，但我非十恶不赦之徒。我心中有正义，脚下有原则。我从未鱼肉百姓，从未依仗虚礼身份敲诈勒索，即使这是社会常态。你要共情，我便赋诗一首，如你所愿。尔时尔落，民脂民膏，下民易虐，上天难欺。问心关已结束，结果出来前，大人莫要离开衙门。每一位打更人的资质都需魏公亲自裁定。小人这就给魏公送去。终于结束了。跪了几次？你脸色看起来不太好。我想找个地方坐下来喝茶，休息一下。何止不太好，
我感觉自己在生死边缘徘徊2回了。去教坊司请福香花魁。这个梦啊，我年轻的时候也做过。再给你请个勾栏女子敲肩揉腿。阳光明媚，万里无云。在此处看风景，不比在室内看书更有意思。能看的书越来越少了。我近来听说司天监多了一本蓝皮书，上面记载着天地万物的本质，甚是好奇。杨艳，再过1旬就是陛下祭祖的日子，通知下去，加紧内城的巡逻，缩减内城的通商。义父，你真不打算这户部侍郎的位置安插自己的人？这是必要的退让。魏公，这是新晋铜锣的资质测试，请您评判。倩柔，当初你答题时用了几息15息，杨艳是19息。这位新晋铜锣是12息。12息，还不错。能在短时间内勘破水银案，这份才智不奇怪。捧河的丽媛愣了5息左右。不可能！也就是说，思考的时间只有7息，何等敏锐的思维！义父，这人给我吧。是在你名下，他跟着银罗李玉春，你们见过他？那天在司天监。原来是他，口出狂言的小子。此人是长公主推举的。长公主？虽是炼精巅峰，但我瞧他心思活络，是个能做事的，就特许他加入大更人。义父，怎么了？万星关一口气走到5层，竟是个比我还狂的小子。义父，怎么处置？哼，22路，民脂民膏，狂妄！10君之路，单君之忧，义父觉得呢？有朝一日，那小铜锣升到了金锣，你们与他辩论去吧。义父觉得那小子将来能成为金锣，只要他是武夫，那就没有问题。3教各有规矩，术士受人间气运拖累，巫蛊亦然。当世之中，唯有武夫最纯粹。我虽厌恶武者以力犯禁，却也不得不承认，越是桀骜的武者，越能勇猛精进，心中无所敬，无所畏，才敢颠倒乾坤。桀骜不驯为武夫，胸怀天下为侠，侠之大者，为国为民。贾胜，大更人建立以来，得此评价者屈指可数。国光义父，坐进去。终于要踏入炼器境了，传闻这洗髓液就值150两银子。你没有破身吧？没有。桃，你是炼神境？那炼神境后面是铜皮铁骨，对吧？名字不好听，为什么不叫金刚境？显得我们武者都是没文化的泥腿子。佛门3品叫金刚。原来如此。桃，天下诸多修行体系，哪个最强？他们都认为自己是最强的。啊，懂了。不过，天下所有体系都有一个共识：武者最粗鄙，最上不得台面。因为武夫只有怪力，却没有神意。这只是表面，里头还有更大的秘密。涉及到修行体系的上限，这些知识你有空可以自己去藏书阁看。不过反正我要在这里盯着你，便与你说道说道。在你的认识里，1品是不是体系的极限？难道不是？不全是，各大修行体系的品级原本没有那么清晰的标准，直到圣人晚年把天下修行体系划分为9品，然后一直沿用至今。但是圣人并没有把他自己划入到品级里，除了圣人，还有4位在品级之外：古神、巫神、道尊、佛陀，他们被誉为万劫不磨，永生不死。我听说圣人只活了82岁，按照头你的说法，他应该长生不死才对，所以
其中有夸大的成分。其他体系都有超越品级的存在，但武夫没有。一品武夫就是当世之最。所以大家都觉得武夫是最粗鄙的体系。不对啊，司天剑的术士也没有。但不可否认，术士是所有体系中贡献最大的。术士9品，医者，妙手回春，救死扶伤；术士7品，风水师，堪舆地形，为百姓和王公贵族选墓地，布置家宅；术士6品，炼金术师，极大推动了社会发展，满足了老百姓物质需求。其中，宋清同学是其中翘楚，他为人兽事业呕心沥血。此外，司天剑的术士还负责更新制定黄历。相比起其他体系，术士简直是为国为民的榜样。头儿，我的身体突然开始疼了。疼就对了，吸精伐髓，再过1炷香，你会感觉自己正被千刀万剐。到那时，就是我为你开天门的时候。所以，我们的皇帝陛下20几年来潜心修道，是为了长生不死。当今圣上封了一位绝色道姑为国师，并潜心求道20几年，是举国上下皆知的事。甚至有落魄文人写了皇帝陛下与绝色道姑双修艳史。武夫虽然没有超越品级的存在，但应该能延年益寿吧？何必追逐虚无缥缈的长生呢？你炼金用了多久？17年。慢了些。拥有充足资源的世家子弟，16岁左右就能炼金巅峰。考虑到身体发育问题，15岁是极限。但是，就算是世家子弟，也未必能顺利踏入炼气境，因为除了需要每日打熬体魄的毅力，摆在他们面前的还有美色这一关。越是钟鸣鼎食，越容易陷在美色里。而炼金境只是武夫体系的初始，要达到高品境界，延年益寿，这有多难？我懂。那福香姑娘肯定早晚骂我一遍禽兽不如。头儿，我快到极限了。差不多可以了。药浴的作用是刺激你的身体，让沉睡的气机觉醒。开天门是件很困难的事情，资质好的，我只需要运转气机在你体内走3个周天，你就能自己寻出气感，从此内外交感，晋升炼气境。资质越差，气机运转的次数就越多，而正常人的极限是9个周天。如果第8个周天你还无法自寻气感，那你就不适合武夫这条路。我很期待你的资质。只运转了1周天就能自寻气感？头儿，好像蛮简单的。你自己运转几个周天试试，我看看情况。身体里有一股新生的力量在四处乱窜。舒坦。气机外放，这是炼气境初期的神意，很好。你继续运转周天，搬运是强大气机的修炼法门，同时也不能松懈对体魄的打磨。我出去一趟。我遇上的是绝世天才，我得去问问魏公，资质测试他是几等？如果是以上，没准能晋级甲等。甲等可是金罗的资质，他会成为打更人重点培养对象。但他没有参加战力考核，以上是不可能的。是我想多了。魏公，正说到你呢，幸运的得了一位人才。人才？许其安？魏公对他竟如此褒奖，可我还没把运转1周天的事情告诉他呀。小人想知道许其安的评级，顺便向魏公禀报一件小事。你自己看。你收他在麾下，确实该知道他的评级，但不要想太多，也别太在意，平常心就好。当然，记得不要到处宣扬。假上？怎么可能是假上？我在打更人当差10多年，从未见过有假上评价。即使是金罗，资质也只是甲而已。许其安是炼金境，战力那一关是没资格测试的。也就是说，他仅凭2个测试，就获得了甲上的资质评价。难怪要禁我的嘴。这事要是宣扬出去，哪个打更人能服？记得守口如瓶。你有何事向我禀告？我已经为许其安开天门了，按照规矩收了他400两，还回去吧。
甲上资质的人才，本就有资源倾斜，他天资不错，几周天寻出气感。1周天？不可能！唉，下去吧。是。需要特别关照吗？无需拔苗助长，且看着吧。千柔，你与他年纪差的不大，他如今还无法与你相提并论，往后就说不准了。挺好，也让你有些动力。李大人，什么事儿笑成这样？小事小事。我现在的状态，感觉能打10个以前的我。原来二叔和我切磋时根本没认真，还假装一副用心对待的姿态。要是他使出全力，我恐怕会当场去世。大哥，哎呀，你别走来走去的，晃得我头疼。老爷，你去跑跑关系也比干坐着好。跑什么关系？打更人带走大哥的目的还不知道，现在不是打点的时候。这小兔崽子，就知道惹事，就知道惹事。老爷，大郎让人带话来了。大郎说他已经成了打更人，今晚不回家了，莫要挂念。成了打更人？这铜锣是独属于打更人的制式法器，既可以充当盾牌护住要害，也可以敲击锣面，发出震荡音波。哎，这不是增强版的铜锣吗？听起来好像一般。宋清送我的护心镜可是能抵挡炼神镜攻击3次，铜皮铁骨镜1次。司天剑出品？当然，法器只有司天剑的4品阵势能炼制。你明天准时来点卯。头说呀，你以后就跟着我们了。周大人、朱大人，李璎珞传唤。春哥，春哥真是个精致的老男人。太康县的大黄山出现了妖物踪迹，吃了不少人。你们去跑一趟，查明情况。如果妖物境界不高，当场格杀。京兆府6扇门的人会协同办案，他们已经在横门外等着了。好，许千安你也去，积累点经验。你的战力测试不是没做吗？这就当是实战了。一起走。有不成人，我刚一任职就碰到这事儿，我到底是欧皇还是废旧？京城有2个副国县，太康县和长乐县。太康县北边有一座大黄山，主峰高1000多米，山脉纵横10几里，内藏丰富石灰岩，养活了周边数百上千的灰户。年中开始，大黄山领域的河流中出了一只妖物，经常上岸吞吃活人，已经有不少灰户命丧妖物口中。没了，卷宗缺乏详细情况啊，这应该是刚上报的案子，所以需要我们去调查完善卷宗。宁燕，佩刀往上挤2寸，法官的位置不够正，往左歪1寸。是，神经病啊！这种熟悉的脚感。走啊！啊，好。银子跟住了。我丢了3000银子。3位大人，卑职吕青，我已命人把马匹牵到城门口，咱们上马车说话。一个练气境，2个练精境。税银案是我们京兆府经手的，我记得他，许七安。此人颇有能力，我屡次劝说府尹大人招揽他到府衙任职，却没想到已经加入了打更人。说起来，我到现在才知道，为什么当初税银案没有移交刑部，而是京兆府和打更人协同办。因为刑部与户部的周侍郎眉来眼去，有同党。卷宗内容简陋，很多细节没有说清楚。案子是你们府衙先接手的，我们相互交流一下。好，妖物是6、7月份出现的。最开始，当地的灰户时常失踪，家人找寻时，在河边发现了怪物的爪印以及血迹。之后，接二连三的灰户失踪，河岸边的爪印也越来越多。当地的村长集结了灰户们，在河里撒网，打算捕杀妖物，但没有成功，渔网很轻易就被咬破了。
是2期嘞。 6、7月份的事儿，怎么现在才上报？妖物只是进山的灰户，没有袭击村落，所以一开始太康县令没有在意。直到死的人越来越多，这才派遣捕手，联合灰户捕杀妖物，但一无所获。随着经查将近，太康县令不但不处理案子，反而打算压下来。这事经查过后再说，别让那些灰户乱说话。灰户们不敢上山烧灰。 但赋税依旧要缴，实在没有法子，灰户们便绕远路进山，避开河流。结果出了意外，那次进山烧灰的20余人再也没有回来。附近灰户实在没有办法，就告到了我们府衙。有大黄山和附近村落的地图吗？带了。考虑到妖物境界未知，我们打算先自行探查，不带当地的灰户，免得出了意外无法顾及。 我有个猜测，他袭击百姓是有规律的，或者说有很强的目的性。这或许不是一起简单的妖物作乱，他最开始只是吞噬靠近河边的灰户，随后范围开始扩大，以河流向两岸向外辐射，一直到进山吞噬灰户。这并非是单纯的为了猎食。首先，大黄山这条河绵延数百里。 河内不缺鱼虾，野兽的择食是根据环境来决定。大黄山里有什么让他在乎的东西？到了，这条就是流进大黄山脚下的河流。哦，东西给我。这就是妖物的脚印。给你们仨炸药，以爪印为中心，我们去下流丢炸药包。你们去上游，看能不能把妖物逼出河。大凤王朝对火药的管理非常严格，不仅配方保密，连制造火药所需要的材料也全数被朝廷垄断。即使是打工人以及吕青等府衙快手，对火药的成分也只是略知一二。如果司天监的术士在，一下子就能锁定妖物的位置。哼，司天监的术士比我们打更人更高贵，只听令于圣上。这种小案子，别指望能劳动他们。司天监的术士很高贵，我怎么不知道？刘捕头，看来他是不会出来了。我建议进山看看。进山检查灰户们采集石灰岩的地区。走。我们都搜寻了这么久了，一点有价值的东西都没有找到。妖物不出水，搜山的话人手不够。刘捕头，你有什么建议吗？选一个人去找附近的村长，剩下的留守在这里。如果没有收获，我负责去司天监找术士帮忙。说的这么有把握，司天监的术士能听他的。小人终于等到几位大人了，你们再不来，村里百姓就揭不开锅了。本官问你，最后进山的那10余人死在了何处？在南边，是从河流的反方向进去的。那边有烧灰的窑子，零星几个点儿，没有这边多。带我们去。是，就是这里。我们进窑子看一下。情况不对，挖得太深了，这哪里是窑子，分明是人为开凿出的隧道。窑子不用挖这么深，这明显是在开凿什么东西。石壁上也没有烟熏火燎的痕迹。怎么回事？我不知道啊。开采的是这东西，这好像不是石灰岩吧？齐安，你搞什么鬼？硝石，硝石是制作火药的主材料。火药，火
我要是大凤的秘书，乃镇四海诸国的手段之一。但凡与火药相关的配方、材料，大凤都管制得非常严格。大黄山发现了硝石矿，并有开采的痕迹。不妙，立刻回京城上报此事。绑起来带走。大人冤枉，小人真的好不知情啊！李长应该是不知情，否则不会带我们来。所以妖物驱赶挥霍的原因是硝石矿。许七安，小心！我去，偷袭！长击力道，炼神境！徐宁烨，什么情况？滚进去，别出来！打死我都不出来！手上都是鳞片。这是炼神境的妖物，我好痛！不痛了。你们用军弩助阵，攻击他眼睛、下颚、口腔。是，好。闷葫芦，我的铜锣法器你拿去，一面铜锣无法抵挡妖物的舌头，你负责正面牵制，自己小心。行。虽然铜锣可以抵挡炼神境全力一击，可刚才妖物是在许宁燕毫无防备下偷袭得手，他有可能被震碎了心脏。通灵只有1天的话，未免也太惨烈了。闷葫芦，趁现在！哎，大兄弟，你等等！我来。炼神境真难对付。炼神境的武者妖族拥有旺盛的精神力，可以辐射四周，让周遭的景物纤毫毕现于脑内。任何跟踪、埋伏、锁定、杀引，都无法逃脱炼神境武者的洞察。什么情况？他怎么突然翻了个身？炼神境的偷袭洞察，可我们都没攻击他。可恶！我刚准备射击，他就感知到了。偷袭对炼神境的高手不管用，最稳妥的办法是继续等待机会，让他们重创妖物，降低他的灵权。但按照目前来看，3位炼气境加2位炼精境，根本打不过一头炼神境的妖物。成功了！这么拼，你不要命了？你没死。哼，差点。如果不是宋清给我的护心镜以后，单靠那面铜锣的话，我童子身还没破就殉职了。作为一个穿越者，可太丢脸了。小心！好险！扯平了。许宁烨，你没死。是蛊毒，你们也抹在刀刃上。你哪弄来的这东西？这东西有用吗？我好了。放下！尸蛊毒有效。哼，该反击了。闷葫芦，好。没事吧？断了几根肋骨。后退，小心这东西又吐舌。哎，跑了！追，不能让他跑了。前面是河，妖物一旦入水，再想消灭就困难了。刻着阵法丸的军弩是司天剑的法器，他跟人只有铜锣是法器，他这是自己的私产。
竟能预判出妖物下水后的位置，并准确射穿大脑。这份敏锐的洞察和判断力，简直可怕，而且还非常谦逊低调。我一向运气好，比那些看不起女人的男人强多了。原来就是你这妖孽在祸害我们！狗东西，狗东西！行了行了，我有话问你，南边那个山窟什么时候开采的？那是以前留下的窑，南边石灰岩不多，路又不好走，很多年前就废弃了。老朽也不知道什么时候开采成这样的。那边以前经常有人走吗？倒也不绝人迹。你且先回去，等待府衙传唤。你直接说偶尔有人走不就成了？跟我转什么尾？嘿，他似乎对你很有好感，一路上都在童亮面前称赞你。你想说什么？有屁就放！吕捕头在京城六扇门里颇有些名气，至今尚未婚嫁。每个男人都渴望成为某条路上的独行者，不是吗？嘿嘿嘿。那你努力。吕捕头大概30出头，在这个时代属于大龄剩女了吧？哎呀，像我这样的人，只适合教坊司。对了，刚才你那一招是什么？校风剑法。剑法？你用的不是刀吗？谁说刀不能施展剑法？是啊，谁说没有枪头就插不死人了？几位大人请留步！大人请留步！这半年来，我们真的快活不下去了。如果不是几位大人替我们铲除了妖孽，交不起赋税，咱们只能出逃当流民去了。这是我们全村凑出来的所有鸡蛋，大人，您收下吧。全村凑出来的所有鸡蛋。好，走吧。我如果坚持不要，大声告诉我，不拿百姓一针一线，估计会吓坏他们吧。办得不错，许西安，你立大功了。春哥亲手给我们整理的衣服就是那么的整整齐齐。说回正题，大黄山消石矿这件事，你们怎么看？根据许灵燕的分析，妖物是有意识的驱赶恢复，而我们又在山里发现了消石矿，这绝对不是巧合。至于其他的话，头儿，砍人我在行，办案嘛，许妮，这个你在行，你来。那我做个补充，我现在可以肯定，妖物驱赶周边灰户的原因，就是为了独占消石矿。只是有一个问题想不通，妖物为什么会盯上消石矿？这东西除了可以用药，再就是制作火药。火药是妖族，是妖族。我们填写完受伤文书，就可以休息2天了。这就是传说中的工伤啊，不，带薪休假。走，今晚去教坊司。闷葫芦，你的伤势不要紧。教坊司的女子很懂得伺候人。还想说回家呢，但二叔人知道打更人要职业，而婶婶，她显然不会关注我回不回家，她整天只会对着我哼哼唧唧。许妮，你怎么想的？教坊司这么多院子你不选，选一枚小阁？福香姑娘的打茶围是10两银子，而且她极少陪客，通常连着几天都只有打茶围的客人，而没有入幕之宾。福香姑娘看不上我们的，浪费银子。银子我来出。那还不赶紧呢？我来一雪前耻啊！公子们，请到这边入座。杨林杨公子在吗？啊，谁叫我？杨林杨公子在吗？哎，兄台，这位杨凌是何许人？疏影横斜水清浅，暗香浮动月黄昏，听过吧？此诗一出，便被当下的读书人称为千古以来咏梅绝句。这是只有我们读书人才能做出的佳句。那公子为何在此地寻人？因为这首千古绝唱就是在影梅小阁问世的，是杨凌杨公子赠予福香姑娘。怪不好意思的。
难怪影梅小哥近来恩客如云，难怪福香姑娘总是不出面。是啊，听说福香姑娘已经轻易不陪客了，今晚也没出来。那杨公子只在教坊司出现过一次，便杳无音讯。国子监派人去长乐县找他，结果查无此人。竟有这种怪事！我天天来影梅小阁，就是为了等他。哎，不只是我，京城学子都想结交此人。哎呀，这下可好，福香姑娘已经不是我们可觊觎的了。我这算不算无形中哄抬石价？可惜你破案厉害，写诗不行。你若能与那杨凌一样写一首千古绝句，哼，福香姑娘倒贴都愿意。倒贴？书生偶出佳句，赠与风尘女子，她就会身价大涨。而那些年少出名的读书人，更是风尘女子争相吹捧的对象。别说不要银子，就算倒贴也是愿意的。云麓书院的子阳居士，当年就颇有诗才，考中状元后，在教坊司流连3月。子阳居士，买给我诗的大儒，1钱银子都没出。怎么了？许宁燕，你怎么了？是杨公子，得赶紧告诉娘子。哎，小娘子别走啊！福香姑娘，哎，福香姑娘来了。奴家献舞一曲，为客人们助一助雅兴。福香刚才看我了，是看我的。福香姑娘舞姿真好啊，美，太美了！哦，这是段儿，要是能给我跳一曲极乐净土就好了。福香姑娘很少跳舞，弹琴倒是经常。你出来教坊司，能见到她的舞，这银子花得值。见丑了，奴家便先行告退。今晚要是能宿在他屋子里就好了。说什么傻话呢？杨公子，我家娘子请你入屋喝茶。杨公子，杨公子，杨公子这边请。明日卯时，院门口不见不散。杨公子，久仰大名啊！你是杨凌，杨公子，你就是杨凌。杨兄，在下窦婴，杨公子，他就是杨凌。让我磕风赏个脸。几日不见，公子愈发神俊了。只要你喜欢，我的改变就是值得的。哼，净会说些好听的哄骗奴家。公子明明是瞧不上我的，哪有男人能抱着我一整晚，什么都不做的？那天有点累，冷不冷？冷。杨公子。讨厌。对了，周侍郎罢官流放的事儿，杨公子听说了吗？听说了，似乎是被威武侯弹劾了。似乎是因为那位周公子贼心不死，劫持了威武侯的庶女。所以说美色是刮骨刀啊！福香起疑了，未必是疑心，但肯定有好奇心。哪有这么巧的事？那天刚刚说完周丽的陈年往事，周丽就真的对威武侯庶女出手。我得增强这个女人对我的好感，让她打心底倾向我，免得哪天对某位官员说起了我的事。刚才看姑娘跳舞，心里忽然有所触动，偶得几句。今年欢笑复明年，秋月春风等闲度。公子是在戳奴家心窝吗？公子好狠的心！原来杨公子这么厉害。早啊，两位。福香姑娘如何？以后叫我润居士。我回来了。啊！哎呀！大锅！夫人，你看，大郎买的。给婶婶和妹妹们
买了绸缎做衣裳。哼，还算你有点良心。平安回来就好。大哥，大过，我看到姐姐昨天偷偷躲着哭呢。林一，大哥能平安回来，明月妹子，真好。大过，有给我带吃的吗？林一，小心！大过，再来一次，好玩。灵燕，你太有练气劲了。没想到宁燕你已经经历这些，还好没事。长公主为什么会派人跟踪你？也许是那天在书院的外人里，只有我。亚圣学宫发生异象的当天，长公主也在学院里，她不可能不关注此事。长公主心思深沉的很，她不但在云麓书院求学多年，与陆渊更是半个师徒关系。她的棋艺超绝，举荐你为大更人，绝非是一时兴起随手落个闲棋。大哥将来如果被她召见，切记一定要小心，谨慎对待。能被心高气傲的许慈就如此重视忌惮，说明这位长公主不是个简单人物。对了，我踏入8品修身境了。修身境的儒生有什么神意？意之所在，虽千万人，吾往矣。我的内心竟然涌起了豪情万丈，并且迸发出孤身对抗千万军马的勇气。修身是磨砺文胆的过程，这个境界的儒生，一言一行都让人信服。比如大哥刚才就觉得我说的话有道理，于是不自觉的会照做。将来我入朝为官，断案不比你差。不，我是靠真本事，你那是靠作弊。这么看来，儒家的8品修身境相当于是一个勇气 buff， 言出法随的雏形。嘿嘿嘿，辞旧，大哥待你不薄，大哥的貂蝉。辞旧，爹也。乖。哎呀，回我的小儿补个觉先。怎么回事？枕头底下传来的这种心悸感，是这玉石小径传来的。什么东西？酒是什么意思？这个镜子叫酒？不，如果是镜子的自我灵性，那不会问出你在哪里这句话，因为我和你睡在一张床上啊，天天同床共枕。那么，问题来了：一，镜子是什么宝贝？除了收纳物品之外，还能接收信息。这是信息吗？如果是，那么是谁发来的？还能接收信息的话，这不就是一部古代版的通讯手机吗？3，老道士是谁？他为什么要把镜子赠予我？4，我该不该回应？算了，先不管了，晚上还得跟捕快同僚朱县令他们去吃告别宴。能成为大更人，是我们长乐县的福气呀。宁燕呐，你是我长乐县衙门出来的人，本官以前就很看好你。如果我能继续往上爬，朱县令大概是我官场上第一个相当可以信赖的人脉。哎呦，来，各位官爷，小娘子们来了，选一位侍寝吧。哇！宁燕，你先挑。不用了，我不是这样的人。论姿色，那还得是福香姑娘。凌月，哦，我睡着了。你怎么在这里？大哥回来了。放日记的抽屉没有打开的痕迹，还好。或许我可以考虑用英文写日记。大哥怎么没回家吃饭？爹说大哥肯定是逛青楼去了。二叔真多。没有，只是正常的应酬。我去了打更人衙门，所以请同僚们吃饭。原来是这样呀！既然大哥已经吃过了，那我这就回去，厨房里还热着菜呢。没想到在这个家里，除了二叔，就这个妹妹对我最好，突然有点感动。夜深了，大哥送你吧。来，这里进。
墙？不会是……啊，大哥，等等！看，一下子就到家了呢。多谢大哥，大哥抱我了。看路呀，刘月妹子。完事儿，我去睡觉。御史小径传来的心悸感又来了，到底什么情况？又收到了一条消息，消息一而再再而三的发过来，不解决的话总觉得是个隐患，还是得回复信息。首先，镜子现在是我的所有物，如果能彻底摸透镜子的功能和神意，对我来说是好事。其次，如果这条信息是那位老道士发来的，我就能顺势弄清对方为什么要把宝贝送给我。但这要怎么输入呢？先试试语音输入吧。在洗澡。语音不行，那手写试试。啊，可以了。通过触碰传递思维。3，代表的是我这面镜子的序号码。对方是9，他也有一面镜子。啊？啊！看来金莲师兄应该是那位赐予我镜子的道长。这位9号称他为师兄，两人应该是同门。至于他口中的天地会，怎么一时间还要反清复明啊？我不是天地会的人，这镜子是一个老道士送给我的。道长，我只是个无名小卒。送你镜子的道长身在何处？不知道。这是地宗的法宝。抱歉，一无所知。道门分天、地、人3宗。原来是道门的人，天地会又是怎么回事？我去，意思是那老道士把锅推给我了。我只是个小小的打更人，为什么舍弃地书能自保？天地会的人能锁定地书的位置？诛仙！虽然有点舍不得，但这是个能充当储物戒指的宝贝，但它伴随的风险太大了。好，怎么还给你？道长客气了，物归原主是在下应尽的责任。嘿嘿嘿嘿，不，贫道没有说过。在下绝非索要钱财，只是宝物物归原主，黄金自然也得物归原主，等价交换，是吧？nice。打更人衙门在内城，距离徐府太远，如果步行去上班的话，到打更人衙门都快吃午饭了。于是，原本是许2叔坐骑的我，现在换了新的主人。当当，大家好，我是一只小母马，骑在我上面的是我的新主人，以后请多多关照呀。头儿，我想去暗毒库。好，你手底下的新人啊？哎，什么评级啊？以下。哦，不错不错，衙门就是需要这样有潜力的年轻人。哎。以后有什么问题，可以直接找丽媛啊！明白。打更人的衙门暗毒库分为4个区域：甲、乙、丙、丁。铜锣只能去丁字房查阅暗毒，丁是基层，文件数量也是最大的，因为越是机密的文件，数量越少。道门的源头来自道尊，道尊的年代已经无法考证。相传道尊是上古奇人，他一气化3清，分别是元始天尊、道德天尊、灵宝天尊，暗合天地人3才，这便是道门天地人3宗的由来。其中天人2宗势如水火，都自诩是道门正宗，恨不得把对方的脑浆子打出来。地宗最是寡淡，门人风格非常低调，不争名不夺利，
对此不了解的人都以为道门只有天人两宗。这年头，道统之争估计是最大的矛盾。地宗拜的是道德天尊，修的是无量功德。他们云游天下，低调做人，做好事不留名，得了功德就走。果然，地宗咸鱼是有道理的。功德从某种意义上来说，与运气是同源的。功德，所以那个地宗的老道士能看出我的特殊之处，知道我是个福星高照的欧皇，便心安理得的把烫手山芋甩给了我。你不是修功德的吗？怎么竟干些缺德事儿啊？所以我身上那古怪的运气也是一种功德。可是许家祖上18代都是小百姓，就二叔这一代稍稍有起色。兄弟们还是个手拿菜刀砍电线，一路花带闪电的傻批，好事没怎么做，战场上倒是砍了不少人。大人是在查仁宗的资料？不，我查的是地宗。啊，等等，仁宗？嘿，你不知道吗？咱们的国师就是仁宗当代的道手啊！魏大人对那位女子道手甚是不喜。以前只知道当今圣上沉迷修道，渴求长生不死，封了一位天仙般的道姑做国师，没想到竟是仁宗道手。京城就像小小的水潭，却挤满了蛟龙。司天监的术士、道门仁宗、打更人、儒家云麓书院大奉军方、朝堂文官集团。难怪9号说天地会的人不敢进京城。一起来试试，试试就试试。你再给我找一找天地会的资料，还有地书。地书你知道吗？天地至宝。啊，还有，如果我想去甲乙丙3号库房，该通过什么渠道申请？乙和丙号库房分别对应金罗和银罗，至于甲字库房，得有魏公的手书才能进入。不过，您要找的天地会和地书资料，丁号库房就有。天地会听着便是个江湖组织，而地书是传说中上古法宝，两者都不是什么机密的东西。大人您稍等。江湖组织千万，其中一部分组织经营一些灰色收入，但都还算听话，愿意服从朝廷管束。个别一些底蕴特别深厚的江湖势力，不太买朝廷的账，但他们的存在也起到了稳定一方的作用，偶尔还会自发剿匪。天地会就是其中一个不起眼的江湖组织。关于他的记载，最早出现在甲子前，那年云州大旱，流民落草为寇，四处劫掠。当地江湖势力联合朝廷剿匪，天地会就是其中之一。这天地会看起来还是挺有侠义的，但也可能是为了博取名声。天地会不是活跃组织，相关记载寥寥无几啊。但既然能逼到地宗高手逃进京城，说明它是个很大很强势的组织。这样的组织能瞒住打更人的情报也合情合理。我是不是应该禀报春哥，丰富一下打更人暗读库？那我那黄金500两不就黄了吗？地书这样的宝贝，万一哪位金庸看上了，直接让我上交国库。让我再看看地书的资料。地书是上古至宝，历来无法考证，只知是哪位出生年代无法考证的道尊遗留。此类上古宝物多是天地孕育而生，非人力能力。但它们有一个共同的特质：滴血认主。这个套路绕来绕去，原来是滴血认主。怎么回事？头好晕。这是哪儿？这8个光点象征着其他镜子，加上我正好9面镜子。9号是哪个光点的？随便点一个加好友吧。你回来了。这个6号应该就是我刚才点中的那个光点。他这话是什么意思？9号在骗我。如果9号是骗我的，原因呢？6号既然知道9号骗我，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？你是谁？凭什么说9号不可信？你是天地会的人，对不对？竟然这么痛快的承认了。你刚才的话是什么意思？
你怎么知道我和9号有联系？你先帮我等一下呗。难怪9号不急着催我物归原主，还把主动权交给我，让我来选地点。难怪昨天我问9号，天地会的人是不是可以借地书锁定我位置时，他转移了话题。我选择交易，他可以黑吃黑干掉我；我不选择交易，他也能拖延时间，一直到锁定我的位置。那老子的500两黄金，谁都不信。6号未必是好人，他没准在反套路我。我要那么好忽悠，景象就白赌了。等等，地书是天地会的宝物，9号是地宗的人，地宗觊觎地书。根据打更人内部资料记载，地书是道门地宗的宝物，而天地会只是江湖组织，这说法显然有问题。何出此言？我给你一个地址，你让人送到那里。此事涉及到地宗一桩秘密，我非地宗门人，不方便透露。目前我有3个选择：一，认可6号把镜子送回去，我可以雇人送，这样既不用考虑6号的身份，又不怕9号的锁定，从此脱身。2，与9号交易缺点是可能会面临黑吃黑的危险，好处是一旦赌对，500两黄金到手。3，把地书上交打更人，换取功勋。我才刚加入打更人，没有功劳，没有资源，正好可以用地书换一个锦绣前程。先把镜子里的东……迅速禀告魏公，铜锣许谦有重大事件汇报。铜锣有事，去找直属。铜锣不在，情况紧急，速去。这件事我不打算让更多的人知道，我是有家人的，必须淡化我在这件事上的痕迹，让天地会和地宗的人忽视我。卑职参见魏公。何事？卑职有一重大发现，特来禀告。此乃地书，道门地宗至宝。地书？你是怎么得到它的？黄金500两。小人只是在合理的范围内谋求利益。大佬，您关注的点是不是奇怪了些？考虑好了吗？什么时候交易？哼，镜子已经滴血认主，只有你能回复。告诉他，交易地点在内城桂月楼鸾凤鹤鸣雅间，时间1个时辰后。魏公，回复了。你没有暴露自己的身份、住址，应对的不错，下去吧。这件事会有人去办。是。那我的500两黄金，不，功勋呢？原本打算去勾栏听听小曲，抚慰一下痛失500两和镜子的心情。之所以掉头来教坊司，主要是距离近，绝不是因为勾栏吃饭听曲要好几钱，而福乡这里免费。杨公子原来是打更人呀，是不是让你失望了？喜欢的。我和9号的聊天内容，6号怎么知道？这地书是古代版的 QQ 全部成，早知道滴血认主后，我就挨个加好友。天地会和地宗似乎有渊源，门派分裂，你别乱动。那我就不客气了。门没锁，进来吧。就他这身打扮，肯定进不了内城，8成是进了桂月楼才偷偷换上的。
袍子里可能藏着武器。东西呢？我好像说过，这面镜子我花500两黄金。什么镜子？他娘的要500两黄金！镜子，给。大冈人给的任务完成，按照承诺，将功赎过，他们会找人顶替我死囚的身份。不好！果然没那么简单。这是个高手，直接破窗出去。我不信他敢在内城闹市区当街杀人。什么时候？帮主，幸不辱命。你带回来了一个敌人。帮主，杨艳，你这只未轻易养在身边的狗，别多管闲事。偏要管。哼，别怪贫道不客气。地宗修的是功德，什么时候会这些鬼魅伎俩？贫道送你去问道德天尊。我这百鬼阵进来容易，出去可就难了。纵使你是4品武夫，也得生生耗死在这里。这阵法与司天剑的阵法是完全不同的2个领域。司天剑的阵法是借天地之势，可长久存在；道门的阵法则以人力布置，无法长久。这个百鬼阵非常棘手，在各大修行体系里，道门是元神领域的执牛耳者。道门6品阴神在古代也叫鬼差，夜间勾人魂魄，主宰凡人生死。这百鬼阵就是类似这样的手段。武夫虽然也有魔力元神，但只是叠加防御，让元神变得坚韧，缺乏相关领域的攻击手段。我听说道门8品叫石器，可驱使法宝，召唤天雷，不让我体验一下？这就来！武夫6品的铜皮铁骨，你为什么还不还手？我在等我的枪，他来了。既然内部无法破阵，那就从外攻破。居然破了百鬼阵！啊，不好！啊！好一条魏渊身边的狗，给贫道等着！让他逃了。先回京城吧。阴神无法在白日里长期活动，没了肉身，实力大打折扣。得下去找副肉身，顺便吞噬魂魄，滋补滋补。什么？中计了！是你，金莲。镜子已经认你为主，暂时交给你保管。最先与你联系的确实是地宗的人，对你存了必杀之心。杨金罗已经把人击退，你暂时不会有危险。以后很长一段时间，你家附近都会有打更人的暗桩盯着。什么？大佬，你竟没把这事办妥当，还让人跑了，留下这么大的隐患！地宗阴神无影无形，难以杀死。你下去吧。是。义父，我留不住阴神。何必要留呢？你不擅长，自然有人擅长。虽说地叔的确认住，
但既然老道士能把镜子赠予我，说明的确认主并不是不可改变。我一个童罗，没道理把这么重要的宝贝交给我保管吧？既然有暗桩盯着我家，那婶婶和妹子们的安全暂时不用担忧。先不管了。春哥，我给你买了草豆。春哥，头儿，朱广孝养伤，宋廷锋偷闲，你怎么不在家待着？索性也没事，便来衙门熟悉熟悉环境。头儿，你是在查硝石矿的案子？这件案子目前由我负责，案子详情不能与你说，我挑些能与你说的。初步怀疑是万妖国余孽潜伏在京城附近。万妖国？万妖国虽然成了历史，但这些年来，万妖国的余孽一直千方百计地想要复活，想要夺回国土。但佛门统帅西域诸国，实力强大，鼎盛时期的万妖国都不是对手。想要复国，必然得有其他手段。所以主意打到我们大凤的火药上，所以那妖物才驱赶附近的挥霍。还有什么事儿吗？我很忙。没了，头儿您忙。今晚是去找福香呢？找福香呢？还是找福香呢？不行不行，现在应该是存钱买房子，把二叔他们接到内城住，这样更安全。虽然福香花魁对我情深意重，坚持不要银子，但丫鬟五阶的赏钱还是要给的。这个2回家刚好能吃上婶婶的晚饭，嘿嘿嘿。长夜漫漫，要干点什么呢？这个时代没有手机和电脑，又缺乏夜生活，除了去教坊司，也只有在深夜里写篇日记来消磨时间了。上次一别，你还是个练精境的武夫，没想到现在已是练气境。施主果然是福星高照之人，我们又见面了。道长夜闯民宅，寓意何为？贫道是来与施主说一声，贫道的师弟紫莲已经羽化，施主再没有后顾之忧了。你杀了他？贫道是助他羽化。那你今晚是来助我羽化的？9号死在了这个道士手里，他如果能独自对付紫莲，根本不用舍弃宝贝。这老道士极有可能来了一场鹬蚌相争，渔翁得利。问题是，他怎么提前设好埋伏击杀紫莲？我知道了，这老道能摸到徐府，说明早就跟踪过我了。因此，对于我是打更人的身份，对于打更人的部署，当然也清楚。道长是来回收地书的？我已经有了，这是贫道那师弟执掌的9号碎片，如今总算物归原主。至于施主那面，就当是贫道送你的谢礼。地书碎片总共9块，贫道分别赠予了不同的人。施主也是贫道相中之人，那7个不同的人组成了天地会。他们是谁？他们有各自的身份，来自5湖4海。施主要是好奇，可以自己问，贫道不会泄露任何人的身份，包括你。贫道今晚来此，便是邀请你加入天地会。邀请我进天地会？这老道又想打什么坏主意？我只是个练气境初期的武者，何德何能让道长如此看重？贫道方才说了，施主是福星高照之人。果然，这老道士能看穿我古怪的气运，请道长解惑。前些日子，贫道受了重创，无奈躲进京城。直觉告诉我，会遇上一个能助我解决危机的人。贫道在路边等了许久，终于等来了施主。
不过，贫道只知施主福星高照，却不知根脚在何处。倒是当时马车里的那女子，气象瑰丽万千，神华内敛，世间少有。施主赠她一枚手串，你二人将来会有一段渊源。说的头头是道，却又毫不点题，这不是神棍吗？你也像选我一样，选中天地会的其他7个人。是。我能问原因吗？可以，只是听了贫道接下来的一番话，施主可就没有退路了。你说。贫道所做的一切，都是为了拯救地宗。拯救地宗？施主不觉得奇怪吗？地宗修功德之力，贫道那位紫莲师弟却想置你于死地，杀死了代替你交易的死囚，这与地宗修行功德的理念完全背道而驰。9号杀死了我的替身。地宗当代道手入魔了，影响了几乎所有人，只有包括我在内的小部分门人没有被道手影响，而庇护我们的就是地叔。入魔？地宗修功德，身为一派之主的道宗，肯定有无量功德，这样的人竟入魔了？成业功德，败业功德。道德天尊开创地宗时，留下过一句戒言：福祸无门，为人自照，善恶之报，如影随形。你说人话呀？施主觉得救人一命，是不是功德？难道不是？如果你救了一个十恶不赦之人呢？在遭天谴，却因你出手相救活了下来，继续做恶事，这还是行善吗？人性多变，公案交织，不能因为见到过黑暗就愤世嫉俗，厌弃光明。我不可能在救人之前，刨根问底的去查人家的过去。施主能说出这番话，我才真正放心把地术托付于你。常人行此原则自是没错，但对于我们来说，这是最可怕的因果。功德积累越深，因果越重。道手一生都在行善积德，甲子前他渡劫失败，因果反噬，堕入了魔道。所谓物极必反，便是此理。想以功德正道，就必须承受相应的因果。一念成仙，一念成魔，这是每一位地宗门人都无法摆脱的宿命。原来地宗还有这样的隐秘。如果我身上的福气和地宗是同出一源，那我是不是也有入魔的危险？天人两宗不管吗？怎么说都是道门。地宗有成魔的隐患，你认为同出道门的天人两宗就没有相似的隐患？再说，这是我地宗的事，与他们何干？所以天人两宗的隐患是什么呀？那道长成立天地会，杀道手，清理门户。地宗道手什么境界？2品。你快把镜子拿回去！我天不正正不受嗟来之食。老道修功德数十载，大本事没有，看人还是很准的。天地会中，包括施主在内的8人，将来都非池中之物。你们分处5湖4海，将来总有一天会相遇。早些加入天地会，结下香火之情，
省得将来天骄相争，出现死伤。倘若真如老道士所说，天地会里个个都是人才，是天之骄子，那我混在这个圈子里，在关键时刻定能起到重要作用。好，有需要帮忙的地方，可以通过地书向我求援，也可以通过地书向其他成员求助。如果他们在京城的话，互帮互助是天地会成立的宗旨。另外，地书持有者以地书序号为名。阴神？目前看来，这位地宗的高手对我并无恶意，但老六布局深远，无法从表面看穿他们的真正谋划。他把镜子赠予我，借打更人之手对付同门，然后渔翁得利，成为最大得利者。单凭这点，就说明老道士是个老六啊！哼哼，但是能对付老六的，只有老六。想在京城混，我必须得抱住这根大腿。长夜漫漫，作为天地会新人的我，得来个萌新报道。先加一遍好友，嘿嘿嘿，我点。大家好，我是谢日一枚，请多关照。好尴尬，没人理我。诸位，在下陈近南，请多指教。有人回了。陈兄，我通过地书联络了金莲道长，知晓了大概。多谢你协助道长化解此次危机。是6号，小事一桩，不足挂齿。小事一桩？那天看他和紫菱的交谈中，处处表现得激动，境界明显是不高的，但他却能借助金莲道长击杀紫莲，夺回9号地书。这个3号，他可能本身实力不强，但背景深不可测。2号，陈近南小兄弟，你这不但说出了我的性别，还暗示了我的年龄，亏我还在半人妖或者高人。哦，3号，哪个衙门混的呀？我会告诉你才有鬼呢。衙门？京城衙门不过是一群尸位素餐的家伙罢了。3号似乎对衙门非常不屑，语气有点狂傲，可以排除是打更人，是司天监，还是云路书院？京城官方势力就那么几个，首先排除人宗，金莲道长不会与人宗合作。这语气与儒家那群自诩万般皆下品，唯有读书高的读书人很像。没错，模仿的就是许新年的语气。对了，1号也在京城，没准你俩认识呢。1号，我知道你在镜子前看着，今儿的事儿有听说吗？有气。2号拉1号下水，同时向我传递一个信息：1号和你都在京城。然而，作为3号的我，并不知道其他人的信息。2号可以不透露1号的信息的。2号明显是在针对1号，而1号立刻以牙还牙，彰显自己渠道的同时，对2号做出反击。2号在云州剿匪。云州匪患怎么可能平息？大凤的皇帝就是个没脑子的猴子，成日想着修仙，不知人间疾苦。这话听起来，2号应该不是吃朝廷俸。
周侍郎落马，争斗开始了。不过周侍郎的倒台颇有些荒诞不羁，独自色令智昏，企图玷污威武侯的二女儿。哼，我发这番话除了向2号传递信息外，同时也在试探1号。倘若1号出来纠正我的话，换了个话题。这1号是什么来头？为什么要查甲子日那天的事？而且金莲道长为什么在意云麓书院的变化？这是国子监读书人才关心的事，和一个地洞的老道士有什么关系啊？我知道了。道长为何在意云麓书院的变故？我想知道程亚圣的石碑有没有裂。这很重要。相当重要。它裂开了。当然我才不会告诉你这个老李。对了，有件事想请教诸位。炼金术师是否是司天监独有？森浩问出这个问题，证明他不是司天监的弟子。3号很可能是云麓书院的读书人，是某位深受学院长辈重视的学子，不然也请不来高品强者击杀紫莲。哼，我这番话一出，你们定会觉得我是云麓书院的学子。等将来你们察觉到我可能是打更人，又会发现我真的是云麓书院的学子，或者你们还会发现我是司天监炼金术师们的人生导师。玩狼人杀我是认真的。这个我来回答吧。600年前是没有术士体系的，直到大奉开国后，司天监才出现了术士。也就是说，除了司天监衍生的炼金术师几乎没有。不对，应该还是有的，只是很少。要不然凭我当初掏出的那本蓝皮书，炼金术师们就该觉得奇怪了。难怪炼金术师们对我的化学理论知识如此渴求，他们明明都很强大，因为门派历史短，所以没有形成一套全面的理论基础课程。另外，睡银案幕后的炼金术师到底是谁？司天监对睡银案中涉及的炼金术师似乎采取一种消极的态度，不闻不问，这一点很不科学。规矩，一问一答。你问。哦，想试探我的社会地位。寻常的儒家学子并不知道儒家二品叫什么，当时那位二品钱钟大儒的生平事迹碑中也没有详细说清楚他的境界。但二郎跟我说过，二郎之所以知道，因为他是大儒张慎看中的学生，是秋为高中的举人，这在云麓书院学子里已是精英层次。倘若我不是云麓书院的学子，这个试探同样有效。非儒家学子也知道二品的话，社会地位只会更高。要是我回答不出来，大概会被这群家伙嫌弃层次不够吧。儒家二品叫大儒。太没礼貌了吧，一个都没回复。下线不会说一声，一群没素质的玩偶。
这狼人杀有趣，有趣。自从仁宗道手被封为国师后，大本营便搬来了京城。当今圣上为仁宗建了一座气派的道观。魏公，请。魏公大驾光临，小道诚惶诚恐。地宗发生了什么事？魏公上知天文，下知地理，何须请教小道？无非是当年骂了你一句“唯女子与小人难养也”，便嫉恨如今。大耕人掌握着一块地书碎片，你要吗？那是地宗的东西。义父，打探出消息了吗？那女子到手不愿说，但地宗肯定出事了。这些年天灾频发，人祸四起，大风的气数不对劲，各大修行体系也陆陆续续暴露了问题。我总感觉有什么事要发生了。义父是不是多虑了？那天我们去司天监，监正说天下一切正常。窥探天机的人说的话最不能信，不惜一切代价查出地宗近况。地宗门人向来低调，神龙见首不见尾。我说了，不惜一切代价。是。大哥，你看，我已经同辈无敌了。蠢到无敌吗？不是蠢到无敌，是无敌。姐姐说，府上跟我一样大的孩子，没人能打得过我，我是最厉害的。因为府上只有你一个智童，姐姐没骗你。走走，大哥，我们去吃早饭饭吧，我饿了。老爷，林月似乎到了出阁的年纪。娘，我还不想嫁人。这是你想不想的问题啊！18岁再不婚配，就成老姑娘了。二哥都还没娶嫂嫂。你二哥即使要婚配，也要等春闱之后，不急，先把你的婚事定下来。凌月确实到了嫁人的年纪，唉，一转眼就长大了。长大？我记得大哥说过，女孩长大了捣蛋。琪姐长大了，琪姐是捣蛋鬼。凌月就算要嫁，也得嫁个像大哥我这样的优秀大丈夫啊！婶婶就是嫁了如我一般优秀的二叔，才能过上穿金戴银的日子。宁爷说的没错。哼。对了，明日起我得回云鹿书院准备秋闱。嫁人？吃完了。大哥，我还要包子。辞旧。女儿要出嫁了。辞旧就是有出息。大哥。我不想嫁人。放心，回头我和辞旧还有二叔通通气。家里的事，什么时候轮到你娘做主了？许宁月！哎呀，我吃饱了，给你上班啦！又是这个铜锣。寻常铜锣没资格向魏公禀告事务，因为他们头上还有银锣和金锣，而魏公也不会召见铜锣。这个新来的铜锣待遇真好，逢着他来，魏公就召见他。魏公，这次又有什么事？来抱您大腿的。昨夜地宗的金莲道长找上门来了，他没有伤害我，也没有收回地书，反而邀请我加入天地会。天地会？看来大佬对我这次的情报很感兴趣。天地会的发起人正是地宗的那位金莲道长，以及他幕后的地宗门人。天地会的核心成员共9人，
同时也是地书碎片的持有者。他们以碎片序号为代号，不以真名示人。目前只知1号在京城，背靠不小的势力；2号在云州，热衷于剿匪，疑似朝廷的人。互相不知道身份，金莲还和你说了什么？他说地宗出了问题，他要清理门户，因此成立了天地会。出了问题？仔细说。地宗到手，入魔了，这影响了几乎全部的地宗门人。因为有地书的庇护，只有少数人保持清醒，逃离了宗门。于是他组建天地会，将地书碎片赠予分散天下各地的天之骄子，扶持他们，以求将来清理门户时能获得助力。到手入魔了，难怪紫莲变得阴森邪异。你觉得金莲告诉你这些是为什么？我不对，差点就说出不知道3个字了。以魏渊的老谋深算，肯定不是在我这里寻求答案，他在试探我的水平。地宗的异常，天地会里所有成员都一清二楚。金莲道长如实相告，是在向我展示诚意。地宗行踪隐蔽，打更人至今还不知道功德入魔的内幕。魏公的意思是，金莲道长以我为媒介，想秘密与您达成结盟。以后你就是打更人在天地会的碟子，负责打探其他成员的真实身份。必要的时候，衙门会给你一定的帮助。是。刚才我要是表现的迟钝些，魏公会不会收回地书碎片，换一个聪明绝顶的下属顶替我，潜入在天地会当二五仔？大人物的试探如清风扫面，一不留神可能就会出错了。你已是练气境，该尝试修炼绝学了，去藏经阁挑一样吧。你惯用刀还是剑？绝学？刀？选绝学的时候，记得挑选简单纯粹的刀法，过于复杂和花哨的一概不要。武者与其他体系不同，没有太多的神意，只有怪力，因此武者越纯粹越好。将来你踏入高品境界，就会明白这个道理。谢魏公指点，我将来也要成为这样有逼格的大佬。给，魏公的手书。哎，你什么时候抱上魏公这条大粗腿了？魏公主动召见我的。魏公主动召见铜锣。不过许灵燕这甲上的资质是魏公亲自评的，他有意栽培，实属正常。不愧是我手底下的铜锣。嘿嘿嘿。刀谱共407部，全在这里了。哇，头儿是不是要问我哪部刀法最强？绝学分2种，一种是技，一种是道。后者你就别想了，前者没有强弱之分，只看人。没有满意的，都1个时辰了。头儿，我忘记告诉你了，我有选择困难症。最近有没有新的刀谱绝学入库？啊，有的。司天监那边前几天送来了几部绝学，换了几千两银子。几千两银子？许明燕，你运气不错。几千两银子的绝学，品质比里面的刀要好。我估计有某本刀法之道的残篇。道？拥有道韵的绝学，通常是高品武者所创，蕴含了他们一生的武道感悟。想要成为高品武夫，这类绝学不能碰，因为那是人家的道。但残篇可以学一学，你去找来。是。大人，都在这里了。哦，天地一刀斩，取这名字的人，大概不是中二就是偏执狂。我好想把这书扔掉。冷静，冷静，先往下看。世上任何东西都是可以一刀斩断的，包括天地，敌人也是如此。任何多余的招式和偏杀都是对武道的羞辱。我只出一刀，不是你死，就是我亡。我就要他了。巡视街面是遇到位的事儿，
我们主要是负责那些飞檐走壁的家伙，只做瞭望，实善无极。除非遇到大案，否则呀，不要胡乱飞檐走壁。京城水深，明里暗里的高手不计其数，乱走无极的话，指不定哪个犄角旮旯飞来一剑，把你给干掉了。当然，打更人肯定会替你报仇、收尸以及发放抚恤金。抚恤金是多少？铜锣300两银子，300两银子，足够妻儿过上富足的生活。300两银子，现在只能找身价暴涨的福香5次。是啊，然后你妻子改嫁，别的男人花你的钱，与你的媳妇恩爱，还打你的儿子。我突然庆幸自己还没成家立业。哎，对了，宁烨，你的绝学是什么？有何特点？实战性很强，爆发力更强，就是不太持久。劈出一刀后，我会进入短暂的虚弱期。这部绝学开头的这句话就是金玉良言，本质就是1秒真男人，砍完就虚脱了。好处是爆发力强，也许修行到高深处能越阶砍人。反正闲着也是闲着，先过把瘾。嘿嘿嘿嘿嘿，这是3位大儒让我转交给大哥的啊？这是什么书？这书里记载的是各大修行体系的绝学，3位大儒把各自收集到的法术给拼凑起来，送给你。我仿佛闻到了一股酸味。儒家6品叫儒生，这个境界的核心是学习，能把见到过的法术付之笔端，记在纸上。大哥以气机引燃纸张，便能施展记录在纸上的法术。哇，儒家简直是无敌辅助啊！多谢，替我传话3位大儒，改日我会登门拜谢，与他们探讨诗词。所谓礼尚往来，3位大儒无缘无故的送礼物，自然是有道理的。许久没见我的学生宁烨了，老贼，是我的学生，也是我的学生。大哥走吧，别打扰我读书，明日我再回书院去。此就别吃醋，大哥还是爱你的。望气术，哇，原来这就是气，天地万物皆有的气，皇城方向都是紫气。这道气的颜色五彩斑斓，与代表皇家的紫气截然不同，却住在皇城。金莲道长说过，我与那位乘坐皇家专用马车的女子会有一段渊源，而道长给那位女子的评价是气象瑰丽万千。难道这道清气也在皇城方向？采薇说过，清气代表着儒家或者道门，所以那是人宗。教坊司的颜色怎么是碧绿色的？教坊司的女子很多都是罪臣的家眷，应该是我想多了。回头问问采薇，绿光代表什么？怎么绿光没了？那边是司天剑，司天剑是什么色的？让我看看。我的眼睛！许宁烨，偷袭！你怎么了？给我看看。我的狗眼要瞎了！我的太和剑狗眼要瞎了！你刚才做了什么？我堂弟是云麓书院的弟子，今日赠了一张记载望气术的纸张给我。然后我用望气术看了看司天剑，像2根针插进眼睛一样疼。用望气术看观星楼，我们是个傻子。你知不知道，监正大人很喜欢待在观星楼的八卦台上？不知道。那你知不知道，术士体系的巅峰是咱们那位监正大人？这个倒是知道。那你用望气术看监正，这不是找死吗？这个我真不知道。司天剑的术士与打更人来往比较频繁，以后你会知道的。怎么回事？红光是在向我们示警，通常用在搜捕、缉拿的情况。可能是哪组的打更人发现了可疑人物，看红光的距离离我们很近。李烨，你眼睛还没恢复，负责界面巡逻。我和广啸上午顶分头瞭望，照顾好自己。好。怎么只有你一个人在这儿？其余2人呢？分头行动了。
发生何事？平远伯被杀了，负责该区域的2位同僚被击伤，贼人以秘术逃脱，暂时不知所踪。平远伯爵被杀，你继续加紧巡逻，我去通知城门口的守卫。虽然大凤如今宣贵实力下滑，但伯爵终归是伯爵，府中必然养着高手，而那位凶徒竟能杀死伯爵，打伤打更人，从罗而去，不是一般的高手。毫无疑问，一旦遇上，很危险。但以我欧皇的体质，应该是撞不上的。啊，帝叔来消息了，哪个家伙大半夜不睡觉的水泉？我被困在了内城，面临打更人的搜捕。不是吧？6号就是那位凶徒。道长放心，如果我难逃此劫，我会把帝叔留在原地，您明日循着气息找来便是。在京城，尤其是内城，想要逃脱打更人的搜捕，几乎是不可能的事。啊，4号出场。我与仁宗的道手有几分交情，只是灵宝殿在皇城，和尚帮不了你。你这不是相当于没说？4号与女子国师有交情，金莲道长没骗人，地书持有者都不是泛泛之辈啊。2号管6号叫秃驴，4号管6号叫和尚，所以6号是佛门的人。地书的持有者们虽然各自防备着自身身份的暴露，但却有着一个帮派的香火情。果然是他，6号竟然承认的这么快，太耿直了。那天我问他是不是天地会的人，他也毫不犹豫的承认。出家人不打诳语，出家人也不犯杀戒呀！万一摸到平远伯家把人家给宰了是几个意思啊？金莲道长认为1号有能力帮6号，即使有打更人和御刀卫封锁，有司天剑的术士即将出面，他仍旧认为1号能帮6号。是，那老6是唯一知道所有人身份的，1号的身份地位可能比我预估的要高啊。6号杀了平远伯，所以1号不愿帮6号。2号是个热心肠的，至少表面如此。6号是佛门的人，耿直不说谎。4号与仁宗道手有交情，身份未明。9号是金莲道长，1号是朝廷的人，体桓窥屏，地位很高。这狼人杀挺有意思，我也来装个，不是人前显圣。6号，我可以考虑帮你，但我得先知道你为什么杀平远伯。你可以不回答，拒绝我的好意，但不要说谎。如果6号是恶人，我就把他投出去，减少天地会里的狼。在此之前，还得先骗取到6号的藏身之处，免除后患。夜闯平远伯府，斩杀平远伯，重创打更人，从容藏身，这绝对是中品的高手，甚至更强。如果他事出有因，我就力所能及的帮一帮。6号，我可以考虑帮你，但我得先知道你为什么杀平远伯。3号能提供帮助？3号真的只是儒家弟子吗？这个时候，如果没有合理的身份，即使在内城行走，也会被当场缉拿。他能使唤御刀卫，或者打更人。灵莲道长笃定3号能帮6号化解危机。3号绝非普通的儒家弟子，他必然有更隐秘、更高层次的身份。金莲道长这次招揽的新人非同小可。我的一位师弟失踪了，失踪了1年，我怀疑他被人拐卖，以秘密渠道送出了京城。经过多方打探排查，我锁定了一个睚眦组织，他们拐骗掳走女子和孩子，卖给
青楼、丐帮，以及其他需要女人和孩子的地方。他们不仅贩卖孩子和女人，也掳走修行者。真正的用意，我还没查出来。最后，我发现那伢子组织背后的东家，竟是平远伯。我潜入平远伯府中，逼问师弟下落无果，便将其斩杀，超度罪孽。2号这是个愤青，其实可以举报平远伯，杀人实属不智。不会由此推断出6号刚直鲁莽冲动，以理服人。我是有原因的。1年中，我救出了许多孩子，他们有的被斩断手脚，匍匐在路边乞讨；机灵些的被训练成窃贼。而最令人发指的是，我曾经救出过个孩子，伢子将他伪装成黑狗，叫几句讨吉利的话，以此取悦不知情的百姓，讨要赏钱。此言当真？自然。你成功说服了我。虽然我讨厌武夫以利犯禁，做事不动脑子，但我依旧愿意帮你。我现在有点认同3号了。性情中人，有空一起喝酒。多谢，阿弥陀佛。你藏在哪里？平远伯府外的水渠里。我明白了，你等我消息。那么问题来了，要怎么帮6号度过这次危机呢？带人离开内城，但沿途有遇到卫和打更人平扰，我也就只能在我巡逻的辖区内睁只眼闭只眼。时间紧迫，得想一个万全之策，不然等遇到卫和打更人封锁了周围，再层层排查，我想救6号都没有办法了。想要救6号，就得同时瞒过打更人和司天剑的术士。根据目前的情况，得做到2点：一，帮6号找个藏身之所；二，帮他掩盖住气息。前者倒是不难，只要应付过今晚，明早6号就可以伪装成普通人自行离城。以平远伯的地位，还不至于让内城的城门一直关闭着。天亮了肯定得开城门，难的是如何掩盖6号的气息。杀人之后难免会沾染戾气，这绝对瞒不过司天剑术士的忘气术。再与宋青来怎么交易？不行，元素周期表到现在还没给司天剑送过去，而且宋青和我一样铁骨铮铮，这种事情想让他帮忙有点难，除非我把楚采薇那个小美人泡到手，把人收入地书里。地书虽然可以收人，但天地会成员们都没提这个茬儿，估计气息无法掩盖，还是会被忘气术给找到。最后一个办法，这也是我敢在地书聊天群里装的底气。哼。很好，这房间没人，准备工作完成。平远伯府距离我这儿不远，6号在平远伯府外的水渠，找到了。被发现了。6号，你藏身的水渠边，土墙上有一枚剑矢，上面有你需要的东西。我在临街的青州客栈准备了一个房间，2楼第6个窗户是开着的，速去。这是3号给我的东西。一叶障目，3号果然是儒家学子。这份收敛气息的能力，这不是寻常五品德行境能做到，至少是4品君子境。3号的身份错不了，非但是儒家弟子，而且还是被某位大儒看中的学生。金莲道长说的没错，地书碎片的每一位持有者都是天之骄子。得赶紧离开了，再拖延下去，打更人的高手聚集过来就危险了。这我气势内敛深沉，神俊非凡。打更人果然人才济济，青书客栈第6个窗户果然开着。终日不用装。虽然知道6号是佛门弟子，不可能是妹子，但心里还是有些失望。9号是金莲那个老淫婢，
6号是个苦大仇深的鲁智深，其他几个网友总该有漂亮妹子。打更人排查过来了，接下来得挨过这一关，6号才算安全。凶徒杀人之后，气息必然染成血光。几位通过望气术有没有发现异常？没有。啊，是许天才！下去，快下去！有发现了，敌人可能就隐藏在附近，随时会出手袭击。这铜锣竟连刀都没抽出来，专业素养过低。许公子，许公子，您很久没来四天剑了，宋清师兄一直在念叨你。念叨我，是想找我要债吧？许公子，改天一定要来四天剑喝茶，我们也想向您请教炼金术。向他请教炼金术，向来教看不起武夫的司天剑术士。你的铜锣如此毕恭毕敬。改日吧，办案要紧，麻烦几位了。哪里，这是应该的。事不宜迟，我们继续。这人的态度突然转变，留下几个人排查这条街，其余人跟我走。是。我想请问一下，我们的那位同僚与你们认识？我们认识他啊，他未必认识我们哦。许公子是炼金术领域的超级天才。宋清师兄，你们听说过吧？监正老师说过，他是100年一遇的炼金术天才。但是啊，你们知道宋师兄最近常说一句话是什么吗？许宁燕真乃无师也。明日去问清楚，他跟谁的，把人要过来。遇到位已经封锁了周边，我们得沿街排查。情书客栈，6号藏身的地方，不妙啊！我与霆锋、广啸从这座客栈搜起，你们去别处，分头行动。可以。关于突击酒店这事儿，我上辈子没少干，往往是小姐演技太浮夸，害得隔壁房客睡不着觉，怒而举报。有礼貌！我要举报隔壁遭遇扰民。开门！谁呀？几位差爷，怎么了？查房！查房！搜捕人犯。人犯！几位差爷请进。门打开。打更人。下一间。差爷，怎么了？下一间。这间房怎么锁住了？这里头没人住。不管有没有住，都要检查。是。这是2楼的第6个房间，6号的藏身之处。大光头，你可得给我躲好。看来6号还不算扯，床铺整整齐齐，没有移动的痕迹。走，去下一家排查。虽然6号有一叶障目加身，但如果睡了床，店小二就会觉得奇怪。差爷慢走，慢走。那肯定就瞒不过心思细腻的宋霆锋，以及默默观察不爱说话的朱广啸。打更人进客栈了，6号，你没被发现吧？我躲在房梁上，没有动屋子里任何东西。老通缉犯了。暂时是安全了。3号，我能说吗？君子坦荡荡，有何不可？不过2号，你想知道的话，需要同等的情报来换取。我对万妖国的历史以及万妖国余孽很感兴趣。萧氏矿案件，疑似万妖国余孽在暗中谋划，得帮下春哥试着查一查这个案子。哦，又一个新人物冒泡，可以可以，群聊就是要热闹，这样才能消息共享。目前已经冒泡1、2、4、5、6号，以及金莲9号和我这个3号，还有7号和8号没有登场。3号给了我一页纸，记载着儒家隐匿气息的法术，我才能从水渠里出来。没有，3号为我准备了一间客房，法术隐匿了我的气息，我这才能瞒过沿途打更人的眼睛，躲在客栈里。
3号给了6号一张儒家隐匿气息的法术的纸。3号真的是儒家弟子，而且是深受师长重视的弟子。我们天地会终于也有儒家的弟子了。不对，在大哥人已经反应过来，药剂人手封锁周围的情况下，3号怎么可能给予6号帮助？除非他本身就住在内城，恰好也在相同区域。云麓书院的杰出弟子，最近有宿在内城的，回头派人查一下。等等，你把客栈说出来，我怕1号举报你。1号不会的，如果他要举报我，会直接说出来。3号，我欠你一条命，来日定会报答。大光头这是在变相跟我透露1号的行事作风。举手之劳而已。5号，该交换情报。万妖国覆灭于500年前，佛门率西域诸国踏平了万妖国。据说最后那场焚山之战里，佛陀亲自出手了。等下，你刚才说佛陀真的存在吗？跳出品级之外的只有仙佛，但那种人物真的存在？反正我的长辈们是这么说的，可信度极高。只要你清楚万妖国的领袖是什么境界的话，1品。哼，阿爹与我说，那是半步武神。半步武神，是说差点就超越1品，成为武夫体系的神。5号似乎很了解万妖国的历史，他不就是万妖国余孽吗？万妖女皇是半步武神，贫道记得地宗典籍里记载，她是1品才对。具体我也不清楚，毕竟那是500年前的事了。万妖女皇陨落后，万妖国的妖众持续抗争了1甲子，最后只能逃离南疆。但500年来，万妖国余孽一直没有灭绝，他们拥有很强的凝聚力，怀揣着复国的梦想。而这一切的原因是，万妖国的公主还在，她是万妖女皇的遗孤，是万妖国余孽的领袖。万妖国公主是什么境界？这个我不知道。万妖国都有哪些强大的妖物？我只知道万妖国的历史，但对于万妖国的现状倒是不太清楚。毕竟万妖国暗中积聚势力，并不活跃。这最多就是给我科普了历史，对萧山没有太大帮助啊。3号，你问万妖国的情报做什么？毕竟儒家与万妖国并无交集。哼，你觉得我会回答？对了，有件事得问一下老道长。金莲道长，我有一个朋友，他最近出了点状态，不知道为什么，他总是出门捡银子，次数很频繁。他什么都不做，光是捡银子就能过上衣食富足的生活。出门总捡钱，世上竟有光是捡银子就能过上富足生活的人。地宗修功德，是否也有类似的事情出现？功德加深意味着福星高照，冥冥中给予的反馈是做事一帆风顺，无病无灾，每每都能逢凶化吉，而不会具体为捡银子。意思是说，功德缠身的人做事会一帆风顺，但这是一个笼统的大范围的福气罢了，而不是单纯的捡银子。这么说，我那狗屎般的运气与地宗的功德并不是一个概念，还以为老天爷赏饭吃。下线一定要说呀！你们这群没素质的网友！城门的守卫比往日多了1倍，甚至还有4天间的术士在场。不是，下一个。不是，下一个。幸好3号昨晚替我争取了非常宝贵的时间，让我有充足的时间消灭杀身后的煞气。养生堂是朝廷的福利机构，专门收留鳏寡孤独。虽说是官办，但院子里办事的只有几个老吏员，勉强能看住院子里的孤儿和老人。恒远大师，您终于回来了，您可莫要再带孩子进来了，堂内已经揭不开锅了。贫僧会解决银子问题。贫僧也想天天出去捡银子哦。
平远伯被杀案的第2天就席卷了朝堂，勋贵集团上下震怒，与勋贵向来不和的文官集团也很重视此案。督察院御史甚至上书弹劾魏渊，元景帝狠狠地斥责了京城5位的指挥使以及打更人指挥使魏渊。然而奇怪的是，为什么打更人衙门对此案的态度极为消极？也不用奇怪，那平远伯可不是什么好人。我从其他同僚那儿听说了一些内幕，平远伯私底下养了伢子，专门干拐卖人口的缺德事儿。魏公巴不得这些帝国蛀虫死个干净呢，还指望打更人给他报仇？但终究落了朝廷的面子，朝堂诸公不会就此罢休。马上经查了，死个平远伯，没人会在意，过阵子也就消停了。只是辛苦了我们，衙门刚下令加强内城巡逻，不知道朝堂诸公会怎么对付魏公，他们等这个机会很久了。书中记载万妖国的信息倒是不少，唯一有价值的信息是对万妖女皇的描述。九尾天狐。打更人的暗读库里并没有记载佛陀出手，所以5号是怎么知道佛陀出手的？5号属于什么势力？还有关于万妖国的其他卷宗吗？有是有，不过不在钉子库房。算了，先去一趟浩气楼。以我目前铜锣的身份，还没有权限能进其他库房。我要来一次胆大的操作，以此博取魏渊更多的信任和赏识。请魏公平退左右。屏退左右。卑职有事禀告。我堂堂金罗，竟被区区铜锣要求屏退。你2人先离开。杨艳，你们相互监督，不得偷听。是。这个小小的铜锣，才加入打更人没几天，就频频得到义父召见。为了与他谈话，义父还支开我和杨艳。好小子！哼，堂堂金罗，竟被手底下的铜锣越过，他显然没把你放在眼里。喂，我在挑拨离间，你倒是给些面子。他的资质如何，你清楚。魏公想培养他，你也清楚。但他不把你放眼里是事实。你觉得我会在乎？对对对，他到底是你手底下的兵，这份香火情存着。哼，无趣，还是去大牢找我的玩具们好好玩玩。属下有平远伯案的情况汇报。天地会杀死平远伯的是天地会的6号。理由呢？6号的一位师弟被睚眦组织拐走，生死未知。他循着线索顺藤摸瓜，锁定了平远伯。许其安私放人犯，同罪并处。果然，卑职知罪。卑职自知罪孽深重，惶恐了1日1夜，但终究逃不过良心的谴责，才选择与魏公坦白，是杀还是流放，任凭魏公做主。只是卑职的良心，并不是针对那该死的平远伯，而是自觉愧对魏公的信任和栽培啊！卑职今日与同僚闲聊，得知魏公被陛下责难，被朝廷诸公抓住把柄，趁机攻讦。卑职再想到魏公待我恩重如山，恩重如山就过分了，直接说原因吧。不是，大佬，你说话怎么不按套路来啊？你还是混官场的吧？原因是这样的，平远伯暗中培养睚眦组织，在京城贩卖人口，谋取暴利。睚眦们拐骗孩子和女人，卖去青楼，卖去黑作坊，培养成窃贼，甚至斩断手脚掌，裹上黑狗皮。倒茶。是，大佬，这是已经原谅我了。你对天地会了解多少？对地宗的金莲了解多少？根据衙门调查，平远伯确实养着睚眦组织，但那个6号真的是为了所谓的师弟，没有别的目的。也许平远伯还涉及到了其他事，也许睚眦组织做过什么，因此招来了杀身之祸。这些你有想过？经查期间群魔乱舞，再过4日就是下祭祖的日子，一切都不能掉以轻心。魏公他在教我做事，在给我分析，他是真的想培养我，他把我当手下，我就想叫他爸爸，我真是太卑劣了。魏公教训的是，
不管怎样，你做得很好，先下去吧。这件事我会派人调查，你继续潜伏在天地会，短期内的目标是揪出1号。卑职一定全力以赴。这次赌对了。想要地位稳固，想要往上爬，必须要学会站队，学会抱大腿。接下来的很长一段时间，得不停地刷魏渊的好感度，赢得他的信任。而魏渊最后对我说的话，也是我的想法。我对6号、对天地会还没有100%信任，能对付老6的还是老6，所以遇到困惑的时候，找魏渊就没错了。当然，一个成熟的25仔必须要有其他骚操作。嫡叔来消息了。6号，我得到消息，打更人已经掌握了来历不明的线索，很可能对你不利，你要做好准备，及时撤离。仅隔1天，打更人的动作这么快？等等，3号是怎么知道这件事的？3号，你是怎么知道打更人内部消息的？你觉得呢？果然，只要涉及到京城高层的事，1号就格外在乎。此刻天地会的成员们肯定都在窥屏，等着我的回复。既然如此，那就让我来给你们一个合理又劲爆的解释。儒家正统之争延续了200多年，我们书院不可能坐以待毙。这句话的意思，云麓书院在打更人衙门安插了碟子。1号，你可以试着把我找出来。这既是挑衅，也是试探。如果1号回应，或者暗地里真的这么干，那我就可以由此反向锁定他的身份。打更人是直属于皇室的衙门，也是魏渊的一言堂，等闲势力根本插不进来。即使存在安插碟子的情况，也绝对不会是中高层，而是底层的家伙，根本没资源和能力排查碟子。然而1号并没有回我，1号不愧是个聪明人。我这几天会格外注意。3号，我又欠你一个人情。阁下行侠仗义，风光霁月，是我辈之人效仿的对象。施主大善。你也别感激得太早，人情迟早要让你还。这一波既加深了魏渊对我的信任，又送了6号一个天大的人情，以及在天地会众人心里留下一个乐于助人的形象。血赚。1号对我似乎越来越有兴趣了。如果真是朝廷高层，绝对会在云麓书院里查，但他查不到的。就算真的锁定了3号可能是许七安这个真相，我还可以把2郎推出来顶过。我到底是朝廷里的人，被1号发现真身，我会很被动。2郎是云麓书院的亲儿子，比我底气更足，而且目前和1号没仇没怨，问题不大。此舅啊，大哥这么爱你，你回馈大哥一点也是应该的。许宁燕，你个白嫖的混球，每回去找福香姑娘都不要钱。就是，刚回来就被这俩伙调侃。今日我去暗毒库，发现了一个巨大的秘密。什么秘密？你叫我一声爸爸，我就告诉你。爸爸，这个秘密就是，你不是我亲生的。奶奶的，揍他！许七安，跟我们出来一趟。李大人，你手底下这位铜锣我带走了，今后他在我手底下办事，咱们做个交接。开什么玩笑！赤裸裸的劫走我的宝藏男孩，我会同意。李大人这是何意？陶大人又是何意？可我不是一个金罗手下的，没有这个规矩。是江大人让我过来提人的，是他看中这小子了。江大人是哪位？哎，你傻愣着干嘛？过来呀！以后你就是我的人了。江金罗看上了你，那是你的福气。这话怎么听起来怪怪的？江大人是不是还要八抬大轿抬我过门？那你去回复江大人，我不同意。什么？你一个银罗敢拒绝江大人江金罗？我懒得跟你废话，我现在就要提人。你有意见就自己去找江大人吧。姓陶的，要是敢动我的人，今天你就别想着踏出这个门槛。你们那同僚什么来头啊？怎么江金罗点名道姓的要他？没什么来头，只是他去教坊司不要钱。去教坊司不要钱？
怎么就不要钱了？不能说，他给了我们1两银子做封口费。嘿嘿，这里2两银子，说吧。因为是我们请客呀。揍他！把银子还给我！哎呦，同僚一场，不至于，不至于啊！许七安此人，竟是当初睡银案中表现突出的长乐县小快手。平远伯被杀案是我负责，虽说魏公替我挡住了朝堂各方的压力，但我不能因此懈怠，这样会让魏公质疑我的能力。许七安此人擅长缉拿办案，正是我需要的人才，而且他与司天监术士来往密切，交情莫逆，我可以通过他向司天监购买法器，武装下属。好，那李玉春就是不给人，把我给赶回来了，还说如果您要人，可以亲自到他那里去。好，我亲自去。许七安这人，我今天要定了。杨金罗，卑职有事报。说，江金罗要抢人。抢谁？抢铜锣许七安。哦，义父，那是你俩的事。假上资质的铜锣肯定要握在手里。姓江的敢抢我的人，老子把他脑浆子打出来！杨金罗，可否把许七安调到我们回家？不可能。哼，偏要呢。按规矩办。行。什么规矩？当然是打架，这是魏渊定的规矩。只要有矛盾，那就武力解决，但一定要在衙门的演武场。听说了吗？似乎是因为一个铜锣才打起来的。怎么可能？区区铜锣能让2位金锣大动干戈？我怎么感觉自己成了红颜祸水？那天平远伯被杀时，这位江金罗与我有过一面之缘，想来是见我与司天监的术士交情甚笃，想收入麾下。而杨金罗不同意，原因十有八九是我假上的资质。春哥与我说过，魏公很大方的给了我假上的评价。啊，魏爸爸这么大方，纯粹是因为我的那首诗啊！我承受着这个资质不该有的压力。杨业和江律授没有过节啊，应该不是借个由头算旧账，就是说他们争抢的那个铜锣有问题。那铜锣叫许七安，睡银案那个，只是如此，还不至于大动干戈啊。回头去问问魏公。太快了，手段根本无法捕捉。还有，这2位金罗战斗时，气机是内敛的，要是放开手脚大干一场，打得人衙门都得夷为平地。也就看个热闹，别那么认真啊！金罗之间的战斗，1年里都不会有几次。哦，你觉得谁会赢？纯以肉身和力量对拼，金罗之间差距不大，所以每次金罗打架都不分胜负的。这一架怕是很久都不会结束。走，去吃午饭。杨艳还得继续打熬体魄，不然再过10年，气血下滑，你终生无望3品。别只知道锤炼枪艺，律中则过分在乎自己的气血，想一直保持巅峰的体魄。但你真正该做的是把刀艺融入拳脚，战力会提升一大截。听魏公的意思，我是无望3品。3品已非凡人之境，靠的是机缘，而非苦修。我们那位镇北王沙场征战10载，徘徊生死边缘数10次，向死而生。你们都差了些火候。既然不分胜负，人事调动的事就不提了。但卑职有一事请教，铜锣许七安究竟有何奇特之处，让杨金罗如此看重，不愿割舍？倒也不是什么大事，知道你要问，特意准备了，自己看吧。假上，再打一架，这张我要了。魏公，你不能因为杨艳是你的义子就有所偏袒，你若不给，我就把这事儿传出去，看看杨艳能不能扛住其他金罗。放肆！他之所以在杨艳手底下，不是因为杨艳，而是李玉春。银罗李玉春。
竟是监正的亲传弟子，怎么可能说出这种话？这监正于何地？今日倒是挺坚持啊，没有苏兄半路的服侍我洗澡，反而让丫鬟服侍我洗澡。怎么回事？刚刚那一刹那，有种说不清道不明的感觉。我竟罕见的睡过头。大人，你的马。昨晚的娘子真是水灵灵的呢，你说是不是呀，徐大人？是呢。这声音有点耳熟。为什么你也在这儿？今年这次京察，不知道又有多少大老爷们的家眷要冲入教坊司了。咱们有福了。说起来，福香姑娘名满京城后，现在连见一面都难了。但是昨晚福香姑娘有陪客人，真是好福气呀！你们羡慕恨的对象就是我侄儿。徐兄，我们走了，下次再约。好。二叔，你下贱！那么漂亮的人嫁了你，你不好好珍惜，跑来教坊司鬼混。嘘，再过3天就是陛下祭祖的日子，这段时间应酬会比较多，你莫要和你婶婶说。我去买几个橘子，你在这里等我。怎么突然就被你占便宜了？墨橘子皮汁液，二叔老道啊！二叔，皮别丢，给我。你又用不到，给你。你瞒你老婆，我瞒你女儿啊！我刚买了橘子，又新鲜又甜，尝尝。林英，好酸，好酸呀，好酸。大郎，有客人到了，老爷喊你过去。知道了，把院门关上，你进来。你不是要去主宅吗？人不走还关门，还要让我进屋子。大郎想对我做什么？难道……哎，人呢？回去了？还想直接拎老张翻墙了，省得他再绕路回去。啊，采薇姑娘，你怎么来了？你再不去司天监，下次来的就是宋师兄了。差点忘了给宋清的元素周期表。改天吧，改天我就去。你不会什么都没有准备吧？我肯定准备了。你撒谎，我用望气术看了。宋师兄说拖欠了这么久，你得连本带利的还。你写在蓝皮书里的炼金知识有些深奥，司天监的炼金术师们一时琢磨不透。年底了，宋师兄希望你给我们开堂讲课。好吧，但我需要准备半个时辰。欠债还钱，天经地义。我监督你。对了，小妹妹，这个糕点你想吃就吃一点吧。你认真的？这小孩一直觊觎我的糕点，狼子野心。算了，反正一个小娃也吃不了多少。走吧。啊，那天你说过要做好吃的给我。你竟然还记得啊！下次吧，等做出低配版的鸡精，我下面给你吃。你羞不羞啊？我妹妹就吃你一些糕点，气成这样。我准备留着听你讲课的时候吃的，而且那是一点点吧。我的糕点呢？我2两银子买的糕点呢？那么一大包的糕点呢？谢谢姐姐，糕点真好吃。不就是糕点吗？我帮你买，几个钱啊？2两银子。别让宋师兄等急了。驾！小母马，你快跑起来！哼，你可总算来了，再不来我亲自去你府上了。我违背了光明磊落的做人原则，替你干了坏事，结果左等右等，就是等不来你。啊，这不是来了吗？宋师兄最近研究嫁接如何？这是我最近的动物嫁接理念。听说你加入了打更人，哎，帮我找个死囚出来，我要做实验。这个回头聊，我现在要兑换承诺了，我可不想被监正一巴掌拍死。宋师兄的炼金术明显走歪了呀，我得用我深厚的化学知识将它掰直。徐天才终于来讲课了，
除了此时身在外地的白衣，从9品到6品都来了。嘘，要开始了，别吵。我有预感，这次讲课结束，我在司天剑的地位会再次提升。等我超师取悦云露书院的大儒，抱稳魏爸爸的大腿，不久的将来，我是否能在京城横着走？有这3股势力撑腰，只要不做大逆不道的事，我就稳如老狗。诸位对炼金术有什么了解？开课之前，我们先谈一谈炼。登了快5层了，楼内见空无一人，也没人来迎接。长公主，魏公，本公子进楼来至此，只见到你一人。司天剑发生何事？我也不想见长公主。不，我也想去7楼，可我还有事情没办完，师兄们不让我去。许公子在7楼开堂讲课，传授炼金术知识，师兄们都去听课了。莫非是宋清曾与我说过，许七安是炼金术奇才？难道？义父，司天剑什么时候出了一个姓许的？上楼一看便知。哎，这个问题我知道，炼金术的本质是等价交换，从事物中提取出精华，变废为宝。唉，啊，宋师兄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我们说的不对吗？整个司天剑在炼金术领域，唯有宋师兄让我敬佩，是位可以比肩的高人。宋师兄的意思其实是说，在座诸位说的都对，但不全面，所以都不算对。本来呢，我只答应宋清师兄传授一门知识给你们，结果宋清师兄非要我连本带利的还，那我就多讲一些，讲广一点，透彻一点。许七安，果然是他。谢宋师兄，谢许公子。许公子，快开始吧，我已经迫不及待了。原来江立中说的都是实话。这个铜锣只能在我麾下，谁都别想抢。炼金术的本质是等价交换，这是提纲挈领的准则，但它并不形象。只有宋清师兄这样的炼金术大师，才能体悟这句话的真意。不愧是宋师兄！一到炼金术，外行人下意识的就想到仙丹药剂，稍微懂一些的脑海里浮现的肯定是金属，但这只是炼金术的其中2个领域，我把它们归类为医学领域、材料领域。大部分的炼金术师都只在这2个领域里钻研，偶尔会蹦到其他领域，但唯独宋师兄，他的目光已经在另外一个独立的领域里。啊，来了，要重点讲到我嫁接生物的领域了。也许这一次的授课将会是我踏入全新炼金领域的重要一步。宋七是坚正的亲传弟子，也是司天剑公认的炼金术第一人。臣妾在炼金术领域不肯晋升，只对炼金术着迷，对高品阶不屑一顾。其他4品、5品的师兄在炼金术领域都不如他，总是捣鼓一些可怕的炼金术，甚至还因此被监正禁闭。许西安的炼金术真的高深到这个地步了，竟然能指点宋清。宋清师兄的研究方向是
我去，撞得正起劲的时候被领导围观了。我的秘书室的策略是人前先生，装得越浮夸越好。而对委员的策略是表忠心，是在合理的范围内装一个无伤大雅。眼下的情况显然不是小小的撞了，而是直接一字马了。但换个角度想，在领导面前展现自身价值，也是一种博取关注、增加筹码的有效方式。他是谁？竟生得如此美貌。这就是我本次开堂讲课要与大家说的重点。万物之中存在一些非常细微的物质，这些物质构成了我们眼中的万千世界。用最简单的例子解释，一枚丹药需要10几味、几十味药材炼制，但各个药材之间明明功效都不同，为什么？因为某些药材之间的细微物质特性相近，所以它们能彼此反应融合。提炼金属也是同样的道理。那本残缺的炼金秘籍里记载了一个细微物质相近特性的口诀，我把这部口诀称为元素周期表。我知道了，我的活物炼金术之所以失败，是因为它们之间没有相近特性。对呀，猫和树怎么可能会有相近特性嘛？根本就是完全不同的两种东西啊！宋师兄不愧是炼金术的奇才，领悟能力出众。你这么理解倒也勉强合理。我虽明白了你的道理，但活物间的相近特性又如何验证？活物炼金术的正确方向究竟在哪里呢？问得好，我就等着这时候掰直你。活物炼金术的方向是细胞。细胞？细胞，我也不太懂，反正不关我事儿。成功了是我教导的好，不成功是你资质愚昧。这是我送给司天剑第2本蓝皮书，里面记载了元素周期表的口诀，我的个人注解，以及宋师兄活物炼金术的正确方向，都在里面了。细胞是一个生命的开始。这蓝皮书简直就是炼金术的宝藏。册子里写着什么？好想知道，好想知道。刚才许宁也说过了，活物领域过于深奥，你们的境界没到。等师兄我参悟透彻，自然会代师传授。谢宋师兄。宋师兄不愧是我辈楷模。化学包含的领域方方面面，比如电化学和化学量子化学，我也是一知半解，不好再讲下去，也不好把肚子里的存活全部一口气掏光。他们又不是福箱，不值得我倾囊相授。这次讲课便到此为止。等价交换这种事要细水长流。谢谢公子传授之恩。司天剑的术士对一位五福行弟子之礼，恐怕是司天剑建立以来破天荒的第一次。仅凭此，许西安这个人就足以在史书上留下寥寥一笔。师妹，长公主找你来了。魏公。这位是长公主。长公主？想打个人举荐我的长公主？有女怀芬芳，提提步东乡，蛾眉分翠羽，明眸发青阳，回音贯白羽，声响流四方。妙哉应愿得，一配许七安。谢长公主举荐之恩。刚才你说的炼金术秘籍，是卑职幼年时得遇高人指点，传授了一本炼金秘籍。如果长公主或魏渊提出要看，我就说自己不慎一试，但内容都已经记在脑海里。靠着相同的知识，嫖完司天剑的白衣，再白嫖一次长公主和魏渊。辞旧说的不错，这位长公主有点东西的，至少是个很聪明的女人。许七安，你随我一起去见监正吧。监正，术士巅峰的监正。你来了。他仿佛在跟我说话。我来了，许久没有下棋了。监正大人
可否陪魏某手谈一句？魏渊竟然堂而皇之的与监正先并肩。监正大人这段时间可有在专心看人间？年老昏花，看不清了。地宗到手入魔了，物极必反，功德成仙，岂有那么简单？魏某收到消息，有万妖国余孽潜伏在京城，都是小角色。没记错的话，仁宗是19年前搬来皇城。之前陛下苦求仙道，天地人三宗不予理睬。最近万妖国余孽在京城周边有所行动，再过3天，便是陛下祭祖的日子。监正可要好好看着京城。云州的匪患越来越严重了，陛下无心剿匪，让人忧心啊。睡银案幕后的炼金术士，监正可有看法？当日你修武道，我曾预言大凤将出一位二比，可你最后自废修为，没意思。为何不走儒道？与云麓书院的读书人凑不到一起，不去。25年前，本座问你可愿做我弟子？魏某无心术士。精彩绝伦，小友替我教导学生，我也赠小友一份礼物。还有这种好事？这是炼金术，这明明是魔法。炼金术不应该是在瓶瓶罐罐里提取分离物质吗？监正露这一手，仅仅是赠送礼物而已。他在打我脸，他在跟我说：“小伙子，你对炼金术一无所知。”还不谢过监正？谢谢监正大人。既然能白嫖，脸什么的已经不重要。有了这把刀，我的战力至少上升1个台阶，不，2个台阶了。啊，采薇姑娘，晚上有空吗？我请你去桂月楼吃饭。晚些时候要入皇城，今儿歇在长公主府上。明后2天要值夜，那等大后天陛下祭祖之后，来我家吃饭吧。干脆制作简陋版鸡精吧。桂月楼的消费还是有点贵。你下面条给我吃吗？静候佳音。会驾车吗？不会，正经人谁开车呀？给，你来驾车。面谈领导这是要赔我？监正，本宫一直有个疑问。公主请说。仁宗搬入皇城，蛊惑父皇修道，19年来不理朝政，云州匪患难平，各地灾难频发，朝廷对南疆的掌控越来越薄弱，北方各部狼子野心，大凤内忧外患。您在等什么？啊？公主，你别理这糟老头子，年纪一大把了，能活几年是几年吧。司天监就一个女弟子，所有人都宠着她，也就她敢这么说监正。采薇，你和那个铜锣很熟？那许宁燕是个人才，说话又好听，我觉得她挺有趣的。嘿嘿。开始吧。官府的人应该走了。我的藏身之处是被发现了吗？啥子情况？坏人一行，竟都修好了。恒远大师，你回来了。你不用去化缘了，朝廷刚刚拨了款，弥补了往年拖欠的银两。下午还派工匠修了院子。拨款？是啊，200两银子呢。院子里的孩子和老人们来年的开支有了。我明天打算给每人配套冬衣，
哎呀，真及时啊！要不然很多老伙伴都挨不过冬天了。哪个神经病大半夜的水泉？明天还要上班呢。1号、3号，你们是不是发现我的藏身之地了？死光头，大半夜不睡觉，吵什么吵？发生了什么？什么情况？没想到藏身之处这么快就暴露了。现在说了也无妨。我借住在东城的养生堂，我把救下来的孩子都送来了这里。养生堂一直苟延残喘地维持着，这里有几个同样没地方去的老丽媛，还有一群无家可归的孩子、孤寡老人。可是今天，朝廷忽然记起了这个地方，派人修了院子，弥补了往年拖欠的银两。在这之前，老丽媛曾经去过几次户部，都给赶出来了。我知道，没有特殊拖欠原因的话，是不可能有银两拨下来的。如果是打更人找过来倒是正常，但1号和3号能这么快查出我的藏身之地，属实有些吃惊。不是我，不是1号，那只有3号了。 3号不愧是云麓书院的读书人，他因为平远博的案子查出了6号的跟脚，但没有采取任何对6号不利的举动，反而默默无闻的在背后帮助。3号，是你做的吗？哼哼，不是我没有，你别抬举我。我沉默并不代表我承认。等等，前天我把6号卖给了魏渊，以魏渊的手段，再根据我提供的线索，要查出6号的位置并不难。6号救了那么多孩子，如何安置？换成是我，第一选择肯定是查京城各处的养生堂。除了魏渊，谁能使唤得动朝廷的人？查出了杀死平远博的凶手，却没有缉拿，反而弥补了拖欠养生堂的银两，遣人修了院子。魏渊。 啊！你这不是毁容，你这是美的冒泡。你娘骗你的，婶婶也是蔫坏的人，连自己的幼女都骗。啊！什么是美的冒泡呀？就是将来肯定比你娘和姐姐漂亮，成为优秀的捣蛋鬼。哎呀，你这口刀不错呀，司天剑送。 我要说是监正老头送的，估计也没人信。万一信了，传扬出去还会惹来觊觎者的目光。法器？不是法器，没有铭刻阵法，唯一的特点就是硬，像我一样。对了，后天是陛下祭祖的日子，你们应该有过几次经验了吧？我们只要守着三坡边缘就行了。祭祖大典在三坡举行，三坡是皇城外的小湖，恰好在京城5卫军营的拱卫之中。 祭祀流程由太常寺和礼部负责，打更人的任务很简单，维护秩序，保护皇室宗亲的安全。外围的巡逻有御道卫、金吾卫等皇城禁军。今日的任务是日巡，日巡有日巡的好处，除了打更人之外，还有巡城的御道卫、府衙的捕快等。一个大老爷们儿还拍靴子，这么精致啊！这让我们可以有时间摸鱼，累了可以勾栏听曲儿，勾栏听曲。 如何？好啊！切，住！徐公子又见面了，多日不见，吕捕头愈发英姿飒爽。两位也别来无恙。喊他许公子，到我就是2位，合着我和广孝只是俩没有名字的小角儿啊！对了，3水街发生了一起命案，也在你们巡查的范围内。有命案？既然遇上了，就一起去吧。 死者是这位妇人的丈夫，膝下仅育一10岁独子。至于死者，书房各处完好，没有被撬动的痕迹，也没有翻窗的脚印，房梁上同样没有。熟人做的，门窗完好，房梁没有脚印，
基本排除是闯入书房行凶。死者坐姿端正，从趴桌的角度来看，是一瞬间死亡，没有挣扎。正常人在家里书房坐着，应该是放松的、惬意的，不应该是这么端正的、一丝不苟的坐姿。这说明死者与凶手是认识的，不但认识，还是让他非常敬畏或害怕的人。另外，死因乍看是割喉，但我猜真正的死因是前额这里。凶手手法很利索，没有割喉管，而是直接把侧面的颈动脉给割断了，一看就是老手。但割喉并不会造成当场死亡，而这位小奇官直接趴在书桌上死掉了，没有挣扎，没有让鲜血溅得到处都是。由此推断，死因并不是割喉，真正让他当场死亡的是，凶手击碎了他的额骨，大脑受到了致命伤，导致死者没有反应的机会，没有挣扎的机会，当场去世。死后僵直遍及全身，尸斑不在位移，角膜相当浑浊，估计死亡时间超过17个小时。也就是说，凶手是在夜里杀人的。我建议从这几个方面追查：一、府衙近期开的夜行评书；二、询问御刀卫是否有在附近遇到可疑人物；三、询问负责夜巡该区域的打更人；四、询问家属死者近期的人际交往情况。这就好了，给出方向了。这才多久？可惜他已经是打更人，府衙要不过来。如果有这么一个优秀出色的同僚，真是人生一件快事。吕捕头，刚刚问完话了，死者近期没有与人结仇，昨夜也没有客人来访。死者只是一个小奇官，排除了仇杀，那会是什么原因让凶手深夜入宅杀人行凶呢？把刘汉的夫人带过来。好。家里是不是突然多了些银子，或者刘汉与你说过些什么？前几天，夫君他倒是说过要带我们离开京城，去外头过潇洒的日子。具体是多少天前？好像是1旬左右前吧，记不太清了。他收了贿赂，被人灭口了。但是，一个金吾卫小奇官会因为什么事被灭口？没记错的话，金吾卫负责内城的东城门和皇城的东城门。或许我们应该去见一见刘汉的直属上司。刘汉的上司是金吾卫百户，虽然都是百户，但金吾卫的地位可比御刀卫要高太多了。后者是单位保安，而前者是领导的保镖。我们要上门问话，得有衙门发的牌票做凭证。此事甚是蹊跷，不过皇城守备森严，一个小奇官翻不起什么了。照例问话便是，金吾卫自己会查。另外，陛下祭祖的日子马上就到了，我们的重心应该放在这件事上。牌票给。好。1个时辰了，怎么还没回来？已经有同僚去通知了。干啥呢？干啥呢？我这不来了吗？周百户，你手底下可有一个叫刘汉的奇官？忘气术。是。他死了。什么？刘汉最近可有异常？没有异常。他值守东城门期间，有没有可疑的人和物出入皇城？没有，守卫皇城的士卒众多，单单贿赂1人是没用的，除非贿赂全部，而这是不可能的。如果贿赂你呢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只是例行问话，周百户何必动怒？陛下祭祖在即，我们也不想关键时候出岔子。还有一些问题想问问。问话结束了，望气术看得怎样？他没说谎。或许刘汉是因为其他未知的事情被灭口。这件案子暂且搁置吧，祭祖大典为重。后天就是皇帝祭祖的日子，这案子得往后挪了。庚子年10月15甲子日，宜祈福、斋教、祭祀先祖。今日便是皇室祭祖的日子。每年的这个时候，内城的城门就会关闭。身为御刀卫百户的二叔，在今天会被调到内城戒严。内城百姓要求待在家里，不准出门。类似的祭祀在开春时还有一次，就是祭天，祈求今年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从昨日开始，内城的客栈便被逐一排查，江湖客通通被赶到外城，酒楼歇业，客栈不得留宿。
桑坡是一片小湖，紧挨着皇城。打更人被安排在桑坡边站岗。桑坡不是普通的湖，它有一段让人津津乐道的历史，与大凤那位开国皇帝有关。相传桑坡古称玄武湖，湖里住着神兽玄武。有一次，大凤的那位开国皇帝起兵失败，带着残部逃到桑坡时，弹尽粮绝。正绝望之际，湖水沸腾，玄武劈波斩浪而来，他背上插着一柄斩天灭仙的神剑。玄武说他在此地等了数百年，等一位天命之人。说完，奉上神剑，踏波而去。那位开国皇帝得了神剑，在湖中悟道3年，破关而出，重新集结兵力，从此百战百胜，推翻了腐朽的前朝。统一中原后，大凤便在桑坡建立帝都。桑坡是大凤开国皇帝的正道之地，有着非凡一般的象征意义。因此，大凤皇室每年都会在桑坡举行祭祖大典。湖上的庙里供奉着的那位，便是开国皇帝的法相。刘邦还斩白蛇起义呢，也不知道这段传说的水分有多大。哎，祖祭结束后，我们去教坊司吧。我可以当个令官。不行，你必须一起玩，这样显得我们感情深厚。他是想让你把福香姑娘也喊上。许妮，你老往湖面看什么？我总觉得桑坡湖阴森森的，让我不舒坦。闭嘴！你是被风吹凉了。桑坡是大凤圣地，是开国帝君正道之地，莫要胡说八道。高品武者耳目聪慧，你这番话要是被听去，是要被治罪的。来了。啊，这位就是沉迷修道的大凤皇帝，长公主怀庆也在里面。安审已毕，恭迎陛下。哇，这架势，感觉比上辈子最高会议还要庄重啊！不虚此行，不虚此行。地叔聊天群有人说话。我记得今天是大凤皇室祭祖的日子，1号、3号，是不是？算算时间，今日确实是祭祖大典。当年我也曾参加过皇室祭祖。当年，4号，你当年也做过官，而且地位不低。4号做过官，4号不是与仁宗女子国师有交情吗？正因为当过官，所以与女子国师相识。哼，有意思了。1号没有回信，3号也没有回信。2号在这个时候传书，显然不是真的关心皇室祭祖，而是一个试探3号和1号的身份。你弟叔云麓书院安插在朝廷各部的人，那会是什么衙门？什么身份？4号，你当过官，你来分析分析。3号是啥情况？我心里的确有了猜测，但我凭什么要告诉你？2号，你又不在京城，即使知道了3号和1号的身份，又能如何？这俩都开始帮着3号说话了。地书碎片一直传来悸动，
好想看，好想看！总感觉桑坡阴森森的，好像有种说不清道不明的危机感。救救我！听风广啸，你们有没有听到奇怪的声音？没有。你是指祭祀的乐曲？确实有点让人震耳发聩啊！救救我！救救我！这个声音的方向是桑坡湖里传来的，是谁？是谁在求救？声音突然没了，是我幻听吗？打更人负责警戒四周，是不能回头观礼的。方才逾越了。救救我！救救我！又来了！救救我！大奉开国皇帝正道的桑坡湖，皇室历年祭祖的地方。救救我！传来渗人的求救声，而在场的只有我一个人听到。救救我！救救我！冷静！你们对桑坡了解多少？救救我！立刻告诉我，这非常重要。哟，3号回复了，你真的在祭祀现场，在桑博？桑博是大奉开国皇帝正道的地方，大奉立国后选在桑博定都。不过玄武的传说无据可考，可信度不高，但神剑是真的有。湖心高台那座庙里供奉着开国皇帝当年使用过的佩剑，那是象征着大奉气运的神兵。确实如此，当年山海关之战，元景帝进庙请出神兵，亲手赠予镇北王。山海战役能打赢，除了魏渊用兵如山，镇北王的战力不可忽视。庙里供奉着神剑，是剑在向我求救。先不说剑有没有自我意识，他向我求救做什么？救救我！救救我！可恶！这求救声开始震荡着我的元神。还有没有？我要更全面的信息。但凡是历史中记载的，不管真假，我都想知道。有，当年修订史书时看过一段记载，桑博如今被京城5卫的军营拱卫着，防卫严密，任何人都不得私自靠近。是任何人。在500年前，当时的太子乘船在桑博游玩，不慎跌入湖，被侍卫救上来后，大病一场，从此得了癔症。半年后被人发现溺死在桑博里。皇室认为是太子触怒了祖先阴魂，招惹来惩罚。为了杜绝此类事件再次发生，便封禁了桑博，只在祭祖时开放。太子跌入湖中得了癔症，他是不是与我一样听见了求救声？我会不会也重蹈覆辙，最后被发现溺死在桑坡？桑坡必然存在着什么秘密，绝非触怒祖先阴魂。但那位倒霉的太子不知道此事，要不然绝对不会在桑坡划船游玩。可想而知，这个秘密恐怕只有历代皇帝才知道。但是，当初知道内幕的皇帝，为什么没有封禁桑坡，非得太子挂了才做出举措？3号为什么问这个？救救我！我不行了！救救我！救救我！救救我！许宁燕，你怎么回事？能不能撑住？这时候不能掉链子。救救我！要是打断，我惊扰了陛下的祭祖。救救我！是死罪啊！义父，那边情况不对，你看看情况，把他带走。是。救救我！救救我！救救我！这诡异的求救声，一直在针对我的元神。头头，别喊了，别喊了！求求你别喊了，别喊了！
救救我！救救我！别喊了，救救我！救救我！闭嘴！有刺客！保护陛下！保护陛下！微臣失职，微臣该死。所有人退出祭台，不得靠近。是。求救声没了。刚刚发生了什么？怎么突然变成这样了？而且，这座传说中供奉着神剑的庙，居然穿了个大窟窿。看来是祭祖出了问题，桑坡的秘密出现于世了。先去跟大部队会合。你怎么回事啊？身体如何了？啊，这几天练功太勤快，受到了反噬。好在已经缓过劲来。对了，刚才发生了什么？永贞山河庙忽然炸了，庙里冲出一道剑气，引得整个桑坡沸腾，好像地震。但看现在的情形，似乎不是刺客。所以，那座庙顶的窟窿是被剑气洞穿的。神剑既然有这威力，那刚才向我求救的，肯定不是剑灵之类的存在。到底是谁向我求救？对了，接过，接过。长公主无恙。啊？无恙。卑职便放心了。哟，怀庆，这小铜锣对你甚是仰慕啊。仰慕谈不上，知恩图报罢了。怀庆姐姐的魅力，京城上下皆知。云麓书院的学子对你如痴如醉，读书人尚且如此，何况是打更人呢？有趣有趣。平安，肃静。太子哥哥，皇室宗亲都知道，长公主和二公主不和。长公主是皇后所出，二公主是陈贵妃所出，地位还是有差别的。不过，贵妃比皇后更得宠。年少时，二公主喜欢挑衅长公主，处处找茬。怀庆，你个书呆子！本是再寻常不过的天家勾心，然而，来人，把他擒下！长公主偏偏是个霸道且特立独行的。啊！狗奴才，你敢！长公主，奴才不敢。侍从不敢，长公主便自己亲自动手。怀庆，你敢？信不信我告诉父皇？你别过来，父皇最疼我了。从南打到北，从北打到北。宫里的丫鬟侍卫不敢拦，最后惊扰到了修仙的元景帝。陈贵妃带着鼻青脸肿的女儿控诉长公主。陛下，您要为临安做主啊！怀庆，他欺负我。元景帝打算严惩长公主，便喊她去御书房。然而长公主早有准备，带着《礼记》《通典》《功律》等10几套书，往御书房逐一摆开。父皇，儿臣有话要说。引经典句，感慨陈词，最后打赢了官司。元景帝郁闷地盼长公主无罪释放，自己闷头回去修仙了。只是成人之后，长公主便内敛了许多。一品又怎么样？本该有漫长寿元的你，还不是受到人间气运所累，又比普通人多活了几年。我20岁登基，打败了所有敌人，终于坐在了那个位置上，无人再能与我并肩。可最后我才发现，最大的敌人是时间。
幸好。祭祖大典继续。全体铜锣各自回到值守的位置。他没有解释刚才异常的原因。奇怪，按理说，祭祖时遇到这种事是大凶之兆，袁景帝应该勃然大怒才对。可他对此似乎有一定的心理准备，没有怒斥魏公和禁卫军统领们。也许他知道异变的真正源头。桑坡湖果然隐藏着不为人知的隐秘，而这个隐秘多半与我听到的求救声有关，甚至这场异变就是因为我引起的。但桑坡本身就有秘密，而且是只有袁景帝一人知晓的秘密。可能这场骚乱本身就会发生，只是因为我的特殊听见了不该听的声音。至于我身上的特殊，大概就是这莫名其妙的减签 buff。刚才那是剑气吧？我从未见过这么可怕的剑气，就算是鸳鸯剑意的张金罗，也远远不及。哎，笑死了！刚才还以为有刺客，这么可怕的刺客，怎么可能进得了京城？咱们京城可是有监正和国师坐镇的。你们说那里到底有什么？是开国帝君当年征战沙场使用的佩剑。是，原来是他，让两位金罗大打出手的铜锣。你知道什么？自己去问老前辈。哎，你小子！我们去教坊司玩玩吧。对，好不容易祭祖结束了。老铜锣、银锣都知道，当年山海关战役，袁景帝请出神剑，赠与镇北王。值得一提的是，镇北王是亲王，袁景帝的亲弟弟，真正的封号是怀王。镇北王是对怀王的敬称，因为他镇守北方，震慑草原各部。亲王有很多，但镇北王只有一个。祭祖大典有惊无险，我们仨今晚是去教坊司呢，还是去教坊司呢？帝叔聊天群来消息了。哎呀，早上定是吃了不干净，我去上个茅房。1号、3号，祭祖结束了，出了什么事？闹这么大动静？道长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袁景帝祭祖遭遇刺客了，死了吗？我敢肯定，2号绝对不是朝廷中人，除非他这辈子都不打算和1号以及我见面。2号这个愤青，要是活在我那个年代，分分钟会被顺着网线摸过去，请到局子里喝茶。贫道正在打坐，突然看见桑坡方向一道剑光冲破云霄，就如当日云麓书院清气冲霄。那把镇国宝剑是大奉开国皇帝的佩剑，大奉立国后，他日日受到国运洗礼，成了与大奉国运息息相关的宝物。按理说，这样一件重器是不会出现异常的。什么？镇国神剑复苏了？是不是有1品强者去了大奉京城，引动了那件神兵？要不然，我想不出什么理由能让镇国神剑复苏。我只关心大奉的皇帝死没死，他要是死了，姑奶奶我就告诉阿爹去。我来了，5号是个妹子。告诉你阿爹，你们想干什么？当然是出兵攻打边关啊，抢大奉的粮食和女人。不出所料，5号果然是异族，要不然不会那么清楚万妖国的历史。万妖国在南疆，5号应该不是北方主部的人，南蛮子还是东蛮子？祭祖已经结束，永镇山河庙内的神剑复苏，造成了一些动静。神剑现在已经重新沉寂，袁景帝进入庙中1刻钟，不知道在做什么。哎，不出所料，桑坡果然有秘密。这个秘密恐怕只有皇室知道。道长了解多少？贫道只是出家人，并不知道什么隐秘，只是在剑气冲霄之前，贫道看见
有魔气在皇城方向凝聚。贫僧也察觉到了，竟是一闪而逝。也就是说，祭祖时有大妖或者魔道之人靠近京城，所以让镇国神界应激复苏，惊退了那位神秘高手。虽然京城有监阵坐镇，但如果对方同样是世间顶级的高手，那确实可以刹那逼近皇城。一品高手屈指可数，谁会在这个时候进犯京城？尽管大家都觉得是一品高手来犯，但事实并不是这样。真正的问题，应该是来源于桑坡本身。金莲道长，剑气冲霄是什么时候发生的？1个时辰前。你问这个做什么？1个时辰前，而3号询问桑坡相关信息，恰好是1个时辰前，几乎是同步。3号当时非常迫切地想要知道关于桑坡的一切。3号是儒家学子，通晓史书，他不可能不知道桑坡的历史，为什么要多此一举地传书询问？如果是我参加皇室的祭祖大典，中途发生了这件事，我肯定第一时间说明情况。但3号没有，3号很有目的性地询问桑坡的历史。3号绝不是蠢货，相反，他是个聪明绝顶的人。他是云麓书院的学子，不该多此一举地问这些，除非他有了什么发现，因此怀疑自己之前读过的历史，怀疑自己对桑坡的了解是不对的。难道并不是一品高手来犯，是桑坡出现了问题？而3号窥探到了1、2。3号，你知道些什么对吧？你当时也在场，在你问完桑坡的情况后，镇国监立刻产生反应，这绝非巧合。你是云麓书院的学子，你肯定知道桑坡的历史。书院的藏经阁里记载的桑坡历史，只会比我说的更详细。我当时就觉得奇怪，你为何如此一问？我是真的不知道。况且当时这样的情况下，根本无法考虑维持人设。因为你对自己的认识产生了怀疑，你觉得以前学到的桑坡历史很可能是错误的。原来是这么一回事。哎，原来我是这么想的呀！4号真是大推理家呀！虽然猜测是错误的，但不得不承认，4号非常敏锐，是所有人里反应最快的。不愧是曾经入朝为官的读书人。等等，这么说的话，问题本身来自桑坡，而不是有一品高手入侵。这就要问3号了。我确实知道一些不为人知的内幕。什么内幕？3号，桑坡真的有隐秘？你知道什么隐秘？能告诉我们吗？阿弥陀佛。小友请说。大家似乎对这件事很关注。也对，毕竟事关大凤的镇国宝剑，这等顶级的机密，没人会不好奇。并不是一品高手来袭，这点我差不多可以肯定了。但是，我凭什么要告诉你？金莲道长，我觉得天地会存在一个弊端，不解决这个弊端，天地会永远只是松散组织，对大家的帮助也有限。小友请说。诚然，互帮互助、信息共享是天地会的宗旨，但过于理想化。我可以把这个隐秘告诉大家，但我能得到什么？什么都没有。我分享了这个秘密，而像1号这样喜欢沉默偷窥的人，却可以心安理得地啃着嗟来之食。1次2次之后，我就会变得不愿意分享信息、分享秘密。说谁啃着嗟来之食？说的就是你，就你最喜欢窥屏。道长，天地会的大家彼此天南海北，并不相识，本质上是缺乏信任基础的陌生人。试问，谁愿意对陌生人无私奉献呢？小友此言甚是有理。道长，我有个思路。举个例子，我将桑坡的秘密以500两黄金的价格在天地会售卖，想要获取信息的人可以通过地书与我传输，而道长则帮忙封禁那些无意购买地书碎片的人。当然，我不是在乎黄白俗物之人，但如果谁没有等价的信息，我可以允许你们用黄金和白银交易。实不相瞒，
贫道虽然知道封禁地书的法术，但贫道伤势尚未痊愈。当日前回地宗，惊醒了道手的一缕元神，地书被封禁，贫道也受了重伤。若非如此，贫道不会如此狼狈。就是说，剑气无法开启私聊功能了。不如这样，你可以向我们公布秘密，我们则给你一个承诺，可以用等价信息交换，也可以用金银购买。但是这依然有漏洞，比如我用等价的秘密与3号交换，3号不亏，但我的秘密却被其他成员毫无代价的汲取。另外，我们分处天南地北，就算想买你的秘密，如何把银子送到你手里？在金莲道长伤势痊愈前，不如我们这样，我可以把隐秘告诉你，你们用等价的信息和金银交换，但可以赊账，不需要现在就支付报酬。4号的担忧就不存在了。至于2号的顾虑，我暂时没想到解决的办法，你依旧可以拖欠，将来用等价信息换取。我没意见。我也是。那就按3号的想法来。我没问题的。我也是。 7号和8号为什么始终没有说话？7号从去年开始便不知所踪，8号必死关，就暂时将他们2人排除吧。 7号的地书碎片在我这里。他因为某些原因假死脱身，避难去了。这意味着，可能只有皇室，甚至远景帝一人知晓。我会试着查这件事。3号，如果我有进展，可以用来抵消你的信息吗？这得看你能查出什么。你是去生孩子了吗？拉这么久？是死鬼，那是你的崽。许妮。 晚上去教坊司吧，我约几个同僚去，咱们一起去耍耍，混久了就是自己人了。杨金罗和江金罗的事情后，衙门里嫉妒你的人不在少数，私底下都看不惯你。你需要多应酬交际，而不是整天只与我和朱广孝混。对，我常常私底下听到别人说你坏话。加入打更人以来，确实忽略了同僚间的应酬，主要是整天面见魏渊，与司天剑术士混迹一处。 眼界有些高了。好，你帮我找几个相熟的同僚，我们晚上去教坊司玩，影梅小阁包场，我来搞定。成。义父，有什么发现？ 我大概知道是怎么回事了。桑坡里有什么秘密？这不是你该知道的。忘记今天发生的事，不许追查，不许私底下议论。是。明夜呢？福香花魁真的会见我们？ 我听说他很久没有陪客了，梅影小阁会让我们包场吗？教坊司这地方最喜欢的是读书人，打更人虽监察百官，但与官员是相互制衡的关系。礼部巴不得他们在教坊司乱来，就能抓住机会弹劾打更。说是福香花魁不愿招待我们，我们也只得悻悻离开。这个脸就丢大了呀！去。 告诉你家娘子，我要包场呀！杨公子，我这就去啊！娘子知道您大驾光临，肯定高兴坏了。
哼哼，放我们进去了！放我们进去了！各位，请入座。福祥本就是颇有盛名的花魁，那首《暗香浮动且黄昏问世》后，身价水涨船高。听说他早已不再陪客，寻常人是不可能请动他的了。而这小子竟能包下梅影小阁！来，喝！来，碰一个！哎呀，别那么拘谨嘛，难得放松啊！诸位同僚，徐某不胜酒力，我先休息了，你们好好玩。去吧，我们懂的。许郎很少带同僚过来吃酒。唉，此事说来话长。前几日，2位金罗看中了我，他们都想招我入麾下，便在打更人衙门打了一架。招小人眼红了？红眼病自古有之。许郎早说，奴家好替你招待一下同僚。适才席间都没怎么搭理其他同罗。不必。这样喝酒才痛快。许郎，你好坏。奴家一身的酒味，先去洗洗。楚采薇说过，碧绿色就代表着妖气。那天夜巡时，清楚地看见绿光在教坊司上空一闪而逝。这意味着，平日里达官显贵们喝酒取乐的地方，竟隐藏着妖孽。这回记得千万别去窥探司天剑，免得又被剑正闪瞎狗眼。教坊司内并无妖气，是妖孽已离开，还是用特殊的方法隐藏了？许郎，你刚才去哪儿了？没什么，出门吹着风。妖孽没找到，这里倒是还有一个小妖精。哦，许郎，为奴家赎身好不好？这谈钱多伤感情，人家只要当个妾就好了，只想在许郎身边侍奉。咱们这种真挚的感情，不应该夹杂同修。你就是想白玩我，玩腻了就把人家一脚踢开。这都被你发现了。你是教坊司的花魁，给你赎身没个4、5千两根本不可能，而且礼部还未必会答应。奴家这些年也攒了些钱的，而且我寻人打听过了，铜锣只需3年就能在内城买个院子。许郎，赎我。其实上辈子我遇过这类女孩，很懂得去撒娇，要买这个要买那个的。只是奇怪，这样一个艳名远播的花魁，正逢蓬勃发展，即使要从良也早了些吧。再说我只是个打工人，以福相的段位，给4品大臣做妾也绰绰有余了。此事不急，等我攒够了银子，再为你赎身。宁燕，早安。昨晚过得可尽兴？宁燕可真是人才，你让我知道以前自己是多么的无知且无趣。回头再教你们几个更有意思的玩法。还有更有意思的？哼，同僚关系密切了许多呀。3位大人，李大人有请。头，今天要去抄家，你们仨代表我去。同样的话，我还是要重复，不要做多余的事情。1刻钟后，在前院集合，跟着其他同僚一起过去。竟然是抄家！抄家是打更人业务之一，对象是犯官，所以抄家便是抄没家产，家中财物一律充公。此人是户部周侍郎的下属。这就是说，此事是税银案的后续。哎呀，你是第一次参与抄家，有些规矩不懂。我跟你说说啊，抄没家产时，吏员会在前院点齐值钱物件，记录在册，然后带回衙门。但他们自己是不参与搜刮的。哦，那我听头的意思。嗨，你别管他，头就是死脑筋，不知变通。咱们得合理的为自己谋求利益。这确实是较为合理的谋求利益。
宋霆锋与我一样，不愿去敲诈商贾，勒索百姓，但眼下是去抄家，抄的是贪官污吏的家。银子本身就不干净，薅的是大凤的羊毛，不是百姓的羊毛。这次抄家是由一位银罗带队，4组铜锣和24名白翼组成，每3位铜锣分属不同的银罗。多队组成的制度是为了相互监督、相互检举，只是时间久了，大家心照不宣，都拿一点，相当于谁都没拿。大人，这是我们的凭票。3个迟到了。我们没迟到啊，收到春哥的消息后，我们马上就过来了。虽然说路上说话走得不快，但绝对没超过1刻钟。还敢躲！大人，大人，是我们迟到了。大人您莫要生气，耽搁了正事儿，还有好活等着您呢啊！他在针对我，可我并没有得罪他。怎么，想抽刀？你配吗？要是抽刀，我就死定了。哼，滚进去吧。我们后面明明还有铜锣未到，那家伙却不管不顾，摆明是在针对我。但是我并没有得罪他呀。你刚才幸好没抽刀，不然你就完蛋了。我没那么傻，对银罗抽刀是大罪。他姓朱，是衙门里最年轻的银罗。但我不认识他。嘿，他父亲也姓朱。这不是废话吗？朱金罗？对，这朱成柱是最年轻的银罗，也是咱们京城衙门最被看好的年轻俊彦。在宁燕出现之前，前日里我与他手下的铜锣喝酒，听他说起朱银罗很不喜欢你，不止一次说过你不过是区区铜锣。你跟老子穿小鞋是吧？那就别怪我在魏爸爸耳边煽风点火。给我围起来！绑架！昨日才知道老爷问罪入狱，府里正要走关系呢，怎么打更人今天就来了？嘘，小声点儿，不想活了。你们留在这里，哪儿也不能去。结束后，我要搜你们的身，若是敢中饱私囊，一律处罚。这仨小子也有今天。许尼，忍住，这时候不能顶撞，不然会被他们修理得很惨。呸！断人财路，这狗东西！对不住，是我连累了你们。哎，说啥呢？你的手伤得重不重？啊！那狗东西用气击了。寻常上司殴打下属，顶多就是皮外伤，绝不会暗度气机。可见那个姓朱的是何等的心胸狭隘。就凭这个伤就可以去告他，回头找头去，头不会忍的。哎呀，别给头惹事儿，算了吧。下次见到他绕着走，只能认栽。会去告状的，不过不是春哥，是魏爸爸。后院传来的，怎么回事？文书上明明说只抄家不连坐。许是府中女眷生得漂亮吧？他们想玩玩，这种事也是常有的。许女，别冲动！狗屁！爷来了！求求你放过我！不要！不要！大家闺秀的皮肤吃水呢。走开！你走开！走开！你走开！不要！不要！走开！再过来我就自尽！救救我！你继续，我记住你名字了，回头我亲自找魏公告状。喂，你等等！我记住你名字了，你敢就继续。我去！我会告诉魏公的，你敢就继续。等等，别误会！我记住你名字了，会上报给魏公的，你继续。没见到那姓朱的，最后一间房。
谁？给老子滚出去！你敢碰他，我回头去魏公那里告你。怎么了？发生了什么事啊？这小子竟敢！邪恶，不知死活的东西！好澎湃的气机！哎，我忽然想到了一件令人刺激的事情。你会怎么做呢？禽兽不如！林烨，你别冲动，别冲动，你知道后果的，不能霸道。其一，铜锣攻击银锣是大罪过，便是当场格杀也是咎由自取。姓朱的把女孩拖到院里当众凌辱，其实是在刺激你，逼你出手。其二，练气境怎么打得过练神境啊？地位和实力都不允许。这姓朱的是要置你于死地。你敢碰，我就向魏公告状。你可以去告状，但得在我享用了小美人之后。我有了金罗父亲兜底，凌辱几个犯官家眷怎么了？多大点事儿，而且也不是一次两次了。每年那么多的犯官抄家流放，家中女眷即使不被连坐，就真能平平安安脱身？不要，求求你！要付出点什么？不要！不要！田凤，松开！许宁烨，就等着你拔刀！罗公祭银罗，当场格杀！集中一点，风造击！什么？银罗法器居然碎了！先前只出了一刀，甚至我连他出刀的瞬间都没看清。救人！快救人！没死，没死！快，输送奇迹！丹药，我这有丹药，得快点把朱银罗送回衙门救治。希望没事，不然许宁烨可麻烦了。啊，不妙！宁烨，你逃吧！好，那一刀抽干了我所有的气机，身体已经没有力气了。更何况，我要是逃了，我叔叔婶婶怎么办？值得吗？为了一个不相识的女子，值得吗？她还只是个孩子。总有些东西要高于生命。不能让朱银罗的手下先动手！抓住他，别让他跑了！此人与我同处李银罗麾下，犯了此等大罪，我们也有责任。红罗许七安袭击上级，目无法纪，必须交由衙门审理。我们会押送他返回衙门。诸位继续抄家。好，万一人犯逃脱，也不关我们事儿，我们还可以继续抄家。国校，你找几个我们的同僚带他回衙门。先走一步，将此事禀告给头儿。切记，莫让朱银罗的手下押送，看护住许宁烨。下，大哥人办事，滚开，统统滚开！哎呦，干嘛呢？快点，得快点！吓死我！差点撞到我了。头儿，
许谦险些杀了朱银罗，速速救他！朱广孝和诸位同僚正押着他返回衙门，朱银罗很快就会得到消息，怕许七安连进衙门的机会都没有。走，赶紧找杨金罗，其他的边走边说。是。姓朱的想凌辱犯官女眷，许尼彦阻止，两人起了冲突。许尼彦一刀将朱银罗斩伤，命悬一线。出发前，朱银罗特意针对刁难许七安。凌辱犯官女眷，待会儿见了杨金罗，你再说一次。但是有一点切记，不能提朱银罗刻意刁难许七安的事儿。我懂。如果把衙门里的冲突说出来，杨金罗或许会认为许尼彦与朱银罗的冲突是夹杂着私人因素的，这就相当于是结仇斗殴，而不提许尼彦纯粹就是秉公执法。抄家队伍的组成结构，便是为了防止中饱私囊，相互监督。但许尼彦依旧犯错了，非常严重的错误。他的正确操作是回衙门举报，而不是私自动手，还造成了上级重伤。在任何衙门，以下犯上格杀上级，是要被判腰斩的重罪。他还有救吗？不知道。杨金罗，出大事了！什么事？杨金罗，朱一罗趁着抄家，欲凌辱犯官女眷，然后事情就是这样。以朱金罗的脾气，恐怕许七安回不来了。我知道了。朱阳，4品武，是打更人衙门的10位金罗之一。早年参军，从一位大头兵一路积攒军功成了百户，随后被魏渊看中，招入打更人组织，重点培养。他算是魏渊的嫡系金罗，地位仅比2位义子差一些。朱阳有3个儿子，老大文不成武不就，老二读书半吊子，在吏部任职，唯独老三朱成柱天资极佳，更是打更人衙门最年轻的一名，很受朱阳器重。金成耀，快！继续输气机，不要断。我儿情况怎么样？刀伤再深半寸，心脏就被剖开了。到时就算是司天监的术士，也回天无力。是法器银罗替朱大人挡住了致命攻击，侥幸保住了性命。但是刀气侵入腹脏，不将气机拔出，朱大人最多再撑半个时辰。司天监的术士什么时候来？已经派人去请了，很快就到。谁干的？铜锣许七安，李玉春麾下的。许七安，江律中和杨艳之前争的那个小人物，一个小铜锣，竟能伤到我儿。集结的时候，那小铜锣迟到了，朱银罗教训了他一顿，没想到怀恨在心。抄家时，朱银罗不过调戏了一个犯官女眷，他便拔刀砍人。我也是听回禀的铜锣说的，虽然稍微改了一下，毕竟也不好说。你儿子凌辱犯官女眷，被人砍了。那许七安已经在押回来的路上，估摸着快到衙门了。姓许的。以下犯上格杀上级，会被判腰斩。后悔吗？怕死是怕死，但绝不后悔。那犯官的家眷没有被连坐，他们本可以全虚全伪的离开。我曾一直告诉自己，要适应这个时代的规则，要努力让自己融入其中。和光同尘，是我跟辞旧说的，同时也是跟我自己说的。怎么回事？刀自己飞起来！我的刀怎么也……格杀上司未遂，按律当斩，你保不了他。斩也是我来斩，什么时候轮得到你来动我的人？行，此事由魏公定夺。魏公，我儿朱成柱被铜锣许七安斩成重伤，生死一线，现在还没脱离危险。集结时，那个小铜锣迟到了，我儿教训了他一顿之后，怀恨在心，
抄家时不过调戏了一个犯官女眷，他便拔刀砍人。望魏公替卑职做主，严惩铜锣许七安。义父，我这有不同的说辞。朱成柱趁着抄家，欲凌辱犯官女眷，被铜锣许七安阻止。朱成柱非但没有悬崖勒马，反而将犯官女眷拖入院子，欲当众凌辱。许七安劝阻未果，由我而出手。你放屁！分明是铜锣许七安挟私报复。你们呢？说清楚。你快说！魏公面前，我说话也发抖啊。魏公，集结时我们并没有迟到，但朱银罗刻意刁难，动手殴打我与许七安。抄家时，他强行把我们3人留在前厅，不准进内院。我等只有照做，直到后院传来女眷们的哭喊声，许七安再也忍不住冲了过去。他喝退了其他铜锣，却对朱银罗无可奈何。朱银罗知法犯法，非但不收敛，反将女眷拖到院中，打算当众凌辱，以此来逼迫许七安出手。构陷上司，同样是死罪。魏公明鉴，此事在场铜锣有目共睹。哦，实话实说，保你们无事。许七安3人的确没有迟到。宋廷芳所言属实。朱银罗确实将女眷拖入院中，欲当着我等的面凌辱，言语中对许七安多有挑衅。这便是多对结构的好处。若铜锣们都是朱金罗的手下，说辞会变得千篇一律，将矛头指向我。即使如此，也该由衙门来处理。啥时候轮到小小的铜锣来处罚？况且，凌辱犯官女眷，轻则罚俸，重则禁闭降职，最严重的也只是革职。现在事情闹得这么大，衙门里的打更人都在观望。我不信魏公会偏私一个铜锣，即使他曾被2位金锣看中。朱成柱知法犯法，无视刑律，即日起革职，永不录用。铜锣许七安攻击银锣，致重伤，罪大恶极，即刻押入监牢。魏公，7日后于菜市口腰斩。7日后腰斩。魏公愿以身先奉煞臣，不为自身求利益，可是真心话？自然是真心话。22路，民脂民膏，下民易虐，上天难欺。这同样是我的真心话。义父，真要杀那小子？当然，我是帮杨业问的。我的处罚有什么不对吗？对是对，只是义父舍得杀他。我曾说过，他是天生的武夫，那股子义气罕见，而且能一刀将炼神境银罗斩成重伤。他才踏入炼气境多久？头儿，对不起，许宁燕她陪我喝会儿酒。我知道你俩有私藏，当只是偷偷喝。头儿是个古板偏执的人，相熟的银罗说他墨守成规，不熟的银罗取笑他不知变通。但不管熟与不熟，衙门里没有人真的瞧不起他。相反，都是心怀敬佩的，尽管嘴上不会说。头儿的古板表现在方方面面。再来，比如当值时从不饮酒。走。头儿都喝了好几碗了。我知道魏公有他的难处，许七安确实做错了。凌辱一个犯官女眷又怎么了？罪不至死啊！哼，他个蠢货，差点把人给砍死。砍的还是银罗，我以为我够蠢了，没想到这家伙比我还蠢。早知道不收他了，闹心。魏公能怎么办？就算他资质好一些，事儿闹得这么大，
整个衙门的人都在观望，难不成公然偏袒？那魏公的威信何在？将来谁还会服魏公？好了，现在一个革职，一个腰斩，秉公处理。往后很长一段时间，衙门里的人都会规规矩矩的。于西安死的不冤，值了。唉，让头自己冷静冷静吧。怎么回事啊？听说朱银罗差点被一个铜锣给砍了，砍他的人就是许七安。哦，就是李银罗的手下。李银罗这是整哪一出？走，跟着他去看看。卑职李玉春，严禁20年入职衙门，一直恪守本分，尽职尽责，以肃清贪官污吏为信念，以报效国家为目标。16年来兢兢业业，不曾渎职违法，不曾收受贿赂，不曾欺压良善。原以为一腔热血换来天朗地清，然16年来，目睹诸多同僚欺压百姓，讹诈商贾，每每抄家，贪没银两财物，奸淫犯官女眷，是可忍，孰不可忍？心无法，如何执法？心无正，何以正人？今日我李玉春不忍了，复请辞而去，你可斩我！唉，3进宫了，上辈子当警察，这辈子竟成了牢房常客。云麓书院的大儒们可能会来闹一闹，但他们毕竟是无官的白身，走官面行不通，物理方法同样行不通。毕竟这里是打更人衙门，司天监的术士肯定会尝试救我，可除非见证出面，而让堂堂见证出面，我的身份还不够。唉，许七安啊，许七安，你在福相那里尝到温暖，就忘记社会的冰冷了吗？拖了2个月还没把采薇勾搭上。地书碎片也被搜走了，不然我可以尝试让1号救我。不知道他的咖位够不够？哎呀，不行，天地一刀斩的体力亏空太严重了，我得先睡一觉。这个读书人真让人讨厌。大从进了衙门，来到这里，他始终是昂着头，挺着胸，看人不是用眼睛，是用鼻子。与云麓书院的其他读书人一个德行，与司天监的白衣同样一个德行。哼，油头粉面。哼，唯女子与小人难养也。你说谁是女子？是在下唐突了，敢问姑娘芳名？南宫金罗，人给您带来了。辞旧啊，这位大美人是高品武夫，一个8品的小书生，要懂得能屈能伸。我想杀人！哼，一炷香时间。辞旧怎么来了？你不是在书院读书吗？昨晚你的一位同僚到府上传信，告诉了你的遭遇。父亲连夜赶到云麓书院通知我，我拿了老师的手书，又是举人身份，才准进来探监。家里人都很担心你，娘一宿没睡。婶婶，林英也很担心你，早上只喝了1碗粥。难为他了。老师的建议是让我求长公主，她或许能救你。至于老师他们，魏渊与书院的关系并不好。辞旧，你不责怪大哥吗？大哥学艺不精，却没劈死那杂碎。这才是读书人嘛！对不起，我会救你出来的。既然来了，帮大哥做一件事。辞旧，带银子了吗？自然带了。你去找玉头，就说要取回我一件物品，那是一面玉石小镜。你拿着镜子，到东城的养生堂找一个和尚，与他说请帮忙传话。3号被关在打更人地牢，请求帮助，许七安。
相信聪明的1号看到传书就知道该怎么做了，因为在地书聊天群里，在京城又有权力的只有1号，而且1号还欠我一笔债。另外，让雪二郎取地书碎片，是我对魏渊的一个试探，试探他是否真的对我起了杀心。铜锣、腰牌、佩刀、制服都不能带走。这就是大哥说的玉石小径。殿下，客人来了。云麓书院许新年，见过长公主。辞就找本宫何事？许新年我倒是认识，以前在云麓书院求学，有过几面之缘。直到派人查了许七安，才算对许新年有较为深刻的印象。辞旧？我明明从未与长公主正式结交，她竟记得我的字。辞旧堂兄遭遇大难，请长公主出手援救。事情就是这样。堂兄做事固然冲动，但一片赤诚。他若不出手，那可怜的孩子就遭了朱茵罗凌辱。意之所在，不轻于权，不顾其利。堂兄非读书人，但这份赤诚让我被读书人肃然起敬。长公主不是耳根子软的女子，她很有主见，甚至有点霸道。这样的人做事有自己的理念，这下难搞了，看来只能出杀手锏了。这是老师和慕白大儒、右平大儒的手书，请长公主帮忙。失礼了。本宫知道了，但打更人衙门隶属于皇室，却只听令于父皇一人，本宫只能尽力。谢长公主。殿下，遣人去打更人衙门询问魏公，查清楚铜锣许七安与银罗朱成柱的冲突。是。不能把筹码都倾注在长公主身上。她虽然应承了此事，但愿出几分力，尚未可知。父亲去了司天监，不知道那群术士有没有办法救大哥。来年春闱，我一定要告状，我要爬得更高，掌握更多权力，不然什么事都做不成。老爷，赏点钱吧，我7天没吃饭了。7天没吃饭，你早就死了。算了。哇！老爷，赏点银子吧！我10天没吃饭了。老爷，我也是啊。老爷，我想吃饭。老爷，赏点吧。老爷，赏点吧。我想吃饭。老爷，赏点吧。赏点银子吧，我想吃饭。8品修身境的儒生能规范他人言行，掌握言出法随最浅层的运用。堂内可有一名和尚？您指的是恒远大师吧？他走了有2天了，说是有了师弟的消息，要离开几天。我也不知大师何时归来。这样。许七安平日与朱银罗有仇怨，小人特意打探过了，两人素不相识，只是那朱银罗确实私底下表达出对许七安的嫉妒与厌憎。城主室的家眷是否遭连坐，冲入教坊司？不曾。这件事你怎么看？卑职打探过，集结时许七安并没有迟到，但遭了朱晨柱的殴打，可见他是有心挑事。这些年，打更人的确屡屡做出凌辱犯官女眷的事，有些本该冲入教坊司的倒也无关紧要，但那些本不该被牵连的，亦时常遭遇魔爪。类似的事屡见不鲜，只是没人愿意为那些犯官家眷做主罢了。卑职还打探出，当时朱银罗有逼许七安出手的意图，他也成功了，只是没想到一个小小的铜锣，竟爆发出如此强大的力量。我知道了。元景帝禁欲修道20多年，寝宫已经成了宫中妃子们的禁地。
对于元景帝禁欲修道，嫔妃们自是怨声载道，只是元景帝从不理会。陛下醒了。作为一个子嗣众多的皇帝，嫔妃早已可有可无。什么时辰了？寅时1刻，陛下请喝茶。祭祖大典后，朕便心神不宁。抬驾灵宝观，朕要随国师修道静心。是。陛下，这钟声！陛下，桑堡发生了爆炸，永镇山河庙被毁，只守了300禁军殒命，无一生还。通知魏渊，立刻带人进宫。通知国师来此见朕。通知监正，就说永镇山河庙毁了。国师，桑伯底下的东西出来了。贫道已知晓。神剑呢？回陛下，属下已派人捞取。幸好镇国剑完好无损。陛下，桑伯并无异常。并无异常。伤亡将士的尸骨何在？抬上来！魏公，您看，其余士兵的死状都与他们一样，全都变成了一具干尸。陛下，臣等并未察觉有强敌侵入，也许这场异变真正的原因与前日祭祖大典的事故有关，甚至桑伯之所以爆炸，巡逻士卒之所以暴毙，恐怕并非强敌入侵，而是桑伯里隐藏着什么秘密。魏渊，跟朕来一趟御书房。宫中禁军在明州示警。长公主殿下，衣服。换锦装。长公主留步，没有陛下旨意，任何人不得入内。大更人和各军中的高品武夫都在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若非强敌来犯，宫中禁军绝不会明中示警。可如果是敌国强者入侵，场面又太安静了，而且司天监的人没有来。文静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啊，太子哥哥，你等等我！情况暂时未知。魏公，永镇山河庙塌了，是贼人所为，但早已不知所踪。陛下命我半月内查出真相，抓住凶徒。我已与陛下坦诚说明，此案绝不好办。唉，几位殿下，陛下有请。当初父皇为政无所为，华发早生，30出头便鬓角霜白。可父皇随这位仁宗道长修道20年，反而满头乌发，气血和身体都好转起来。我要这太子之位有何用？我是，朕依旧心神不宁。陛下有心病，还得心药医。朕确实有心病，唉，朕一直在等国师与朕双修。这是可以当面说的吗？10年前，父皇便提出要与国师双修，国师没答应。父皇甚至下了诏书，要封她为仙妃，国师还是没答应。父皇还得倚仗国师修仙，最后只好作罢。外人只以为父皇是贪图国师的天姿绝色，但后宫佳丽3000，什么样的女人得不到手？那位被誉为京城第1美人的王妃，当年可就是宫里人。但当时已经禁欲修道的父皇，愣是没碰她一根手指头。父皇梦寐以求的是长生。无需担忧，已经没事了。父皇，是否与祭祖大典的异常有关？林安，靠你了。父皇，桑
坡是我们的皇室禁地，这贼人竟能潜入桑坡，还破坏了太祖皇帝的庙，那是不是也能潜入临安的府里啊？临安好害怕。在这么多皇子公主中，临安最受宠，因为会撒娇，知道怎么讨父皇的欢心。父皇是个强势、掌控欲旺盛的人，他一定不会喜欢才华横溢，但性格霸道的长公主怀庆，但绝对喜欢柔弱无害、依仗自己还会撒娇的二公主临安。胡说八道！皇宫禁地岂是贼人说来就来，说走就走？父皇，是在门口遇到魏公，他隐晦地向儿臣表达了难意，估摸着是想儿臣帮着求情，多宽限几天。父皇，儿臣正好认识一位破案高手，若他能参与此案，半月之内必定能查个水落石出。怀庆又想提拔自己的人了。皇子皇女扩充势力的方式有两种：一，拉拢朝臣，让他们成为自己的拥戴者，但远景帝的掌控欲强烈，帝王悉数炉火纯青，包括太子在内的其余皇子都不敢明目张胆地结党。二，提拔心腹，这是他们惯用的手段。任务难度太大了，眼下并不是提拔心腹的好时机。我倒要看看，怀庆你怎么做。哦，怀庆有什么人选？打更人衙门的铜锣许七安。呀，就是祭祖那天表现得非常仰慕姐姐的那个铜锣，姐姐还与他有说有笑。这话好歹歹毒！长公主还未出嫁，尽管父皇这几年痴迷修道，我们的婚事都不爱搭理，但堂堂公主招蜂引蝶怎么回事？父皇应该听过此人，他便是在税银案中被牵连在内的御刀卫百户许平志的侄儿。朕记得是有这么个人，还炼制出了假银。若不是假银保存不变，耗盐甚巨，朕就让司天监大量炼制了。不止如此，此人在长乐县当值时表现优异，屡破命案。既然如此，你不必多此一举吧？父皇明鉴，昨日但铜锣许七安与一位银罗发生冲突，一刀将其斩成重伤，以下犯上，依照律法当腰斩。如今人在地牢里关着，儿臣愿请父皇允他将功赎罪。好，既然怀庆为他求情，朕就允他将功补过，协同办案。若半月内抓不出毁坏太祖庙的真凶，朕直接斩了他。谢父皇。哎呀，被怀庆给抢先一步，未必是好事。此案连魏渊都觉得棘手，怀庆只是走一步险棋。那铜锣若真能破案，是意外之喜；若不成，怀庆也没损失。他本身就是要腰斩的。哼，怀庆心真黑。对了，哥哥，永贞山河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嘘，此案不简单，否则魏渊不至于愁容满面。其中的秘密，恐怕只有父皇才知道。当然，将来我也能知道。至于什么时候，我恨不得现在就扎小人诅咒的女子国师。临安，怀庆，干嘛？没什么。怀庆，本宫要杀了你！怀庆，你太过分了。只是考教一下临安的武艺，临安要是不服气，也可以考教一下本宫。我要告状，去父皇那里告状。来日吧，父皇现在哪有心思打你？哼，怀庆，你给我等着，我要把你所有的东西都抢过来。看来不需要义父飞神救他了。哼，你以为昨晚义父为什么要和长公主说那句话？昨日长公主派人调查许七安和朱成柱冲突事件的始末，想来是对他比较上心的。义父昨夜特意暗示了长公主，长公主趁机向陛下举荐许七安，让他戴罪立功。如此一来，许七安便能名正言顺地脱罪，谁都说不得什么。可如果许七安半月后没有破案，哼，那他就只有假死，然后入江湖。许七安这号人从明棋转暗棋，义父竟然如此看重他。
对了，遣人通知李玉春，陛下特准许其安戴罪立功，他李玉春官复原职，隆重一点。爷爷，爷爷，你不用死了！该死，是我真到了！陛下允许你将功补过，戴罪立功。陛下，我操！1号是陛下？不对，应该不是。怎么回事？嘿嘿，就是这样了，差点以为你要被腰斩处死了。原来如此，桑坡发生了爆炸，永镇山河庙坍塌，没想到昨晚竟发生了这么大的事。也就是说，之前的猜测没有错，那个呼救声不是针对我的，只是某种特殊的原因。那么，桑坡里传来的呼救声是朝着谁？庙里供奉着的神剑呢？唉，我知道的不多，因为你的事儿，头被革职了。你关入地牢后，他跑到浩气楼下痛骂了衙门，当众打魏公的脸。春哥，话说，芋头说御史小静已被辞旧取走，不出所料，魏渊并没有想杀我。即使没有陛下特赦，魏爸爸想必也会换个合情合理的由头救我。啊，那边在干嘛？李罗官复原职，李罗官复原职。嘿，活该！哟，恭喜李银罗复职！嘿嘿，恭喜呀，李银罗！李罗官复原职。哎，头官复原职可喜可贺，我们还是不要去打扰了，对不起这个人。对。春哥这是被魏渊给整了呀！昨儿你当众打他脸，今儿再敲锣打鼓的打你脸。以后轻易不能得罪魏渊了。哎呀，身上臭烘烘的，还是先骑上我的小母马回家洗澡。嘿嘿。我回来了。爷爷，长公主这么快就出手了？长公主，难怪元景帝会知道我这号小人物，原来是长公主在元景帝面前举荐我。但也不排除是魏渊抓住机会，为我制造了将功赎过的机会。哎，这2天让婶婶担心坏了。听辞旧说，婶婶为了我彻夜未眠，啊，惭愧，惭愧。对了，父亲昨日去司天监，想请白衣书生们求情，但得知了一个不好的消息，监正病了。什么？监正病了？1品术士生病了，而且还是以救死扶伤起头的修行体系的术士，会不会与桑坡的异变有关？总不可能是监正把自己关在八卦台看人间，看着看着给风吹感冒了吧？至于具体情况，不得而知。我这就去御道卫营找父亲，安他的心。好，我待会儿看完灵月和灵音，还得回一趟衙门。对了，那面镜子被我留在书房了，回头大哥自己去取吧。你让我找的那个和尚已经离开，说是有了师弟的线索。辞旧没找到6号，我就说嘛，1号怎么可能是皇帝？这件事1号根本不知情，还是我的魏爸爸和长公主靠谱。大哥出事了，没人跟我玩了。大哥，你什么时候回来呀？哎，这是谁家的蠢小孩啊？啊！大哥，你回来啦！啊！我回来啦！大哥，你终于回来了。没事了，大哥回来了。啊，还是这个时代的妹妹好啊，软萌可爱。去通知下人，烧点热水，我要沐浴。是。大哥抱我了，大哥抱我了。大哥，我要去告诉娘，娘肯定不知道你回来了。你这么开心，是不是因为晚上可以吃3碗饭了？啊！我怕大哥怎么知道的？大哥真厉害。帮大郎烧水沐浴，我拒绝。不要，我们还有其他事要忙。你帮大郎烧水吧。
超神宠兽店每周3、周6更新，记得来看哦。俺也会古代上装逼的妖媚，谁知道你走呼啸的流放，水眼不见了的妖物。